我本是一个千亿的总裁，只是我还不知道自己当了30年的接盘侠，被他们谋夺了全部财产，还被他们活活烧死。临死前，我流下了怨恨的泪水。谁知白光一闪，我居然重生了。我不是死了吗？怎么还有人在扒自己的裤子？只见在他身下，一个身材丰满的女子正在解自己裤子上的破布条。这不是刘倩倩怎么回事？我不是被刘倩倩他们母子给烧死了吗？记忆中，今天可是1982年的七夕，刘倩倩在她母亲田素娥的教唆下，将自己骗来刘家屯。可恨的是，前世的自己就是个大傻缺，完全掉进田素娥和刘倩倩母女设计的陷阱中。倩倩，你先等等。怎么？难道你不想要我吗？刘倩倩，收起你这副浪荡样子，我对你一点兴趣都没有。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母女打的什么主意。然后他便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单春此刻满头大汗，满脸焦急不已。按照前世记忆，大姐生命危在旦夕，她要快点回去。大春回来了，你去刘家屯去，你跟倩倩好上了，他们家的彩礼要的可不少啊。妈，不是因为彩礼的事，是我瞧不上刘倩倩。大春啊，是不是倩倩妈要的彩礼太多？你跟爸妈说实话，咱们老单家是穷，但我和你爸都会想办法给你去凑。可能是院子里的声音太大，在屋里休息的大姐捂着肚子走了出来。大春，这钱是我结婚后攒的，一共120块8毛2，你拿着娶媳妇。大姐，这钱你收回去，我不会娶刘倩倩的，用不着钱。大春，你就算不娶倩倩，终究以后也是要娶媳妇的。大姐，我以后会自己挣钱娶媳妇的，你别操心。眼下最要紧的是你的病，走，赶紧跟着我去县里医院。爸，你赶紧去二叔家将那辆28大钢接过来。好，好。大哥，这28大钢不是不想借你，这车挺贵的，摔坏你们家可赔不起啊。王桂梅，你住的房子还是我爸帮着盖的，你现在掏钱来，今天这自行车你要是不借，信不信等我从县城回来，一把火给你将这房子点了。听到丹春说下这等狠话，也是害怕了。行，这次自行车就借你，但是先说好，要是将自行车给摔坏了，你小子给我赔辆新的，而且仅此一次，以后别来我家借东西。丹春骑着自行车一路狂奔，终于到县人民医院。大姐，放心吧，这辈子我绝对不会让你出事的。大夫，我姐怎么样了？幸好你将病人送来的及时，要不然的话可就麻烦了，再观察2天就能出院。谢谢大夫。不久，姐夫刘大成也赶到医院。大春，要是你姐有个3长粮的，让我和狗蛋可咋过啊？大春，谢谢你。说什么？这也是我姐？那我就先回去给爸妈报个平安，姐就交给你了。好的。大春，你大姐咋样？没啥大事吧？妈，没大事，就是阑尾炎，大夫给做了个小手术，2天后就能出院了。单春发现他爸没在家，谁知他爸居然跑后山抓野鸡去。妈，你说啥？爸去娘娘山抓野鸡去了。说完，他就急匆匆地朝着后山赶去。就是今天晚上，他父亲为了给自己凑彩礼，所以才抹黑上山抓野鸡，不小心掉进别人挖的陷阱中，摔断了腰椎。跑了10多分钟，单春便到了娘娘山下。对了，前世父亲就是跌进了后山那边的陷阱中，那是不是自己只要找到后山的陷阱，等着父亲就行了？想到这里，单春立即迈开步履，朝着后山奔去。他凭借着前世的记忆，来到后山陷阱处。单春已经气喘吁吁，大汗淋漓，约莫等了半个多小时，单春便听到不远处淅淅沥沥的声音传来。谁？大春，你怎么在这儿？或许是听到了丹春的声音，灌木丛中亮起一道微弱泛黄的光芒。我来山上帮你搭把手，没想到迷路了。丹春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你个孩子，在山里还能迷路？对了，你大姐咋样了？大姐好着咧，就是动了小手术，过2天就能出院了。丹春回了一声，然后便挡在了丹大山的面前。爸，那边你可千万去不得，那有好几个抓野猪的陷阱。你小子扯谎吗？这一片我前2天还来过呢，哪有什么陷阱？丹春知道父亲的脾气，立马从他手中夺过手电筒，朝着不远处照去。顺着光亮望去，果不其然，有好几片的土有翻新的迹象。吓了一跳。谁这么缺德，在这挖野猪陷阱？这要是人掉进去怎么办？爸，咱们将这陷阱毁了，省得有人掉进去。上一世就是因为这几个陷阱摔伤了父亲的腰，而且没有人敢承认。现在陷阱被毁了，到时肯定会有人跳出来，到时候就能知道谁干的了。砸完陷阱，父子俩就开始下山了。没想到晚上刚下上不久的铁夹子夹住了一只大野鸡，大约有3斤多重。随后他们也就回到了家里。徐凤英看到爷俩回来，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丹春将野鸡用竹筐扣好，才回屋睡觉。我本是一个千亿的总裁，只是我还不知道自己当了30年的接盘侠，被他们谋夺了全部财产，我还被他们给气嘎了。临死前，我流下了怨恨的泪水。谁知白光一闪，我居然重生了。
第二天早上，丹春便被敲门声给吵醒了，只听见外面一顿叫骂声。丹老爷，你个老瘪三！我问你，后山猎猪陷阱是不是你毁的？原来前世挖陷阱害了父亲的家伙是赵大强这个王八蛋。赵大强是村里出了名的恶霸，横行霸道，无人敢惹。只见赵大强即将打到丹大山，丹春见状冲。赵大强，你还敢来找门子，还想动我吧？你个缺德玩意，偷摸在后山挖陷阱，没差点将我摔死。赵大强隐约还能看到单春被划伤的身体，见此顿时有些怂了。他没想到单春这小子掉进自己挖的陷阱里，这事要是真的闹大发了，整不好自己要往外掏钱。赵大强连忙从地上爬起来，扔下一句狠话便撒腿跑了。大春，赵大强可不好惹，整不好会报复咱们。妈，放心吧，他要是真的敢找事，我肯定不会饶他的。既然知道前世是赵大强挖的陷阱，就算是他不找我的麻烦，也不会放过他。说完之后，便拎着昨晚上抓的野鸡往公社走去。想要靠着野货发家致富，根本不可能。另外，什么发家致富黄鳝小龙虾也很不靠谱。这个年代粮食都稀缺，更别说荤腥吃食了。河里的鱼虾自然也不能幸免。但是单春昨天经过江源煤矿时，确实有了主意。煤矿工人手里有钱，更是舍得花钱。要是能做煤矿工人的生意，应该来钱比较快。今天去公社，除了卖鸡给家人改善一下生活之外，还有一个目的，就是要置办一点材料。接下来准备大干一场。前面就是刘家屯了。由于去公社最近的路要路过刘家屯，还是拎着鸡快步向前走去。大春，你是来向我道歉的吧？神经病，谁是来给你送鸡的？你他娘的算哪根葱？不行，一定要让他娶了自己，不然的话肚子真的就瞒不住了。单纯，你个小兔崽子，你刚才说什么？我告诉你，就你这穷酸样，想要娶我家倩倩，是你老丹家祖坟里冒青烟了。只见刘丽丽狠狠地瞪了他一眼，又含情脉脉地看着丹春。我今天再说一遍，就算是全天下的女人都死绝了，我丹春也不会娶你闺女。说完，丹春转身就走，留下一脸气愤的刘倩倩母女。丹春找到了村里收野货的，最后以8块的价格卖了。陈游子还送了2张肉票给他。转眼丹春来到了供销社，一进门，他便看到二叔丹大海的脸立即黑了下来。紧接着，丹大海立马装模作样的转过身去，假装招呼一位买布的顾客。大姐，给我来2斤猪肉，2斤大骨头，4斤猪柏油，10斤酱油，还有2斤醋。很快，售货员就拿好东西给了丹春。丹春准备离开，丹大海突然就拦住了单春。大春呢？今个儿是什么大喜日子？你整这么多肉？这有什么的？你真是少见多怪，以后我们家会顿顿有肉吃。说完，再不理会丹大海，拎起自己购买的东西便走了。嘿，还顿顿有肉吃，也不怕闪了舌头？哥，这些肉是要送去倩倩姐家，还是留着咱们自己家吃？傻丫头，哥为啥要将好吃的送给别人呢？大春啊，你这是……我把野鸡卖了，买了这些东西。太好了，太好了，今天我们家也能吃上肉了。等我再见到小光哥，跟他说小秋也有肉吃，让他天天说我们家穷，一辈子都吃不起肉。小秋，以后小光再这么说你，你就跟他说，咱们家以后天天吃肉。只见丹银秋满口的口水流个不停，只是徐凤英却满脸担忧。妈，您放心，我一定会让我们家的生活越来越好的。你先把肉这些放好，我出去一下。而丹春从院子里出来之后，便径直去了清水河边。只见他在水草处找到了好几块有窟窿的烂物，然后又拿一根竹子劈开，做成一个八网。不一会，他就在河里网了一大袋田螺，还有几条小鱼。打包完就往家里走去。大哥，怎么尽是这种破骡子啊？一点都不好吃。单春笑了笑，没有解释。这个年代没有什么调味料，田螺直接水煮，吃起来有一股泥腥味，所以没有人愿意吃这种东西。小妹，你来帮哥捡这些骡子，我给你做肉吃。好啊，有肉吃了。一顿忙，单春就炖了一盆大骨汤，一盆酱大骨和红烧肉，顿时一阵肉香味飘散在整个小院里。大哥，好香啊！随着香味的飘散，门口就聚集了一群人。我可是听外村的人说，大春这次的亲事黄了，就是因为给不起人家女娃彩礼。可不是嘛，这又是大骨头又是红烧肉，这怕不过日子了，吃最后一顿了吧？这些老娘们还真是嘴碎。一群人看到单春出来了，而且一副怒气冲冲的样子，立马怂了。要不是因为彩礼，你咋跟刘倩倩那么好的姑娘分了呢？刘倩倩是好姑娘，桂英婶，就算她再好，我单春也不稀罕。你要是觉得她好，让你家春生娶呀。大春，你还别说，这刘倩倩你娶不上，便宜了我们家春生了。说完，张桂英便扭着大腚朝着家中跑去。其他几个村妇眼见张桂英走了，也立马散去。大春，张桂英就是那样的人，你也别往心里去。再说了，在婶子看来，刘倩倩不嫁你就是眼瞎。谢谢你，艳红婶。对了，我们家里炖了红烧肉，要不要留下来吃点？
不用了，你们家人也不少，留着自己吃就好了。我没什么事，我先回去了。丹春清楚地记得，母亲在村里为了自己的天价彩礼借钱时，丹大鹏是为数不多借给母亲钱的人。虽然只有30多块钱，但丹春记在心里。这样，等明天晚上我多整几个菜，你们一起来我家吃。妈，你干啥呢？我跟你说，我跟刘倩倩吹了真不是因为彩礼，我是真看不上她。虽然丹春再三解释，可是徐凤英还是很担心。很快，父亲和二妹也回到了家里。此刻，两人看到小木桌上摆放的酱大骨、红烧肉，还有一小碗油脂渣，瞬间愣住了。孩他娘，这是干什么？爹，我将那野鸡卖了8块钱，置办的这些东西。放心吧，不仅今天咱家要吃肉，以后每天都要吃肉。哎，对了，大春，这些螺丝你弄来干什么？我准备明天拿到县城里卖。行吧。他自然明白父母的担忧，害怕吃了这一顿，恐怕以后都要挨饿了。丹春明天要抓紧时间搞钱了，只要明天自己的麻辣田螺卖出去，父母便会彻底放下心来。吃完饭，丹春便将剩下的田螺给收拾好。我本是一个千亿的总裁，只是我还不知道自己当了30年的接盘侠，被他们谋夺了全部财产，我还被他们给气嘎了。临死前，我流下了怨恨的泪水，谁知白光一闪，我居然重生了。第二天，丹春便早早起了床，他用了半小时的时间，便将麻辣田螺给做好了，拉到了村口。昨天下午的时候，单春便打听好了，今天村里生产大队要的牛车去县城拉肥料，所以便趁机蹭生产队的牛车。等到了县城，丹春便让旺财叔将他在煤矿门口放了下来。在煤矿大门口，除了丹春自己，便只有一个青年，应该是贩卖各种供应票的，不过他不敢来煤矿大门口。煤矿夜班的工人已经开始出警了，只见几个煤矿工人朝着他的面前已经走来。各位大哥，买不买无所谓，可以试吃一下哈。前世丹春看到超市里有新品上市，也使用这种试吃的法子，还别说，效果还不错。所以今天丹春也决定使用这种试吃的法子。很快3、5个大汉就围了上来。这不就是河里的螺吗？小子，你是想权想疯吗？弄这些个玩意来卖？这玩意难吃得很，在乡下都是弄来捣碎了喂鸡的。就是下井一晚上，大老爷们谁不想喝口老酒解解乏？要是弄点下酒菜，我保准买。各位大哥，你们都别愣着，反正是吃又不要你们的钱，都尝尝看。众人犹豫了一下，其中一个人从碗里拿了一颗出来，他放进嘴里用力一嗦。哦，我的亲娘哎，真好吃！这要是再喝上一口老酒，那别提多美了。其他人一听，纷纷伸手朝着碗中抓来，然后他们一个个也迫不及待将田螺扔进嘴里嗦了起来。老子长这么大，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田螺。咱都是大老粗，说话不喜欢拐弯抹角，你直接说怎么卖吧。丹春以1毛钱一碗的价格卖了差不多150碗，卖完之后，后面还有几十个矿工排队呢。听到丹春说卖完了，只能垂头丧气的走了。哥们，牛啊，这么快就卖完了？还可以吧。小青年名叫王伟，是县机械厂的员工，不过这小子根本就不是出力的主，于是便到处去收供应票，拿到煤矿大门口来加价卖，从中赚个差价。哥们，以后在县这地界，有什么事尽管来找我。好，丹春倒是没有回绝，毕竟眼前这小子头脑挺精明的，或许以后能帮上自己的忙。哥们，我先走了。当旺财赶着牛车回来了，跟来的时候不同，此刻整个牛车上堆了10多袋的肥料。临近中午，两人便到了清水公社。旺财叔，你帮我将2个木桶烧回去。说完，丹春下了牛车，朝着丹旺财交代一句，便转身朝着供销社走去。大春又来买东西啊？是啊，不过比不过你们家，就随便买点东西。大姐，再给我搁上2斤五花肉，2斤大骨头，5斤大米，2瓶黄桃罐头。丹春掏出6块钱，便拎起东西走了出去，只剩下丹大海气得浑身发抖，嘴里骂个没完。从供销社出来，丹春便拎着买好的东西回到了家。娘，大哥回来了。很快他就从屋子里面出来，只是看到丹春手中拎着的米和肉时，立马愣住了。大春，你哪来的钱？娘，今天我将2大木桶的田螺全都卖了，1毛钱一大碗，整整卖了快150碗。是，2大木桶田螺全都卖了。城里人怎都爱吃那玩意？娘，不是城里人喜欢吃，是你儿子我做的好吃。只见徐凤英满脸的惊讶，不敢相信。娘，你先帮我把这些放好，还有帮我叫大鹏叔他们晚上过来吃饭，我去弄些田螺回来再做饭。见徐凤英答应后，单春便朝着清水河走去。到了下午，丹春便拎着4麻袋田螺回到了家里，便开始做饭。丹春做好晚饭后，大鹏叔他们也来到了家里，很快大家就吃完晚饭。大鹏叔，我看大壮现在也没什么事干，想着让大壮过来帮我忙，1天2块钱。只见丹大鹏夫妻俩满脸错愕，害怕丹春要带着他们儿子干什么坏事。大鹏叔，
你们不要多想，活也很简单，就上午去清水河捞田螺，下午我从城里回来，咱俩一起捡海螺尾。真的这么简单？1天2块啊？那1个月就是60了。这样，丹大鹏满脸不可思议地望向丹春，1个月60块，比城里的工人挣的都多。爹，我愿意跟着大春哥干这个营生。行，大春，让大壮跟着你，我们也放心。就在他们吃饭的时候，他们二叔一家就在墙边听着。奇了怪了，大哥他们一家这是集体发疯了，天天大骨头。昨天吃了不说，今天还请丹大鹏一家来吃。这个我也不清楚，按照他们这样的吃法，你就等着瞧好戏吧。不出3天，他们一家就要揭不开锅了。哎，吃，等他们揭不开锅，我是1粒粮食都不会借给他们的。说完，王桂梅气得猛然一跺脚，便朝着家里走去。第二天，丹春弄了4大桶麻辣田螺，就借着村里的牛车赶去矿场了。只见矿场门口已经排满了人，等着丹春的麻辣田螺，不一会就全部卖光了。丹春又在王伟手里买了几张布票，准备给家里人做几件新衣服。丹春还完牛车，就来到了供销社，就见到了刘倩倩母女和村长的儿子丹春生。哎，有的人兜里1个仔都没有，也就只能站在供销社门口瞧一眼了。你说是不是春生？丹春还完牛车，就来到了供销社，就见到了刘倩倩母女和村长的儿子丹春生。哎，有的人兜里1个仔都没有，也就只能站在供销社门口瞧一眼了。你说是不是春生？想不到张桂英真的去找田素娥了，她这可是亲手送了一顶绿帽子给自己的儿子。春生啊，今个儿来供销社是给我们娘俩买花布吧？要是做成裙子，穿上可就太好看了。说完，田素娥指着面前的碎花布匹，朝着售货员喊道：“来，给我将这碎花布扯上5尺。”单春生听到，立马有些慌了。今天出门前，娘一共就给2块钱，这碎花布可是新款式，1尺也要5毛。这田素娥果然不是个东西，一开口就他妈要扯5尺，55 2块5。钱姨，我看不行就扯3尺吧，给倩倩做条裙子，剩下的你做条裤衩，怎么样？听到这话，田素娥瞬间就不乐意了。春生，做什么裤衩啊？还是做连衣裙好看？到时候你和倩倩成亲那天，我穿着去你们村，多给你长脸啊！你说是不是？田素娥就将那碎花布抱在怀里，整得就像别人要跟她抢一样，而春生却是急得满头大汗。自己一共就2块钱，根本就不够啊！而且田素娥还要自己给他们割斤大肥肉呢。说着，田素娥便将怀中的碎花布递给售货员，让其开检。眼看这一幕，春生有些慌了，立马阻止售货员：“原来你小子没有钱呐！本以为来了个大客户，啥也不是。”这时，丹春也走了过来：“大姐，这块碎花布给我扯上6尺。”这话一出，顿时让田素娥等人惊的是目瞪口呆。还有麻烦你再给我割1斤五花肉，4斤板油。对了，再给我来上10斤酱油。话落，丹春又将一把毛票点好放在了柜台上。就刚才他买的这一堆东西，起码近10元了。这一下田素娥感觉咽不下这口气了。春生，这好布也给我割上对了，再来2斤五花肉，家里酱油也没了，再给我打上2斤酱油。面对田素娥的要求，林春生气的肺都要炸了。可一想到马上要娶她的闺女，也只能讨好。钱姨，今天出来的匆忙，我就带了2块钱，要不然这碎花布就不扯了，先割肉。你说你第一次上门就带这点钱，真是的。丹春拿完东西就离开了，拎着东西回到家里，便看到院子里4蛇皮袋子的田螺。大春哥，你回来了。干得不错，这是今天的工钱。大壮望着眼前的一把毛票，激动得浑身颤抖。行了，别看了，快拿着，我先去做饭了。丹春看到家里还有面粉，于是他立即切了点肉剁馅，煮了一锅水饺。刚做完饭不久，家里人也都回来了，大家一起吃着水饺，也是开心不已。看着家里这2天的变化，丹大山和徐凤英脸上也是挂满了笑容。第二天，丹春又是一大早便做好了4大桶麻辣田螺，赶着牛车朝矿场走去。现在麻辣田螺已经在整个江源煤矿传开了，一下班便立即朝着大门口跑去。很快，麻辣田螺就差不多卖完了。突然，从矿场里面走出了胖乎乎的中年男子，在这男子的身后跟着几个青年。小子，做生意做到我们煤矿大门口来了，你胆子不小啊！糟了，这几个人难道是矿场的保安？一种不好的预感直接涌上丹春的心头。一个工人凑在单春的耳边小声嘀咕道：“小伙子，这位是煤矿食堂的厨师长冯庆峰。”看来肯定是自己卖麻辣田螺太火，让煤矿食堂眼红了。看到丹春并没有搭理他，冯庆峰火气也上来了：“你小子还不识好歹，上，给我将这桶里的玩意倒地上！”几名保安听后，立马便朝着丹春牛车靠了上来。就在这时，大白天在煤矿门口吵什么？原本吵闹的门口顿时便安静了下来。冯庆峰看到是厂长来了，就跑了过去。马厂长，这小子在我们煤矿门口卖臭螺丝，我担心工人们吃了不卫生，万一拉肚子，这不是影响咱们矿场的效率吗？
而丹春也终于想起来了，眼前这男子应该就是江源煤矿的厂长马国辉了。不过在江源煤矿干了大半辈子，没想到一次矿难，因为造成了40多人死伤的严重后果，不仅被撤职，还踉跄入狱。算算时间，应该就是今天下午。马厂长，江源煤矿要出大事了！一句话顿时让整个煤矿门口寂静无声。小伙子，你刚才说什么？马厂长，别听这小子胡说，估计是怕我们不让他在门口售卖田螺，便故意说这话吧。马厂长，我并未危言耸听，江源煤矿井下有严重的安全隐患，要是不及时处理，整不好今天下午便会发生瓦斯爆炸。听了丹春的话，众人不由倒吸一口凉气。小子，你什么意思？不让你在门口卖这臭螺丝，你竟然咒我们煤矿瓦斯爆炸是吧？马厂长，你一定要相信我，你们煤矿的瓦斯检测设备出了故障，让安检人员重新换一台检测设备试试便知道了。听丹春的话，马国辉的脸色已经变得凝重起来。单春怎么会知道这些情况？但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说着朝着矿场里面走去。眼看马国辉真的相信了丹春的话，冯庆峰只能气得指着丹春。半个小时之后，马国辉再次朝着煤矿大门走来，在他的身后还跟着几个男子。靠，这是要干啥？怎么煤矿的几个领导都来了？冯庆峰看见马国辉等几个煤矿领导脸上凝重，他以为是要处理丹春的，顿时乐开了花。只是真的是这样吗？我本是一个千亿的总裁，只是我还不知道自己当了30年的接盘侠，被他们谋夺了全部财产，我还被他们给气嘎了。临死前我流下了怨恨的泪水，谁知白光一闪，我居然重生了。冯庆峰看见马国辉等几个煤矿领导脸上凝重，顿时乐开了花。小子，一会我看你怎么收场。而丹春却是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冯庆峰立刻就跑了过。马厂长，我这就将那小子给扭送到派出所，让他胡说八道，竟然敢胡乱我们江源煤矿，一定不能饶了他。你瞎说什么？没事回你食堂做你的饭去。冯庆峰一下就懵了。小伙子，这一次多亏了你，刚才我亲自去查看了检测设备，谁知道还真的是指针有问题。现在我已经安排井下的矿工撤离了，开始加大通风，排空井下的瓦斯。我的天哪，还真是瓦斯泄漏了！要是井下真的发生了瓦斯爆炸，那后果……幸好提前知道了，要是没有检查的话，咱们江源煤矿可就完了。门口的工人们望着丹春，眼中充满了感激之情。马厂长，没出事故就好。对了，小伙子，你是怎么知道这些情况的？马厂长，这是我算出来的，你信不？听到丹春这样说，马国辉虽然有疑惑，不过今天的事也确实只有这个解释可以说得过去。原来是这样啊！不管怎么说，都是你的提醒，才让我们江源煤矿躲过一劫。不客气，马厂长，你看大伙儿都喜欢吃我做的麻辣田螺，要不然的话，让煤矿食堂平时也做这道菜吧。这时马国辉也想起了刚刚的情况，他也伸手要了2颗田螺，然后放进嘴里一嗦，真香！一双眼睛瞪得老大，味道非常不错，没问题。这样吧，让食堂每天帮你代卖。丹春却是摇了摇头。马厂长，这样吧，我将麻辣田螺的配方告诉食堂，我就只管供货，我卖的1碗是1毛钱，1碗是2两重，那1斤处理好的田螺，我就要2毛5，您看怎么样？马国辉看见丹春这样说，也是明白了他的意思，不想得罪人，也就同意了。对丹春的好感又增加了1分，便对冯庆峰交代一下便离开了。其他人也就散去了，只剩下冯庆峰和丹春2人。小兄弟，以后在江源有事您说话，在江源这个地界还是有点薄面的。谢了，冯哥。丹春将麻辣田螺的制作方法述说了一遍，约定好了田螺每天供应的数量，就离开了。丹春来到矿场门口，看见了王伟，便想起他是机械厂的，或许能帮忙。对了，现在县城的放映室还没有爆米花，可以让王伟帮忙弄台爆米花机，这东西也简单，可以交给大姐他们。丹春便朝着王伟走去。大伟，麻烦你帮我个忙。丹春跳下牛车，便将做爆米花的工具跟王伟简单描述了一下。这家伙是江源县机械厂的，做个爆米花的设备估计不难。放心吧，这个东西简单，包在我身上。说完，王伟便骑上自己的28大杠扬长而去。今天一共卖了30块8，又买了不少东西回家。一进门便看到林大队4袋子田螺倒进了大木盆里。大壮，从今天开始，每天要捞8袋子田螺。好的，大春哥。等丹春做完饭，家里人也都回来了，看到面前10来个白面包子，徐凤英有些皱着眉头。你个孩子又乱花钱，这城里的包子是不是很贵？娘，这包子是别人给的。这包子是丹春临走时冯清风给的，顺便说了以后他要给煤矿食堂供货的事。听到这个消息，丹大山和徐凤英也很高兴，他们实在想不到江源煤矿工人居然也喜欢吃河里的这种田螺。不过丹春能给江源煤矿供货，这让老两口心里踏实了不少。今天丹春做的爆炒猪下水，加了花椒、葱、姜、蒜等佐料，香味很快就飘到了后屋。一时间，后屋的一家子闻到这香味，
觉得手里的玉米糊糊就不香了。丹大海想起白天丹春去供销社购买猪下水的事，今天在供销社，他亲眼看到丹春付款的时候，掏出一沓整理好的毛票，这毛票差不多有30多，顿时也起了疑心。明天你别下山了，跟队长请个假，好好盯着大哥家屋子，看看他们究竟干啥挣钱的营生了。他们觉得只要搞清楚单春的门路，他们就能一样赚钱了。一想到这个，丹大海两夫妻便笑了起来。翌日清晨，丹春7点多钟便到了江源煤矿大门口，门口的保安看到是丹春，立马笑着带路来到煤矿食堂。来了，老弟，就等你田螺下锅了。冯庆峰便喊人将牛车的上的田螺给搬了下来，用大杆秤挨个袋子称重。处理好的田螺一共5袋子，总共称了200斤，1斤2毛5，总共是50块。冯庆峰便拿出5张大团结递给了丹春。单春从兜里掏出1盒大钱文，偷偷塞进了冯庆峰的口袋中。前世作为一个千万富翁，丹春自然是知道人情世故。临走时，冯庆峰也是拎了一袋大米出来。老弟，这袋大米有些招虫子了，但洗干净了，不耽误吃。那多谢冯哥了。闲聊了几句，丹春便驾着牛车离开了江源煤矿。出了煤矿之后，丹春并没有立即回村，而是赶着牛车朝着清水公社赶去。这2天，丹春想了想，自己卖田螺赚钱的消息肯定隐瞒不了多久，便准备制造一个假象，麻辣田螺是在清水公社卖的。这样一来，等到他们最后察觉出来，也是几个月之后的事了。在即将到了清水公社，丹春突然看到前方2道身影，一男一女。男子似乎要伸手去拉女子的手，但是却被女子生气地推开了。男子顿时脸色一沉，一把抓住女子的胳膊，就要朝着路边的树林里拉。看到这一幕，丹春觉得事情不对劲，便冲了过去。小子，别多管闲事，我们正在处对象。接上集，丹春看到一男子准备做坏事，便出手阻止。小子，别多管闲事啊，我们正在处对象呢。紧接着，男子便换了一副面孔朝着女子看去。西西，不要闹了，你走着回去怎么行呢？就上我的28大杠，多快啊！男子对刚刚的事只字不提，女子好像也是有所顾忌。许茂山，你嘴巴放干净点，谁跟你处对象？我们只是同事关系。大哥，我叫吴彦希，在清水公社支教，你这是赶着牛车去哪？能捎我一段路吗？女子低头望向自己的双脚，丹春顺着她的目光望去，只不过丹春发现吴彦希右脚脚踝处有点红土，估计是崴了脚。我就是清水公社的，你要是不嫌颠得慌，就上来吧。眼看吴彦希就要跟着丹春走了，许茂山更是气得火冒三丈。今天许茂山本来是想着表白的，谁知直接被拒绝了。刚准备直接霸王硬上弓，就被丹春给破坏了。小子，我再警告你一次，少 TM 管老子的闲事，要不然信不信我打得你满地找牙？面对许茂山的威胁，丹春只是笑一笑。前世他发家之后，为了防身，还特意学了点拳脚功夫。好，小子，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了。许茂山举起拳头，用力一拳朝着单春的脸上打过来。丹春猛然一抬手，一把抓住了许茂山的手腕。大哥，饶命啊！不敢了，我再也不敢了。许茂山感觉自己的手腕都要被丹春给掰断了，在丹春松开手后，立刻跑开，跑远后才愤愤回头。小子，你 TM 给我等着，老子饶不了你。谢谢你，给你惹麻烦了。大哥，他清水中学的体育老师，父母更是纺织厂的职工，认识的人不少，你要小心一点。没事，这家伙在我眼中算不上麻烦。行了，上车吧，我正好要去赶清水大集，先送你去学校。说完，他们2人朝着清水公社赶去。你这大木桶装的什么？坐在牛车上，吴彦希突然望向身后的那个大木桶，是麻辣田螺。麻辣田螺，江源也有这个吗？你吃过这玩意？以前跟着家人去南方吃过这个东西。单春略微惊讶，看来吴彦希家里肯定不是普通人家，还去过南方。吴老师，你要是喜欢吃麻辣田螺，一会到了学校给你献。不用了，反正我今天没事，要不然我跟你一起去清水大集吧。来这么久，我还没有赶过大集呢。还有你以后叫我燕西就行，我就叫你大春吧。丹春听到吴彦希这么说，也就没有反对。很快，丹春赶着牛车便到了清水大集。说是大集，跟后世的集市简直没法比，其实就是十里八村有些村民拿着家里的物件来换点钱罢了。下车后，吴彦希便去了供销社，丹春也很快弄好了摊位。新鲜好吃的麻辣田螺呀，5分钱一碗。丹春大声地吆喝起来，也不在乎赚多少钱，现在卖这桶田螺的目的也就是作秀而已，还是用老办法，直接免费试吃。农村人看到有免费的便纷纷都围了上来。很快，一大木桶麻辣田螺便见了底。就在这时候，突然人群外传来一道娇滴滴的声音：春生哥，刚才有人说麻辣田螺很好吃，你给我买1碗吧。听到这个声音，丹春脸色一沉，竟然是刘倩倩。丹春生和刘倩倩2人已经挤进来。难怪你有钱去供销社买东西呢，原来是卖着玩意挣到钱了。丹春生看到丹春靠这个赚到了钱，心里顿时不爽，便想搞破坏。
丽丽，这东西太脏了，我听说里面还有什么寄生虫，吃了之后窜稀是小事，整不好小命都没了。对啊，我们还是不要吃这玩意。走，我们去供销社买大白兔奶糖吃。话一说完，许多原先要购买麻辣田螺的顾客立即有些犹豫了。看到这一幕，丹春生更得劲了。乡亲们，我爸是丹家村的村长，虽然他也是我们村的，按理我应该帮他的，可是我实在气不过他干这缺德事，害大祸，这田螺真的吃不得。围观的人群已经有人附和丹春生的说法，虽然想吃的人不少，现在听到同个村子的人都这么说了，立马也开始说田螺不干净。在这时，吴彦希拎着从供销社购买的一兜东西走了过来，听到丹春生和刘倩倩的话，立即便跑了上来。乡亲们，大家不要听他们两个胡说八道，这麻辣田螺在南方早就有了，可是一道名菜，在湘江那边的饭馆里，一盘至少要5毛钱呢。顿时原本骚动的人群便静了下来，而且人群中有人认出了吴彦希。这不是清水中学的吴老师吗？对呀，人家吴老师可是城里人，肯定见多识广。想不到这不起眼的田螺，在湘江还是一道名菜呢，5毛钱一盘，现在才5分钱，我也赶紧试试。吴彦希短短几句话，更加引起了人们的购买欲望，尤其是一听到湘江那边都卖5毛钱一碗，让这些家伙感觉捡了便宜。很快，一大木桶麻辣田螺全都卖完了。一旁的丹春生和刘倩倩却是气得脸色铁青。这是我提前给你留下的，你拿着回学校吃。丹春将特意留出的一碗麻辣田螺递给了吴彦希。谢谢，等周末不上课时，我请你吃饭。说完，吴彦希朝着他一笑，便转身朝着学校走去。丹春生和刘倩倩却是看得目瞪口呆，感觉他们关系不一般。妈的，老子比他单纯差哪了？他居然能找个城里姑娘处对象。我让丹春生丢大脸，他就找他村长爹来找我麻烦。眼见丹春赶着牛车要走，刘倩倩有些急了，她径直走到牛车前。丹春，你跟那女老师什么关系？我跟燕西什么关系？关你屁事！说完，便朝着供销社走去。丹春，你……而刘倩倩气得脸色发红，话都说不出来了。倩倩，走，今天我钱带了，咱们去供销社买好吃的。丹春生走过去，安慰着刘倩倩道。在一棵大树后面也还有一个人关注着这边。呵呵，原来是在大集里卖炒田螺是吧？这点小把戏，看我怎么收拾你，让你们天天吃肉。很快，丹春生和刘倩倩便也来到了供销社。我想吃黄桃罐头，走，去买2罐。这一下又把丹春生吓了一跳。今天他只带了5块钱，黄桃罐头1瓶要1块5，还要买碎花布和2斤大骨头。丹春生感觉身上的5块钱又不够用了。倩倩，我看还是算了，今天去买几块大白兔奶糖就行了。看着旁边丹春又买了2瓶罐头，刘倩倩顿时又不乐意了。大白兔奶糖，你当我是3岁小孩啊？我今天就要买黄桃罐头。好，那咱们就去买罐头，只是这碎花布和大骨头。丹春生，你啥意思？是不是买罐头就不买碎花布和大骨头了？你不会抠搜的又只带了2块钱吧？怎么可能？我今天带了5块钱，只是买了罐头就不够买碎花布和大骨头了。销售员拿完东西给丹春，又不屑地瞥了单春生一眼。哎呦，上次装大款不成，这次又来装了。看着他们，丹春笑了笑，就拿着东西走了。先是被销售员嘲讽，又被丹春嘲笑，刘倩倩再也忍不住了。丹春生，以后你都不要来找我了。说完，刘倩倩就哭着跑了出去。邪了门了，2次带着刘倩倩来供销社，都遇到这小子，这是专门和我过不去是吧？突然，丹春生想起了刚刚那辆牛车，那可是他们丹家屯生产队上的牛车。好，你个丹春，你不是靠着牛车卖田螺吗？就让你用不成牛车。丹春在还牛车的路上，想起了刚刚丹春生那眼神，要提防这小子使坏，在别的地方也没法能给自己制造什么麻烦，唯一有可能的就是牛车，毕竟他爹是村长，自己私下使用牛车肯定有麻烦。很快，丹春便拎着东西到了丹旺财家里，他便和他说起了牛车的事情。10分钟后，丹春便起身离开了单旺财家。晚上，丹春又请了大壮他们一家过来吃饭。他想起了这2天有野猪在娘娘山那里出没，就和丹大壮父子一起去山上布置陷阱。大鹏叔，有这几个陷阱，应该可以了，我们回去吧。回到家中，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丹春刚准备进院子，便听到屋后隐约传来道道咒骂声。艾他娘，你行了，从我下班回来，你都骂了整整3个多小时了，累不累呀？我不骂心里出不了这口恶气。你说你是不是丹大山的亲弟弟？前呜呼猪头肉吃，竟然都不叫我们，去喊丹大鹏一家。你说他是不是没有将我们当成亲戚？不就是卖破螺丝挣了几个钱吗？明天就带人去捞田螺，看他还有没有钱吃。听见这个，丹春憋着笑回到了家。第2天，他又拉着早已经装好的田螺，朝着县城奔去。等从江源煤矿出来，哥们，
丹春正准备离开，便听到不远处王伟喊自己，很快就看到王伟后面的爆米花的设备。谢了兄弟，有时间请你吃饭。丹春便将设备搬到了牛车上，就赶着牛车前往刘家屯找大姐。大春，这个是什么东西？姐夫，这个是爆米花机，是我一线机械厂的哥们帮忙做的。姐夫，家里有现成的玉米吗？试试。好，我这就去拿。很快刘大成便拿着玉米出来，丹春一边做一边给大姐一家讲解着制作方法。很快一盘爆米花便制作了出来。大春，这爆米花还真好吃的。看到大姐他们也觉得好吃，丹春又和大姐他们解释着爆米花的销售地点和方式，而刘大成也是连连点头，脸上挂满了笑容。可以预见，这爆米花要是在放电影时卖，肯定很受欢迎。眼见试做爆米花成功，丹春便告别离开。刚回到生产队，丹春便看到好几个身影站在院子里，一副面容不善的样子。这时都看见丹春回来了。咱们大队的牛车可是公家的，这小子怎么敢去了？随着村长的话一出，大队门口的村民们议论纷纷起来。这牛车是公家的不假，但我也没白用，我每月给队里10块钱，当做牛车的雇佣费。你要是不相信，可以问问旺财叔。是啊，这牛车就是队里借给丹春了。反正现在队里的农活不多，1个月给队里10块钱，以后队里更换点农具啥的，还有钱用。一听丹旺财这么说，丹家川的脸立马邋遢了下来。他本以为借着牛车的事，好好在村里教训一下丹春，没想到竟然每月还给大队10块钱。就算这小子不是白用队里的牛车，你一个饲养员也做不了这个主吧？丹旺财愣了片刻，立即指着身旁的丹铁柱：“这事情我跟铁柱说了，他也同意这么做。”是啊，家川叔，我爹的确跟我提起过这件事，这不，他才刚借了没几天，所以还没来得及跟你说。丹家川有些不知道该说什么了。虽然他是村长，但毕竟不能直接插手大队里的事情。连丹铁柱这个生产队长这么说了，发不了难，便气呼呼地走出了大队院子。旺财叔，铁柱哥，今天真是谢谢了。不过这10块钱我是说到做到，等月底我肯定交给队里。成，恰好队里的篱笆坏了，有了这10块钱，可以换个新的。丹春将牛车交给丹旺财，便走出了大队。他快步朝着家中走去。刚回到家，便看到大壮急匆匆地跑了过来。大春哥，昨天晚上我们设下的陷阱抓到大野猪了。啥？这么快就抓到了？丹春听了丹大壮的话，便和丹大山一起往后山赶去。来到后山野猪陷阱处，丹春他们几个在一番搏斗后，终于是把野猪给处理完了。就在这时，不远处传来了赵大强兄弟的声音：“这大野猪是我们的，你们给我让开！这大野猪是我们的，你们让开！”看着木头笼子中奄奄一息的大野猪，赵大强他们露出了贪婪的眼神。这大野猪我们兄弟俩都盯了好长时间了，这木头笼子就是我们哥俩下的，识相就赶紧走。你放屁！这木头笼子陷阱明明就是大春哥带着我们一起下的，怎么就成你们的了？眼见赵大强两人准备抢野猪，大壮便想冲上去阻止，只是他们明显是有预谋，想先解决大壮。让你们跟我们哥来抢野猪，看我今天不好好教训你们一顿！眼看两人朝丹春的冲了过去，可惜他们太小看丹春了，顿时2声惨叫在泥土山的上响起，强烈的疼痛让赵大强两兄弟跌倒在地上。刚才丹春的动作，他看的是清清楚楚，看起来像是练过的，他们两兄弟未必能讨到便宜。当即，这家伙转身拔腿就跑。赵二强眼见大哥跑了，也忍痛起身，朝着山下跑去。太阳快下山了，我们还是先把这野猪拉回去吧。好。很快他们便把野猪拉回家里。第二天跟往常一样，丹春送完了田螺，便赶回家，把野猪运到清水公社找陈有亮，最后价格是1块1斤，一共258斤。最后陈有亮凑整给了丹春260块钱。从清水公社回来，丹春便到河边帮大壮搬田螺。大春哥，今天河里多了好多人网田螺，好像是二婶跟他们说你就是靠着赚钱的。不用管他们，我们做我们的就好。这时丹春想到了过2天一群人追着杨桂梅骂的场景。第二天，丹春还是像往常一样把田螺送到了矿场。通过这段时间的接触，丹春和冯庆峰的关系也是越来越好。只是今天丹春刚准备走，便被冯庆峰给叫住了。冯哥，怎么了？小春，有个事情跟你说一下，马厂长很有可能会离开江源煤矿了。冯庆峰的话一出，丹春便有些愣住。前世马厂长在江源煤矿发生矿难之后，便直接被刑拘了。可是这一世，自己明明已经帮助马厂长，怎么马厂长还会离开江源煤矿呢？那自己的田螺生意整不好就要黄了。冯哥，马厂长为何要离开江源煤矿？具体情况我也不知道，但似乎是身体的原因，已经2天都没有来上班了。听闻情况，丹春便问冯庆峰拿到马厂长家的地址，便和他告别，朝着马厂长家赶去。你是？您好，我叫丹春，听说马厂长身体不适，就想来看望一下他。妇女上下打量了丹春一番，望着他手中提着的那些礼品，这才稍稍缓和了下来。那你进来吧。
马厂长介绍后，他老婆才知道上次的矿难是因为丹春才没出事，便连忙感谢。原来老马回来说的那个恩人就是你呀，那真是谢谢你了。你们先聊，我去给你们泡杯茶。见马夫人离开，丹春也直接问道：马厂长，听说您的身体不舒服，这是检查出了什么情况吗？小春，我可能真的要从厂长的位子退下来。我前几天查出了高血压，数值高了太多，一直没有降下来。医生说了，要是数值再降不下来，我只能离开自己的工作岗位了。说完之后，马厂长叹气一声。只是丹春听高血压后，心中突然一喜，前世他也得了高血压，血压也是一直降不下来。后来遇到了一个老中医，给他开了一个方子，半个月血压便成功降下来。马厂长，我有个中医方子，对治疗高血压非常有效，要不你也试试？小春，我这吃了医生开的药2天了，血压都没有降下来，你那个方子……马厂长，你要是不相信的话，今天下午我就去给你整这药，等明天我给你送来，你喝喝试试。眼见丹春话都说到这份上了，马厂长也没有再坚持，看时间不早，丹春便起身准备告辞。昨天打的野猪，丹春便想着可以给吴彦希做顿饭，以后在学校也能多照顾一下二妹。半个小时后，丹春便到了清水中学的门口，跟看门大爷聊了几句，便打听到了吴彦希的宿舍。很快，丹春来到了吴彦希的宿舍门口。就在这个时候，许茂山正好回来，看到了这一幕。因为上一次在丹春手上吃了瘪，现在又在自己的地方，便准备报复。大家快来，这里有个人要对宁老师耍流氓了。随着他一走，宿舍里面的老师都急忙跑了出来。这时吴彦希宿舍里也出来了一个女生，可是并不是吴彦希，这顿时把丹春吓了一跳。大家一起上，教训这小子一顿，然后再把他送进派出所。丹春只是看了一眼，便认出这个人正是先前被自己教训过的许茂山，感觉要坏事。各位老师，请听我解释，我并不是来耍流氓的，我是来找吴彦希老师的。我们之前有过约定，他让我今天来找他。哼，你说的好听，谁知道你是不是在编故事？再说，就算有约，也不能随便闯进李老师的住处吧？这分明就是耍流氓的行为！大家一起上！就在大家准备冲上去的时候，院子门口便传出了吴彦希的声音：“李老师，你们在干什么？”冲在最前面的那个男老师顿时停下了脚步。彦希，这小子准备闯进你们的住处耍流氓，被徐老师发现了，我们准备先教训他一顿，然后送他去派出所。这时候许茂山也跑了出来：“彦希，我告诉你，千万不要被这个乡巴佬给骗了，他今天鬼鬼祟祟来老师宿舍，想要耍流氓，被我们给逮住了。”吴彦希听了之后，脸色却是变得难看了起来。刚刚就看到站在院子里的丹春，现在许茂山这样说，肯定是因为丹春上次救了自己，故意找茬。李老师，他是我的朋友，怎么会是流氓呢？一时间，那几个男老师直接愣在当场，毕竟他们都是在清水公社支教，吴彦希基本都没出过门。听到吴彦希说丹春是他的朋友，男老师们都感觉很惊讶。彦希，你真的认识这个家伙？对，我自然认识。你们要是不相信的话，我可以说出他的名字。听到众人对自己刚才的话有些质疑，吴彦希立即峨眉一皱，落落大方介绍道：“他叫丹春，是丹家屯人。”那既然这家伙是你的朋友，刚才就是一场误会。说完，这些个男老师便转身走出了院子。许茂山却是眼神阴鸷，恶狠狠地瞪了丹春一眼。就那天他们2人见了一面，关系这么密切了。因为刚才吴彦希介绍丹春如此详细，深深刺激了他那敏感的神情。许老师，你还站在这里做什么？虽然他很想留下瞧瞧单春这小子来找吴彦希做什么，但看到吴彦希下了逐客令，许茂山只能无奈地朝着自己的住处走去。吴彦希松了一口气，然后他走到门口，在里面将门栓插了起来。强哥，你好坏啊！进门后，丹春才发现这个何晴在重生前好像跟他打过交道。这个何晴前是为了拉自己投资他那个快要倒闭的商场，还给自己下过药。后来调查过他，为人很有心计，当年在支教的过程中还坑惨了自己的一个好朋友。只不过当时没有深究被何晴坑惨的人是谁，难道是吴彦希？旁边的2人见单春没有说话，便急忙招呼道：“既然你是彦希的朋友，那就是我的朋友，欢迎你来我们家做客。”丹春虽然想起了何晴，不过吴彦希在场，也就没有发作。好的。对了，你们吃饭了吗？我刚去后面河边洗衣服了，还没来得及吃饭。那正好，我带了一些吃的，中午借用你的灶台给你做顿饭。是吗？那可是再好不过了。说着，吴彦希便领着丹春进入了厨房内。彦希，你老实告诉我，这小子跟你是什么关系？就是朋友啊。真的只是朋友？你们难道没有发展成某某某？你看这都上门做饭了。什么？何晴，你在八卦什么啊？不跟你说了。没多久，在饭桌上便摆满了红烧肉、炒肥肠等菜品，香气扑鼻。他们就开始大快朵颐。
丹春做的红烧肉实在是太好吃了，简直是入口即化，香而不腻。好吃，这红烧肉做的比县城国营饭店都好吃。这顿饭他们吃了足足有1个小时，吴彦希和何晴都吃到实在吃不下才停手。吃完了，那我帮你收拾一下。大春，不用了，剩下的我就收拾就行。行了，燕希你们坐一下就好，我来处理就行了。丹春见何晴这样说，便准备离开，毕竟这里是女生宿舍，待太久也不好。大春，那我送送你吧。丹春听到吴彦希要送自己，也没有拒绝，正可以嘱咐一下他要注意何晴。与此同时，隔壁院子里，许茂山趴在围墙上。丹春是吧？我不会让你好过的。这大热天，谁在家想我？这个，谁知道呢？说不定是哪个姑娘在家想你呢。莫非自己的心思被他给察觉了吗？大春，你有时间吗？有，不过时间不能太长，我下午还准备去娘娘山采几味草药。你要去娘娘山？我来清水公社2年了，还一直没有去过娘娘山呢。要是方便的话，能带我去娘娘山逛逛吗？那是当然没问题了。很快他们便来到了山里。大春，你认识那些药材吗？我从小就在这娘娘山下长大，对于娘娘山的药材还是很熟悉的。好在运气不错，1个多小时，丹春找到了几株夏枯草。燕希，累了吧？我们去那边坐一下。好。此刻，他们2人的位置恰好在娘娘山半山腰处，山下的一切风景尽收眼底。好美啊！和人搭配起来就像是仙境一样。听到丹春的调戏，吴彦希脸就红了起来，赶紧扯开话题。对了，大春，你会做炸酱面吗？炸酱面是那种老北京炸酱面吗？对，就是老北京炸酱面，你会做吗？老北京炸酱面那简单的很，当然会做了。要不然这样，明天恰好是周天，你来我家怎么样？这样子不好吧？没关系的，我爸妈很热情，而且我二妹还在清水中学念书呢，说不定你们还认识。另外，我不是不想去你住的地方做，主要是何晴。何晴，她怎么了？燕希，我跟你说，何晴这个女人不简单。你们2个现在住在一起，关系很好，但你还是要多个心眼。听到丹春这样说，吴彦希眼里充满了警惕。燕希，你不要惊讶，关于何晴，我是听人说的，虽然话是别人说的，但你还是要留个心眼。这年头，知人知面不知心呐。放心吧，我心中有数。休息完，2人便准备起身下山。可就在这时候，突然山下不远处传来一阵嬉笑的声音。别出声，我瞧瞧是谁来了。紧接着，2人便躲在了那块大石头后。一会的功夫，刘倩倩和赵大强的身影便出现在他们的眼前。强哥，别这么猴急嘛，等等，一点都等不了了。强哥，你好坏啊！对了，你别忘了答应我的事情。等人没有我，不就是教训丹春那臭小子吗？丹春愣住了，脸色变得有些冰冷，想不到他们居然就提到了自己。不过那小子近期有些邪门，挺能打的。虽然丹春那小子是有些邪蛮，但是教训不了他，可以想别的办法。丹春不是有个在清水中学念书的妹妹吗？等趁着那丫头放学时，半路将她拉到苞米地里，嗨嗨。听到赵大强想对二妹动手，丹春身体忍不住剧烈的颤抖起来。没想到前世欺负二妹，害死二妹的人竟然会是赵大强。前世丹营秋夏被欺负后，也是一点痕迹都没有，最后成了悬案。丹春狠狠一拳打在了身后的那块巨石上。大春，你冷静下，为了这样的女人伤害自己的身体，不值得。是啊，我为何要为了这样的女人伤害自己呢？而且我也知道害二妹的凶手了，这样就能阻止事情发生了。倩倩，等你结婚的前一天，我们去地瓜窖。地瓜窖，强哥，你好坏。不好意思啊，本来带你来娘娘山是看那美丽风景的，谁知道竟然碰到这么大煞风景的事情。没事，这怎么能怪你呢？要怪就怪他们2个人是那么的不知廉耻。对了，大春，要不我们现在就去派出所报警抓赵大强吧？不行，现在我们去跟公安说什么？没事的，到时候我要送给刘倩倩一份结婚大礼了。吴彦希点了点头，便跟随着丹春一起朝着山下走去。下了山，丹春亲自将吴彦希送到了学校门口。没事的，到时候我要送给刘倩倩一份结婚大礼了。下了山，丹春亲自将吴彦希送到了学校门口。2人又约定好，明天中午来接他去家里吃炸酱面。分别之后，丹春想到赵大强今天在娘娘山上说过的话，还是决定买一辆28大杠，以后专门接送丹营下。翌日清晨，丹春驾着牛车赶到了江源煤矿场。丹老弟，你昨天去见过马厂长了吗？他身体怎么样？还能回来吗？不过你放心，就算马厂长不在江源煤矿场了，只要哥哥我在食堂干一天，
这田螺照供不误。冯大哥，谢了。不过你放心便是了，马厂长的身体肯定没有问题，最多1个星期就能回来上班。真的，要是这样，那就太好了。听到这个消息，冯庆峰非常高兴，又聊了回家常，丹春便离开了江源煤矿。出了江源煤矿的大门，丹春便看到正在售卖供应票的王伟。来了，上次做的那个铁疙瘩好用吗？很不错，等闲了真要好好请你喝顿酒。对了，有自行车票吗？我想整辆28大杠。票自然是有，不过我们厂有个家伙最近缺钱，有辆新买不久的28大杠要转手，不知道你有兴趣吗？丹春听后立马有些兴奋道：“二手的自行车，只要成色新，质量没问题，那给他省下不少钱。”便直接跟着王伟去了机械厂。哥们，这是高阳，就是他想要卖自行车。高阳，丹春脑海中突然闪现过前世的一幅画面：海东省首富、七阳科技董事长高阳。你好，我听阿伟说你要买自行车。对，我叫丹春，很高兴认识你，高大哥。这辆28大杠你准备卖多少钱？我这辆自行车刚买了不到1个月，要不是家里出了点事，肯定是不舍得卖的。当初我买这辆自行车花了180块，现在你给我150就行了。高大哥，150块价格真心不高，成交。丹春给完钱后，高阳朝着他们打了个招呼，转身便准备回工厂去。突然，丹春想着现在高阳有麻烦，说不定可以借机跟未来的大佬搭上关系，便开口询问：“高大哥，能方便问一下，你家里出了什么变故吗？”看丹春询问，高阳也说了一下情况。原来是高阳的父亲在下班途中，在县粮仓出了车祸，可是发生车祸的地点位置太偏僻，找不到肇事者，只能卖车去医院交费。好像1982年发生一起严重的盗窃事件，是粮仓的看守员跟外面的人里应外合，在搬空粮仓的过程中，还在粮仓附近撞过一个行人。这居然会是高阳的父亲。高大哥，我想我应该知道撞你父亲的司机是什么人了。一听这话，高阳和王伟顿时愣住，两人一副不可置信的样子，望向丹春。不是，哥们，你胡说八道什么？你怎么会知道撞了高阳父亲的司机是谁？你们两个不用这么看着我，我真的知道撞了伯父的司机是谁。上次江源煤矿的事，王伟你还记得吧？听到丹春说起上次江源煤矿的事，王伟顿时也相信了几分。和高阳解释后，他们朝着公安局走去。高阳，你怎么又来了？王叔，我这次来不是催促你们交通队的，是有些事关撞人司机的线索。线索？王叔，是这位丹春兄弟说有线索。这时候，王志刚才发现后面的两人。王队长，你知道前段时间县粮仓被盗的事情吗？冷不丁的一句话，让王志刚等人感觉有些莫名其妙。我们交通大队就在公安局内，肯定是知道这个事情的。大春，粮仓被盗跟我父亲的案子有关系吗？王队长，我之所以会提到粮仓被盗的案子，就是因为高阳父亲就是被这伙盗粮仓的家伙撞的。你说什么？高哥是被盗窃粮仓的家伙撞的？是的，我知道刑侦那边还没有抓到他们，可是我知道是谁盗的粮仓。小伙子，你该不会是逗我们玩的吧？王队长，实话跟你们说了吧，其实我是目击证人。你真的是目击证人？对，其实一开始我也没有想到那辆东风牌大卡车是偷盗粮仓运送粮食的。那天凌晨5点左右，我赶车去江源煤矿送田螺，正好走到粮仓附近。小伙子，这么说那辆肇事的东风大卡车车牌你肯定也记下来了吧？虽然我没有看清楚那大卡车的车牌号，但是我却无意间看到了一个人站在粮仓门口偷摸观望着那辆大卡车。什么人？那个人有什么样貌特征？当时因为天还没放亮，所以我并没有看清楚那家伙的样貌。不过我倒是听到粮仓里还有人喊了他一声，好像喊的高副主任。丹春的话说完，王志刚立马便急匆匆地跑了出去。这边的情况暂时告一段落，接下来就只能等刑侦那边处理。丹春和他们分开后，便急忙往回赶，毕竟中午还要请吴彦西回家吃饭。大侄子，你这田螺的生意这么赚钱呢？要不然这样吧，让你二妈也去清水河捞田螺怎么样？捞了田螺之后给你，然后你帮着卖去江源城。二妈自己能捞田螺，那就让她自己往城里送去吧。说完，丹春便不再搭理丹大海，拎起刚才购买的东西，便朝着供销社门口走去。排完牛车，丹春便推着自行车回家。大春哥，你买自行车了？以后你要是想骑的话，来推就好了。小夏，从明天开始，你上下学我骑车接送你。当然早上可能时间不够，就让大壮送你吧。好的，大春哥。虽然知道赵大强要对丹银夏动手，现在没有证据也不能把他抓起来，也怕吓到丹银夏，所以丹春也没跟他说明。好的，谢谢大哥。丹春很快就把炸酱面的所有材料都准备好，便骑着自行车去接吴彦西了。彦西，趁着今天休息，我带着你去河边兜风咋样？完了，我再带着你去县城国营食堂吃顿大餐。徐茂山，我都跟你说了，我约了别人，请你不要跟着我。见吴彦西不同意，许茂山便一脸坏笑的朝着他走去。
由于周末清水中学人烟稀少，许茂山便准备把他拉到巷子里去。村长儿子抢了我前任，上门吹嘘，我反手带着美女老师回家，啪啪打脸。我许茂山城里户口，支教老师比那个乡巴佬究竟差哪了？就我骑的这辆28大杠，那个乡巴佬一辈子都买不起。就在这时，丹春骑着他的自行车冲了过来。谁不长眼？许茂山刚要破口大骂，便看到丹春正望着他，发现他身下居然骑着一辆崭新的28大杠，立马愣住了。你刚才骂谁是乡巴佬？再说了，我就是乡巴佬，怎么了？照样买得起28大杠。你给老子等着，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说完，许茂山便气冲冲地跑了。大春，你刚买的自行车？对，刚好我卖田螺赚了点钱，碰到县城一个朋友要转手卖这辆自行车，所以便买了下来。吴彦希点了点头。大春，今天你撞了许茂山，这个人你也看出来了，心眼很小，我怕他还会找你麻烦。放心吧，许茂山在我眼里跟个跳梁小丑一般，我压根就不怕。走吧，去我家吃炸酱面。哎，凤英，你家大川还是配不上倩倩啊！你看倩倩今天可是来我们家上门，过几天可就要和我家春生订婚了。刘倩倩看上你们家春生，那是她的事情，跟我们家没关系。而且我家大春才看不上她。凤英，你刚才说什么？你家大春瞧不上人倩倩？我问你，说这话的时候，你自己相信吗？整个清水公社谁不知道？人家倩倩可是清水公社一枝花，还瞧不上倩倩？开什么玩笑！我倒要看看你家大春以后能娶个什么样的媳妇，整不好要打一辈子光棍呢。这时候丹春也听到了声音，不用看都知道，肯定是张桂英和八姐他们家的人。毕竟张桂英可是村长的老婆，村里的人自然是向着她说话的。单春他们也加快了速度。我家大春绝对不会打光棍的，倒是你家春生，现在刘倩倩还没正式过门呢，以后的事情谁说得准？好，我就看你嘴硬到什么时候。这时张桂英看到春生和刘倩倩正在朝这边走来。这不，我家倩倩已经来了，我还要回去给她包饺子吃呢。倩倩，你来了啊，走，咱们回家包饺子去。我儿媳妇来了，懒得跟你在这胡扯。你家大春打不了光棍，那有本事也让他领个媳妇回来啊。恰在这时候，丹春和吴彦希在另外一头走了进来。大春，这就是你家吗？闻声众人的目光都看向了他们，只见一个美女和丹春拉着手往这边走来，张桂英等人脸色都变了。桂英嫂子，你说人家大春要打光棍，我看不仅打不了光棍，将来肯定会娶比刘倩倩更好的女子呢。这时有人认出女子便是中学的吴老师，都看向张桂英。刘倩倩是长得好看不假，号称公社一枝花，但是要是让刘倩倩和吴彦希比，人家是清水中学的支教老师，还是城里户口，这简直就是天上地下。哼，又不是过门，能不能成还两说呢？张桂英见讨不到便宜，只能愤愤地带着儿子和刘倩倩离开了。见状，胡同里其他婆娘也都纷纷散去，只剩下满脸错愕的徐凤英和杨艳红。凤英姐，还是大春有眼光啊！对对，爱吴老师，快进屋里。吴老师，你怎么来了？大哥，这是你给我找的嫂子吗？嫂子好漂亮啊！小丫头的话一出，顿时吴彦希脸上的红霞又飞了起来。臭丫头，又乱说话！你哥请朋友来家里吃饭不行吗？叔叔阿姨，今天我来是以大春朋友的身份，这些是我一点心意啊。这个爹娘，这些东西既然是燕西买给你们的，就收下吧。大不了以后家里做了好吃的，让燕西经常来家吃饭。对对，燕西一个人在清水公社，以后放了假就来家里吃哈。今天丹春除了弄炸酱面、麻婆豆腐，还有老婆饼满满的一桌子，大家一边吃饭一边闲聊，就这样不知不觉就到了晚上。爹娘，时间也不早了，我去送燕西回去。好，那你们路上注意安全。两个人走着走着就来到了河边。大春，将来你有什么打算吗？现在的话就是做好我的田螺生意，赚够了钱之后，我可能准备要参加高考。吴彦希本来也想着参加明年的高考，现在丹春也准备高考，顿时一喜。前世丹春也就是上到高中之后便被刘倩倩骗婚了，可以说唯一的遗憾就是没有踏入大学校门，感受那大学的生活，所以这辈子丹春也想弥补这个遗憾。你真的是这么想的？当然了，我将来还想着要成为一个比肩李首富那样的人呢。李首富那是谁啊？他是个很厉害的商人，至于名字叫不叫李首富，我也不确定。丹春顿时想起，现在才是80年代，李首富还没开始崛起，便想随便糊弄过去。好在吴彦希也没再纠结。大春，其实从第一眼起，我就知道你不是个普通的乡下人，我有一种感觉，你将来肯定会大有作为的。那我们就约定，明年的高考一起参加，
考入同一所大学如何？好。说完，丹春便载着吴彦希朝学校方向去了。不知不觉，两人便到了清水中学的门口。这是我长这么大过得最愉快的一个夜晚。这也是我过得最愉快的一个夜晚。两人相视一望，再次笑了起来。然而，两人没有觉察到，在不远处的墙根下，许茂山正气地攥紧了拳头，让许茂山恨不得冲出去给丹春暴打一顿。但是他不敢，丹春的厉害他是尝到过的，他根本就不是对手。哼，这个臭小子不是每天都去江原县吗？明天我就请半天假，找人在县城好好教训他一顿。我和燕西好上之后，这下许茂山急了。今天丹春打算送完田螺之后，就去县城药店将其他几味药配齐了，然后给马厂长送去。对了，大春，有个事情跟你说一下，我有个哥们在县棉纺厂干大厨，所以想问问你能不能每天也给他们送些。冯哥，放心吧，你都开口了，肯定没问题。而且我们清水河的田螺可是不少呢。那就谢了，我等一会食堂不忙了，去告诉老孙一声。冯哥，你这可是照顾我生意呢。等啥时候你和孙哥有时间，咱们去国营饭店喝一顿。另外，兄弟，我也不是吃独食的人。老弟，这样你就见外了。冯哥，你也别多想，我就是给孩子包个红包罢了。他知道想要买卖做大，人情世故是必不可少的。说完，也不给冯庆峰拒绝的机会，他直接赶着牛车走。离开江源煤矿场，丹春准备去药房将马厂长的中药给配齐了。在矿场旁边一个胡同里，茂杀，就这么个小子你都对付不了，真是给哥们丢人呐！六子，你可别小看这小子，下手忒狠了。就这么个小子，就算狠能狠到哪里去？一会哥几个都别动手，看我一个人就能打得他哭爹喊娘。这时丹春已经赶着牛车来到胡同口，兄弟们上！只见六子喊了一声，顿时几道身影便窜了出来，将丹春和牛车团团围住。丹春吓了一跳，这是什么情况？看样子是奔着我来的。回想着跟自己有仇的几人，能在县城里有人脉的也只有许茂山了。你们是许茂山请来出头的吧？许茂山见已经被识破，也走了出来。人就是我找的，让你跟老子抢女人，现在知道怕了。小子，我听说你在清水公社挺狂啊！许茂山是我吴六子从小玩到大铁哥们，你小子敢欺负他，就是不给我面子。不给你面子，合着你的面子能值几个钱？看来今天不给你点颜色看看，你是不知道马王爷有几只眼。上！谁胆子这么大，敢在江源县动我哥们，活得不耐烦了。只见不远处，王伟和高阳两个冲了过来。不一会，丹春他们三人两三下就把他们全部都放倒了。吴六子几个见点子扎手，撒腿就跑，只剩下许茂山一个人在那里。丹春，丹大哥，丹大爷，我再也不敢了，求求你饶了我，就将我当个屁给放了吧。大春，差不多就行了。丹春自然心中有数，许茂山三番五次找自己和吴彦希的麻烦，他只是想给许茂山一次深刻的教训罢了。许茂山，我再警告你一次，少来招惹我跟彦希，要不然的话，我绝对会让你后悔。滚吧！许茂山见状撒腿就跑。你们这么早来找我，是不是肇事司机抓到了？大春兄弟，真是料事如神啊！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昨天下午王队长便带着人去查了县粮仓，果不其然，跟你说的一样，所以昨天晚上就抓了那司机，我爹的医药费算是有着落了。那就好。对了，丹老弟，王队长还让我跟王伟向你转达谢意呢。这次王队长破了这次粮仓的失窃案，上面已经决定让他担任江海警局的副局长了。丹春也是脸色一喜，他也没想到帮高阳居然还让王志刚官升了一级。王志刚升任警局副局长，对他未来的规划也是一个助力。丹春今天还要去马厂长家，所以就匆匆和高阳两个道别。小丹来了。马厂长，这2天感觉好些了吗？上午刚去人民医院量了一下，数值还是200多。医院的黄院长说了，我这种情况吃药应该是没啥效果了，只能在家里静养了。马厂长，你别灰心，只要你喝了我配的这几副草药，保准你的血压能降下来。望着丹春无比坚定的样子，马厂长点了点头。你先服用5天，等5天后我再来看您。丹春交代完一下注意的问题，便告别离开了。回到清水公社，丹春照旧去了一趟供销社，明天要去县棉纺厂食堂送田螺。第一次跟打交道，见面礼肯定是必不可少，买了2瓶二锅头，准备明天带过去。大春哥，不好了，出大事了！啥大事？难不成是你家的大黄狗跑丢了？啥？我家大黄聪明得很，怎么可能跑丢呢？大春哥，是村里有人要抢我们生意呢。抢我们生意？丹春满脸疑惑地看向了大壮。前2天二婶不是带着村里人捞田螺吗？这2天好像就准备去大集卖了。没事，反正我们也不是在公社卖，而且清水河里的田螺也够用。对了，大壮，从今天开始，我们的田螺需求量要翻倍。翻倍？可是大春哥，要是弄那么些田螺的话，就我们2人恐怕不够啊。大壮，
这个你放心就好。今天下午我就找人。英子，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只要你从了我，以后大队的计分员就由你来干。院子里响起一道熟悉的声音，听到这个声音，丹春的脸色立马变得阴沉下来。丹家川，我方英就算是饿死也不稀罕做大队的计分员。英子，你最好想清楚了，我可是林家屯的村长，你确定要这样？就在他准备行动的时候，丹春冲了进来。好你个臭小子，居然敢坏老子的好事！你给我等着！丹家川顿时被吓坏了，转身就朝着院子外跑去。我算是看出来了，你跟英子肯定有一腿，我非要将你们两个的丑事告诉广大社员。大春，刚才谢谢你。英子姐，不客气，小时候都是雷子哥照顾我，现在他不在了，我帮你们是应该的。对了，大春你怎么过来这边了？英子姐，我最近做了个田螺的营生，最近城里要的多了，我和大壮忙不过来了，所以想来找你帮忙。你就在家里捡田螺，大壮负责网田螺，做一天我给1天的钱，大壮给5块，你是3块。要知道现在国营厂职工1个月才30-40块工资，这一天3块钱，1个月就90块了。方英听后都有些惊呆了。可是我在村里的名声很不好，而且刚刚丹家川那样说，这样怕会影响你的名声。放心吧，英子姐，就是干活而已，谁愿意乱嚼舌根就让他们嚼去吧。你赶紧和小米吃口饭，完事就带着他一起来我家。丹春说完转身朝着门外走去。裴厂长到医院复查，巧遇县书记，我断言他半小时就会死，震惊所有人。丹春从方英家回来，看时间差不多，便骑着自行车去清水中学接二妹了。在学校门口没等一会，就看到丹银夏在里面走了出来。大哥，你真的来接我了？那是当然了，你大哥什么时候食言过？对了，我们先在这里等一下你吴老师，给他送点东西。西西，我看大哥你接我是假，找吴老师才是真的吧？不久，吴彦希也从学校里面走了出来。我是来接我二妹放学的，顺便给你送点苹果。说着，丹春便将手中的半兜苹果递给了吴彦希。吴彦希笑了笑，将苹果接了过去。彦希，周末我准备做火锅，要不你也来一起吃？火锅。听到这2个字，吴彦希又是微微惊讶，不知道丹春怎么知道这个的。到时候我们涮羊肉吃。涮羊肉？大春你怎么会这个的？你跟我说实话，你真的没有去过首都城吗？我发誓，这辈子我真的没有去过首都城，甚至江海县城我都没有出去过。前世我是带过刘倩倩他们去过首都城，但这一世我是真的没有去过呀。那你怎么知道老首都的涮羊肉？我这人没事就喜欢研究吃的，这涮羊肉也是我从报纸上看到的。行，那我倒是非常期待你做出来的火锅会是什么样子。那周末我来接你。说完，丹春便和吴彦希告别离开了。翌日清晨，丹春早早便去生产队赶了牛车，拉着是平日里2倍的田螺，赶往江源县城。丹老弟，老孙那边我已经打过招呼了，你直接去了棉纺厂找他就成。谢了冯哥，改天趁着你们放假，咱们一起去国营饭店喝一顿。好。丹春出了江源煤矿，赶着牛车便奔向江源纺织厂。丹老弟，你终于来了。孙哥，让你等急了哈。接下来，孙有才便安排食堂的员工卸货称重，而丹春便趁着这个机会将田螺的加工法子述说了一遍。谢谢孙哥，改天我约着冯哥，咱们一起去国营饭店好好吃一顿。行，丹老弟，刚才你说去国营饭店吃饭，其实你这田螺也可以试着往那边送一送，正好我有个兄弟在那边，到时候介绍你认识。那太感谢孙哥了。离开了纺织厂，丹春便赶着牛车朝着清水公社走去。丹春刚到供销社，便看到杨桂梅跟村里几个妇女打了起来。丹春稍稍打听才知道，原来是田螺卖不出去，又打价格战，一言不合就打起来了。呵呵，真是一出好戏，这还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了。丹春买完东西便离开供销社，刚回到家就看到大壮急匆匆的跑了过来。大春哥，看来桂梅婶那些臭娘们是抢不了我们的生意了，你知道吗？刚刚他们在大集那里打了起来，你没看到那个精彩啊？呵呵，想必这一次应该让他们吃到苦头了，知道想要靠田螺挣钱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丹春也没理他们后面怎么样，估计也就鸡飞蛋打而已。就样子安安静静的过去了几天，丹春躺在床上，想着重生回来的这段时间的变化，成功摆脱了刘倩倩一家，而且家里也越来越好，和吴彦希的关系也越来越好，对未来充满了希望。今天好像距离送药给马厂长也过去5天了，也该过去看看他了。想着，丹春便起身去看望马厂长了。小丹啊，你还真是神了！前几日我头晕的厉害，自从喝了你给我的草药方，我这身体觉得一天比一天好，这回什么问题都没有了。是啊，小丹，多亏了你的药方啊，要不然的话，老马整不好真的要从煤矿退下来了。毕竟马国辉真退了，心里肯定不好受，而且
退了之后待遇肯定也没有现在好。本来吃了医院开的药，血压一直降不下来，可谁知道吃了丹春的草药方子，竟然真的有效果。对了，小丹，今天是老马复查的日子，你要是没事的话，跟我们一起去医院瞧瞧。好的。丹春想着晚上约了吴彦西吃饭，也不急，便跟着他们一起去了医院。高压140，低压90，老马，恭喜你啊！这血压真的降下来了，难不成真的是喝了那个草药方的功效？自从服用了那个药方，我头晕的感觉便消失了，身子也觉得比以前轻快多了。老马，快带我去找那位开方的神人，这方子可不得了啊！只见马国辉眼睛看向旁边的丹春。老马，你看这小伙子干嘛？赶紧的，这样的神人可得好好认识一下。老黄，给你介绍下，这位就是给我开方子的丹春小兄弟。听了马国辉的话，黄岐山才仔细打量起丹春。本来以为给马国辉开药的是位老中医，谁能想到居然会是一位年轻的小伙子。黄院长，我可不是神医，我也就是恰巧知道这方子罢了。本来也就是抱着试试的态度，没想到还真的有效。小丹，是吧？怪我先前有眼无珠啊！没想到你小年纪居然能开出这么神奇的方子啊！不知道这方子……后面的话，黄岐山不好意思说出口。不过丹春也明白他想要说什么了，肯定是想要为医院求这方子。当然了，这药方我们医院也不白要。小丹，你开个价吧。黄院长，这药方我可以给你们医院，可这钱我不能要。丹春想着方子本就是医病救人的，要是为了钱将这中草药方卖给医院，可就有点缺德了。不如直接将药方送给黄岐山，让医院欠自己一个人情。这时一个医生突然跑了进来。黄院长，田书记突发剧烈腹痛，现在就在我们医院治疗，王医生叫我赶紧通知你。老马，你这高血压看来是没啥事了，我就先不陪你了。小丹，药方的事情等我们有时间好好谈一谈。说完便和那个医生跑了出去。眼见检查也结束了，马国辉三人也便离开检查室。只是刚来到医院大厅，丹春便看到黄院长几人围着一个左手捂着肚子的中年男子，好像这个场景似曾相识。前世我就是今天陪刘倩倩来做产检，好像就是遇到这位田书记因为突发心梗在县医院抢救无效身故的。田书记，你这并没啥大事，就是腹部受凉了，以后注意一点就行了。今天麻烦你们人民医院了，我现在觉得肚子已经好很多了，既然没啥大毛病，一会我县委还有个会，就先走了。说完，田爱军他们便准备往医院外走去。田书记，你不能走，要是现在离开医院，不出半小时，你会死的。许茂山收买我二婶来抹黑我，说我脚踏两条船，这次危险了。田书记，你不能走，要是现在离开医院，不出半小时，你会死的。小同志，我不过是因为受凉，肠痉挛罢了，你可别乱说，我现在还要赶回去主持一个重要会议呢。小丹，田书记面前你怎么乱说话呢？刚才你不是也听到了吗？田书记就是因为腹部着凉了，引发了肠痉挛，你赶紧让开，田书记还要赶回去呢。黄院长，你们医院诊断错了，田书记根本不是受凉引起的肠痉挛，他是因为突发心梗引起的腹痛。小同志，饭可以乱吃，话不可以乱说啊！我从医30年了，心梗这种疾病也是遇到过很多次，这症状根本就不同。说着，王主任就开始解释心梗患者通常的症状。按照前世的记忆，田爱军在人民医院被诊断为肠痉挛，但离开医院后不久又被送回，最终抢救无效。丹春见王主任还在滔滔不绝，但是事态紧急，直接开口打断。黄院长，你要是愿意相信我的话，就赶紧安排急救车，亲自跟着田书记去上级医院，要不然真的就来不及了。黄岐山眉头紧皱，本来还想劝诫一下丹春不要乱说话了，可是一想到他凭着一副中草药方便将马国辉那顽固的高血压给治好了，感觉他不是开玩笑，终于还是下了决定。田书记，我相信小丹的判断，我现在就陪着你上级医院，要是判断错了的话，我愿意接受任何处分。黄院长，你糊涂啊？怎么还真的听信一个毛头小子的话呢？田爱军也是脸色凝重，不过看到黄岐山也相信丹春说的话，突然就产生了一种濒死感。好，那今天的会议先取消了，我就去一趟上级医院。看田爱军同意了，黄岐山再也不敢耽误，立即让人安排救护车。黄院长，为防意外，你们准备2片阿司匹林，路上要是田叔记心梗真的发作起来，立马给他服用上。小丹，这个阿司匹林是治疗感冒发热的药啊，带这个药没用吧？黄院长，你按照我说的做就是了，要是田书记服用后出了任何问题，我一力承担。眼见丹春如此坚持，黄岐山只能让人去药房取了2片阿司匹林，便急匆匆出发了。
小丹啊，今天这事你做的实在是有些太冲动了。要是田书记只是单纯的肠痉挛，那你可就惹大麻烦了。马厂长，放心吧，冥冥之中自有天意。马国辉看事情已经这样了，便也不再多说了。另一边，在吴彦希的宿舍，何晴、许茂山，你们怎么来了？还有这位是谁？燕西，我今天去供销社买东西，恰巧看到这位杨阿姨也在供销社里。无意中我听到杨阿姨是丹家屯的人，这不你最近跟丹春走得近吗？就打听了一下这家伙的为人。然后呢？跟这位阿姨有什么关系？杨阿姨是他二婶，我担心你被那小子的表面给蒙蔽了，所以就带着杨阿姨来找你了。吴老师，你可千万不要被丹春给骗了。我实话跟你说吧，这小子可会装了，可能在你面前他装的人模狗样的，暗地里那德行，我都不好意思承认是他二婶。吴彦希静静地听着杨桂梅在那里滔滔不绝地数落着丹春，可是丹春的表现和他的描述却截然相反。你说他又懒又馋的毛病，可是他每天捞田螺，大清早便赶着牛车走几十公里路去城里，就这还懒？燕西，我完全是因为咱们都是支教老师，才请了他二婶过来，所以才想要你擦亮眼睛的。是啊，燕西，我也觉得丹春那人表里不一，有些虚伪。更重要的是，他一点素质都没有，毕竟连个高中都没上。是吗？可是他答应我，明年跟我一起参加高考呢。听到吴彦希说丹春还要参加高考的话，顿时许茂山三人都愣住了。吴老师，他连考高中都考不上，考大学怎么可能？还有我告诉你，他还跟村一个小寡妇搞在了一起，这可不是我胡说啊！他们两人的事就是被村长发现了，他还恼羞成怒，将村长给打了一顿，这事在我们村都传开了。吴彦希的眉毛皱得更紧了，他不相信丹春是这样的人，可是杨桂梅说的信誓旦旦，这让他心中没来由有些难过起来。妍希，那个丹春就是个披着羊皮的狼，他就是吃着碗里的，还看着锅里的，自己在村里跟小寡妇好上了，现在又来追求你。听了这么多，吴彦希有些坐不住了，什么话都没说，立马朝着门外走去。徐老师，你看今天这事已经算是成了，你看那钱是不是可以结一下了？之前许茂山就调查了丹春，今天杨桂梅就是被他用10块钱请来演习的。许茂山却是从兜里掏出5块钱扔了过去，杨桂梅低头一看，只有5块钱，顿时他就有些不乐意了。徐老师，你怎的说话不算数呢？不是说好了10块钱吗？怎么就只有5块？那5块钱等他们两人真闹掰了再给你。行了，这没你的事了，自己走吧。吴彦希走出了清水中学，便来到了供销社大门口，站在一棵树下。他知道丹春一般从城里送田螺回来都要去供销社一趟，便在这等着。彦希，你怎么会在这里？是特意等我的吗？对，大春，我有问题想要问你。这时丹春才发现吴彦希现在的态度有点不对劲。怎么了？有什么事吗？那天你跟我说明年一起参加高考，是真的吗？当然了，参加高考一直是我的梦想啊，怎么可能有假？大春，虽然你有想法，但还是要抓紧时间复习。要知道，距离高考也只有半年时间了，你要是有什么不懂的地方，一定要来问我。放心吧，吴老师，我一定会请教你的。丹春开着玩笑地说，可看到吴彦希还是低着头，似乎不单单是担心他高考的问题，仿佛还有别的心事。彦希，你是不是还有别的事情？大春，我听说你跟村里的寡妇有些不清不白，这是不是真的？这下丹春算是知道今天吴彦希为什么这么怪了，毕竟他们两人现在还没有确定关系，要是出了这种事，换作是谁也接受不了。彦希，你该不会说的是英子姐吧？我不知道别人跟你说过什么，但请你相信我。对，就是她。她当年来村里当知青时，嫁给了我一个大哥，只是我那大哥前几年生病过世了，就剩下他们孤儿寡母。现在我田螺的营生又扩大了，所以便想着照顾一下他们。我本来还打算让他和小米今晚也留在家一起吃，要是你介意的话，那我就让他们回去吃。听完丹春的话，吴彦希原先悬着的心立马便落了下来，看见丹春还在一脸紧张地看着自己。大春，我怎么会介意呢？人多吃着还热闹呢。走，还傻愣着干什么？我们进去买点吃火锅的食材。国营饭店巧遇酒厂厂长，我不让位，就找人来让我滚蛋。在吴彦希购买材料的时候，他想到了一个问题。今天吴彦希突然出现在供销社外等着他，并且还问了方英的事，很明显有人在说他的坏话了。看来有人要玩阴的，那好，我也不介意变得腹黑一点。买完食材，他们便一起坐着牛车回去了。回到家里，刚好看到大壮和方英还在收拾田螺，便把方英介绍给吴彦希认识。看到刚刚的情况和交谈中，吴彦希的心也是彻底放心了。在饭桌上，大家对着新奇的火锅都是赞不绝口。对了，大春，你听说了没有？丹春生和刘倩倩的婚事提前了，好像说算命的说后天是个好日子。
听到这话，丹春不由笑了起来。恐怕是刘倩倩的肚子要瞒不住了，便花钱收买了黄半仙，故意将婚事提前了。吴彦希看到丹春的表情，他就想起那天在娘娘山发生的事情。后来大家也怕吴彦希会多想，也没多说，众人又瞎聊了一回，丹春便送吴彦希回去了。在路上，萤火虫纷飞，自行车的链条发出轻微的响声，雨夜风中的虫鸣交织成一首夏日的交响曲。丹春突然想起前世的一首歌，便不由得唱了起来。黑黑的天空低垂，亮亮的繁星相随，虫儿飞，虫儿飞，你在思念谁？大春，这首歌真好听，叫什么名字？呵呵，我就是有感而发，随便哼了几句，名字还没有起呢。这个是你随便哼的？天哪，实在是太好听了！你能不能教教我唱？丹春也没有拒绝，就这样你一句我一句的唱着，半个小时才回到吴彦希的宿舍门口。丹春又小声叮嘱了吴彦希要小心合琴，便离开了。第二天早上，丹春送完田螺后，就碰到了王伟，说高阳要请客去国营饭店吃饭，便跟着王伟去机械厂等高阳了。机械厂门口，丹春在外面等着，王伟便进去找高阳去了。刚好丹春留意到厂子里面机械厂的领导陪着几个外国人，便想到了82年机械厂发生的一件事。这时王伟和高阳也出来了，他们就去了国营食堂。高阳，你们厂里是不是有一台大熊国进口的机器坏了？高阳和王伟顿时神情一怔，要知道丹春可不是他们厂的员工，他竟然知道这事。是啊，咱们厂花了10几万购买了老外的设备，没想到才1个月就出了故障，还要求着这些洋鬼子帮忙修。对了，大春，你咋知道这个事情的？天机不可泄露。看着丹春一脸高深莫测的样子，高阳和王伟都有点忍不住想抽他。高阳，你想不想在机械厂飞黄腾达？听到丹春莫名其妙的话，高阳满脸错愕。单春拉过高阳，便开始将这台设备的故障原因述说了一遍。其实这件事情也是太离谱了，后来还上了报纸，丹春才印象特别深刻。不过也是那些外国人太过分了，大吃大喝玩了2天，然后在图纸上画了一道杠，就要1万。你相信我，等吃完饭后，你回到机械厂，直接去找厂长。我想你要是能在大熊国专家前解决设备故障的问题，飞黄腾达指日可待了。大春，要是真的能解决厂里设备的故障问题，我一定……感谢的话就不必说了，咱们兄弟谁跟谁。这时国营饭店门口走进来一男一女，女子目光在店内打量一圈，落在丹春他们吃饭的那张桌上。杰哥，我想坐在那儿吃饭。红啊，你说在哪吃，咱们今天就在哪吃。小子，这座位我红妹看上了，你们没有眼力劲吗？赶紧滚一边去！听到这种话，王伟顿时不干了。凭什么？这国营饭店是你家开的？那是当然，国营饭店的副主任是我把兄弟，我许世杰在这里想在哪吃就在哪吃。眼见丹春3人没有要离开的意思，男子有些被激怒了。你们还傻站着干嘛？快点去将侯主任给我喊来。徐厂长，这是咋回事？干嘛生这么大火呢？男子便指了指丹春他们。侯老弟，我来你们国营饭店吃饭，我小红妹妹看上了这个位置，你说怎么办吧？明白明白，那位可是江源县酒厂的许世杰徐厂长，你们怎么一点眼力劲都没有？赶紧给徐厂长他们让个座。听到这话，高阳和王伟顿时有些怂了。虽然2人打心里不情愿，但面对肥胖的中海男子是江源县酒厂的厂长，他们还是觉得得罪不起。这时丹春站了起来，大家都是来国营饭店吃饭，都是你们的顾客，凭什么要给别人让座？小子，凭什么？就凭我是国营饭店的副主任，这里我说了算。你们3个人来我们国营饭店，一共就点了4个菜，加起来不到5块钱。人家徐厂长来我们这一瓶茅台都比你们这顿饭钱贵。什么意思啊？侯主任，你们国营饭店是为人民服务的，不是为这些有钱的大老爷服务的。我还真就纳闷了，建国才成立多少年，你就要走老一套的路子，这就是你一个作为人民干部的觉悟。顿时食堂里面的顾客都纷纷附和，眼见自己成了众矢之的，侯学友额头的冷汗都冒了出来。现在请你们3人马上离开，我们饭店不做你们的生意，你们还站着干什么？将这桌上的菜给我撤了。说着，侯学友便率先伸手朝着桌子上的红烧鲤鱼抓了过去。这时丹春大手一挥，朝着侯学友那肥嘟嘟的大脸上呼了上去。这王志刚也刚好来到了食堂。王局长，你来的正好，刚才有人在国营饭店闹事，还敢动手打人，你一定要为我做主啊！顿时国营饭店内的其他顾客都是一脸担忧地望着他们，可丹春只是抬头望了王志刚一眼，便依旧跟高阳2人喝酒。动手打人，怎么回事？打人的家伙呢？就是那小子。王局长，我跟你说，这臭小子可神气着呢，今天无论如何，你都要好好治治他。王局长，
我是县酒厂的厂长许世杰。之前你在交通大队时，咱们见过一面，我可以给侯主任作证。这小子太猖狂了，简直是无法无天。希望你们公安一定要严惩不贷。王志刚看了一眼，发现是丹春和高阳他们，顿时眉头便皱了起来。你说他动手打你是因为什么事？麻烦你说明一下情况。王局长刚上任就遇上命案焦头烂额时，可我却早已知晓凶手所在。你说他动手打你是因为什么事？麻烦你说明一下情况。这时候侯学友支支吾吾的不知道怎么开口。王叔，这姓侯的敢正大光明说出原因吗？我们本来在这好好吃饭，谁知道这两个东西不知道从哪冒出来，非要我们给他们让座。对啊，要是好好说话的话，我们哥三说不定就学雷锋做好事了。可他上来就一副江源县城他最大，就这我们能让？小子，你别血口喷人哈！明明我一开始可是非常有礼貌的询问你们。呵呵，上来就为了自己的姘头让我们滚，这叫有礼貌？要不要让在座的各位给评评理？这小兄弟说的不错，就是那姓许的太霸道了。对，咱们可是人民当家做主的国家，怎么能让这样作威作福的家伙来当干部呢？就是太他娘的不把人当人了。还有那个姓侯的，有点权力就了不起啊，善他事轻的，要是倒退10几年，就这家伙早就被拉出去游行示威了。听着国营饭店内众人的怒骂声，许世杰和侯学友顿时便感觉不好。侯主任，我看小丹这一巴掌打得好啊，省得咱们有些干部平日里作威作福惯了，不将为人民服务放在心里。还有今天的事情，我会亲自等刘主任回来处理。今天就是主任外出开会，他才借机展现一下自己的官威。这次侯学友这下彻底慌了。许世杰看到侯学友的表情，便想开口解释。王局长，你看，许厂长，你跟这位女士的关系不一般吧？要是我没记错的话，你可是有老婆孩子的。听到这话，许世杰额头的冷汗都冒了出来。王局长，你误会了，这是我的秘书，并不是他们想的那种关系。对了，我突然想起来，酒厂还有个会要开，我先走了。许世杰就和女子技术处离开，这女子本来就是他的姘头，只是借着秘书的名头外出而已。这要是被家里的黄脸婆知道，铁定闹离婚。刘主任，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解释你好大的官威，随意将顾客往饭店外赶吗？侯学友，你别以为平日里自己什么德行我不清楚。从今天开始，你去后厨帮忙，撤销你副主任的岗位工作。侯学友顿时觉得天旋地转，一头栽倒在地上。这位同志，多好意思，让你受委屈了。这样吧，今天你们这顿饭免单。那就谢谢刘主任了。王局长，今天的事情辛苦了哈，公安局这么忙，还劳烦你亲自来处理。刘主任客气了，其实原本我来饭店是找小丹兄弟的，实不相瞒，他可是我的大贵人啊。于是王志刚也毫不隐瞒，便将先前丹春帮助他破获粮仓失窃的案件讲述了一遍。听到这里，刘正才恍然大悟，便安排让服务员去安排包厢了。刘主任，你们饭店想不想增加一种新菜？新菜？不知道刘主任近期有没有听到过麻辣田螺这道菜？这可太听过了，这段时间不少顾客来还点过这道菜。后来打听到江源煤矿食堂有这道菜，还深受煤矿工人们的欢迎。本来还想着去那边问一下，难道丹老弟会做这道菜？何止会做，这道菜本就是我教给他们食堂的，不知道刘主任有没有兴趣呢？当然了，最近都越来越多人问了，丹老弟你愿意教，我们也不会让你白教的。教麻辣田螺可以，不过我希望刘主任也跟煤矿和纺织厂一样，田螺由我来供货。刘正才想了一下，立马爽快答应。这时丹春留意到王志刚好像心情不好。王叔，怎么了？刚当上副局长，这就愁起来了。王局也是有压力啊，一上任便碰到了三河公社那起灭门惨案。今天在县委开会时，我就听说了，上面领导要求王局3天之内必须将凶手捉拿归案。听到灭门惨案这4个字，丹春前世那尘封已久的记忆再次被打开了。当年那起灭门惨案可是轰动了整个海东省，找了2个多月，最后才在娘娘山抓到这家伙。好像那家伙还有一把土枪，抓捕10几个民兵还被打伤了。上级领导也是没办法，这么一个穷凶极恶的家伙，要是不及时抓到，谁知道他逃亡过程中还会不会干出丧心病狂的事情来。王叔，凶手绝对没有离开江源县城。丹春的话一说完，王志刚等人便全都抬头望向了他。小丹，你怎么知道凶手没有出江海线呢？实不相瞒，对于卦术我略懂一些。接着丹春故作玄虚说了几句卦术的口语，然后便观察王志刚等人脸上的神情。王叔，刚才经过我一番推算，那灭门的凶犯就躲藏在东南方位，且山林茂盛，水龙环绕之地。难道是娘娘山？丹春顿时心中一喜，默默点了点头。行，那我马上就安排几名公安的同志过去，发动民兵开始搜山。王志刚已经有些等不及了，
放下筷子便立即朝着国营饭店外跑了出去。小的，你真的算准了，那凶犯就藏在娘娘山。不错，那家伙100%就藏在娘娘山里。刘主任要是不信的话，等过几天咱再看。众人又闲聊了一会，丹春三人便准备离开了。和高阳他们几个分开后，丹春又去了供销社购买了一些东西，便回到了家里。看到大家全部人都在，大家都在，我有个事情需要说一下。今天我又拿下了国营饭店，从明天开始，国营饭店也要供应300斤，这样一来，咱们的工作量又要增加了。从今天开始，大壮和英子姐都在以前的基础上各涨1块钱。另外，从今天开始，娘你跟艳红婶子也要来帮忙了，我一人给你们2块钱。安排完后续的工作，丹春就推着车子去清水中学接二妹。大春，我跟别人借了一套高中教材给你。好，谢谢你。对了，燕西，你想不想吃烤鸭？是首都烤鸭吗？太好了，我好久没吃了呢。那好，等周末我请你吃哈。好。在学校门口的角落边，许茂山眼神阴鸷地望着丹春。哼，丹春，我现在弄不了你，我还弄不了你妹妹吗？接着许茂山的目光便落到了丹银秋的身上。我前世的老婆和人准备婚前狂欢，我给她反手来个借刀杀人，让她身败名裂。和吴彦希分别后，他便带着丹银夏回家了。娘，现在大壮一个人忙不过来，我准备去铁牛家一趟，让他也过来帮忙捞田螺。好，那你路上小心。说着，丹春便出门了。丹春刚走到铁牛家门口，竟然听到一阵撕心裂肺的哭喊声。大晚上这是咋了？哭得这么凄惨？就在他准备进去瞧瞧的时候，里面又传来一阵凶狠的咒骂声。丹铁牛，你趴在地上干什么？我告诉你，赶紧拿钱去！听到这个声音，丹春的脸色立马沉了下来。赵大强，你们2个不要脸，欺负人家孤儿寡母的，还是人吗？冷不丁的一声厉喝，吓得赵大强兄弟俩顿时一个机灵。丹春，你给我少管闲事！赵大强，我今个铁牛的事我他娘的还真就管定了，你再动他们娘俩一下试试。看到丹春一副不罢休的样子，赵大强2人直接出手。大春哥，小心啊，快点躲开！只见电光火石之间，丹春一个过肩摔，一个扫堂腿就把2人给撂倒了。丹春你，二强，给我揍他！可是赵二强已经被丹春身上散发出的那股杀气给镇住了。大哥，交给你了，我先走了。看见赵二强跑了，赵大强也不敢再逗留。丹春，你给我等着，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丹春也没有再去追，因为他还等着明天晚上赵大强上演的那一出好戏。大春哥，今天多亏了你，要是你不来，我肯定会被赵氏兄弟2个给活活打死了。铁牛，不用这么客气，且不说咱们都是一个老祖宗，就是一个村的乡里乡亲，我也会帮忙啊。对了，今天我来找你是有正事的。这段时间我在清水河捞田螺，接下来好几个地方都要我供货，大壮一个人忙不过来，所以我便想到了你，就是不知道你愿不愿意过来帮忙。愿意，大春哥，我都不知道该如何报答你，让我今天无论如何给你磕一个。铁牛，我说了你是给我干活的，这钱是你凭本事赚的，不需要归我。放心吧，大春哥，以后我单铁牛就认定你了，你让我干啥我就干啥。与此同时，赵家，老二，你还是亲兄弟吗？扔下我就跑，像你那怂样！你还有脸说我？上次在娘娘山，我屁股上挨了一个千年伤，你咋做的？还不是丢下我跑了？我那是去找趁手的武器。不过这事咱们就这么算了。怎么可能算了？这王八蛋我非要好好教训他一顿不可。而另外一边，回到家的丹春躺在床上却没有睡着，想着明天怎么演好那出大戏。二叔二婶不是天天处心积虑要看自己笑话吗？明天晚上我就给你们一个机会。不过丹春还念在终归是亲人的份上，决定给他们一个机会，以测试他们是否还残存一点亲情。要是他们还残存一点亲情的话，我以后便不会主动去找他们麻烦。翌日清晨，丹春早早便赶着生产队的牛车出发江源城。刘主任，你派食堂的师傅来就好了，怎么还亲自出来了？我这不是怕别人干不好吗？毕竟你可是第一次来送货，我盯着点。丹春点了点头，对于刘正才的印象又好了几分。既然刘正才这么帮自己，我作为回报，就再教国营饭店2道畅销菜好了。想完，丹春便和刘正才说要再教他们一道新菜。刘正才听闻一喜，便把他带到了后厨。其实这道菜在后市内可是流行菜了，甚至有的饭店专门就主打水煮鱼这一道菜。丹春一边做菜，一边跟大厨进行解说。这也太好吃了！小丹，不错，这鱼做的绝了。对呀，真是一绝。刘主任，你们满意就好。不过这麻辣水煮鱼到底怎么样，还要经过顾客的检验。不用了，就这味道，我已经打算将这道麻辣水煮鱼作为国营饭店的招牌菜，我相信肯定能提升饭店的营业额。见刘茂才很满意，丹春也就放心了。2人又闲聊了一会，想到今天晚上还有重要的事要办，
便告辞离开了。第一天干这活，感觉咋样？大春哥还可以，感觉比上山出工分还轻快呢。那就好。大壮，你也过来一下。丹大壮也跑了过来，丹春便将晚上的计划跟丹大壮和丹铁牛讲了一遍。放心吧，大春哥，这事绝对给你办得妥妥的。对，大春哥，我们保证完成任务。行，那就交给你们了。说完，他们便拉着田螺回去了。下午，丹春出门前对着大壮和铁牛使了一个眼色，便骑着单车去清水中学了。铁牛，大春哥今天在清水河跟谁见面了？我怎么远远看到是个女人呢？好像是刘家屯的那个刘倩倩。她这个女人不是明天要跟丹春生结婚了吗？她今天咋会来找大春哥呢？好像刘倩倩说她明天就要结婚了，还有些话要对大春哥说。他们两人好像约了今晚去村外的地瓜窖那里。铁牛，你不会听错了吧？大晚上约着大春哥去地瓜窖。嘿嘿，大壮，你说大春哥和那个刘倩倩不会趁着夜黑风高，在地瓜窖做出那种见不得人的事吧？嘘，你可别乱说。果不其然，在后屋的墙边，杨桂梅把两人的谈话听得一清二楚。只要我将他们两人私会的事情告诉村长，到时候村长肯定会带着人去地瓜窖捉奸。小崽子，这次看你怎么死！等到丹春回到院子里时，大壮和铁牛早已经等候多时了。任务完成的怎么样？放心吧，大春哥，那婆娘已经上钩了，我们亲眼看到她去村长家了。丹春淡然一笑，便招呼两人朝着地瓜窖走去。你们两个在外面堵着路口，其他人跟着我进去。进去之后，别管3七21，见人就打，打坏了算我的。此时，丹春三人已经躲在了离地瓜窖不远的玉米地里，坐等好戏开演了。只因我的建议成功救下田书记，医院院长便想挖我去做专家。就在他们两人结束后，听到外面传来稀疏的声音：“大强，你听是不是有人来了？”倩倩，你别怕，这里晚上肯定没人来。大强，我信你。他们两人完全没有意识到危险已经悄然降临。大家小心，不要发出声音。就在这时，手电筒的光线突然照亮了洞里，看到了两个人影。别照了，别照了！就是那家伙，居然敢做出这么伤风败俗的事情来！乡亲们，给我打！村民拿着锄头、木棍、铁锹如雨点般的落在赵大强的身上。不要脸的女人，明天都要嫁给我儿子春生了，今天晚上还敢跟丹春来干这种事？叔，他不是丹春。都这个时候了，你还要维护丹春那崽子？大家继续都给我狠点！臭小子，让你先前敢动手打我，老子这次就废了你！而杨桂梅站在众人的后面看着，她的心中也是乐开了花。打了一会，大家也都累了，就停了下来。这时，丹家川仔细查看地上的男子。啊，这不是丹春，是赵大强。真的是赵大强？这下刚才动手的村民看到是赵大强，全都慌了。毕竟赵大强可是村里的无赖，而且这家伙心眼很小，睚眦必报。平日里就算是村长对赵氏兄弟都忌惮的。村长，现在咋办呢？就是赵大强这混蛋要是行了，不会找我们算账吧？都一个个全是怂货，不就是个无赖吗？大家一起连夜送他们去派出所。村长，今天这事吧，虽然不是丹春那小子，但不管是谁，那都是给你家春生戴绿帽子啊！怎么都是帮了你？你看在村东那块宅基地的事，滚一边去！没看到老子正在忙着吗？话落，丹家川便招呼村民朝着清水公社走去，只剩下杨桂梅朝着他离开的方向大声咒骂。另一边，躲在玉米地里的三人却都笑抽了。大壮、铁牛，明天我交代的事情都记住了吧？放心吧，大春哥，我们记住了。对，明天我们去清水河捞田螺钱，保准将会让村里老少爷们都知道今晚的事。第二天，丹春在江源煤矿送货的时候，又遇到了江源煤矿的马厂长和县医院的黄院长。小丹啊，这一次多亏了你，要不然的话，田书记的命就保不住了，估计我们医院也要倒霉了。那天晚上，在去市医院的路上，田书记突然肚子疼得更厉害了，而且这一次不仅仅是肚子剧烈的疼痛，胸口也出现了强烈的心绞痛，眼看就不行了。黄岐山和王忠祥顿时慌了神。这时黄岐山想起了丹春交代的那2片阿司匹林，他便将那药片放置在田书记的舌下，才缓解了情况，坚持到了上级医院。黄院长，只要田书记人没事就好。小丹啊，你可真是大隐隐于市啊！不仅治好了老马的高血压，而且还救了田书记一命，简直是华佗在世啊！啥情况这是？听黄院长的意思，丹春还懂医术。黄院长，您过奖了，我这点本事不足挂齿。说实话，我对医术什么的一窍不通。对了，黄院长，上次我说治疗高血压的那个方子，我现在就写下来给你，希望今后能帮助更多的高血压患者。说着，丹春拿起笔，很快便将药方写了出来。黄岐山接过药方，脸上已经乐开了花。
小丹啊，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来我们医院上班？我可以跟上级领导申请，特聘你来医院坐诊。黄院长，多谢您的好意，我这人真不适合上班。相比之下，我还是喜欢卖我的田螺。众人纷纷吃惊，没想到丹春会拒绝。毕竟在医院上班，不仅福利待遇不错，社会地位也高啊。再怎么说，比农村摸田螺强吧。黄岐山见丹春不愿意，也不再强求了，又简单闲聊了几句之后，丹春便赶着牛车离开了。刚到国营饭店，丹春便看到高阳和王伟两个家伙咧着嘴从里面走了出来。大春啊，你真是神了！昨天我回到厂子里，直接找了厂长，说我能解决那进口设备的故障。那你就当着那洋鬼子的面排除了故障，打了他的脸了。不错，我就按照你说的故障位置打开了设备，然后将故障给解除了。对啊，你这次可真是帮了高阳大忙了，他解决了那台设备的故障，我们厂长直接提拔他当车间主任了呢。丹春看着王伟羡慕的眼光之下，却掩藏着些许落寞。毕竟他跟高阳同一年进入的县机械厂，现在都成车间主任了，他还是一名普通员工。大伟，你别急，先好好倒腾你的供应票，再过2个月你就从机械厂辞职，哥带你干一份1天100块的大事业。听见丹春的话，王伟顿时觉得满眼都是金币在飞舞。就在这时，国营饭店的刘主任也走了出来。小丹啊，你教我们饭店的那道水煮鱼实在是太受欢迎了，你知道吗？单单就昨天晚上，这道水煮鱼就卖出了100多份，今天起码能卖500多份。丹春微微吃惊，原本他今天还准备再教国营饭店一道特色菜呢，看这架势，还是先算了，等水煮鱼火爆一段时间再说吧，要不然的话，恐怕国营饭店的厨师都要累跑了。今天中午你可不能走哈，我一定要好好答谢你，还有这2位兄弟也一起哈。刘主任，等改天吧，我今天村里还有点事要处理，不能久待。那好，你有事我也不强求，这样吧，等什么时候王局长忙完了，喊上他一起。丹春和他们3人告别，就骑着牛车回去了。今天他照旧先去了一趟清水供销社，准备买点好吃的回去。一进入供销社内，他便听到几个人围在一起，正谈论着昨天晚上刘倩倩偷人被抓的糗事。看样子刘倩倩和赵大强偷人的事情已经传遍了整个清水公社。买完东西，丹春赶着牛车经过刘家屯时，恰好看到张桂英跟田素娥扭打在一起。你们家刘倩倩就是个海王，明天都要跟我儿春生结婚了，她竟然还跟赵大强去钻地瓜窖，真是不要脸到家了！今天你必须将我们家给的彩礼退回来。呸！张桂英，是你们先退婚的，那彩礼凭啥还给你们？我们家倩倩可没提退婚的事，想要拿回彩礼没门。看到这里，丹春冷笑一声，便赶着牛车走了。刚走到家门口，便看到赵二强气冲冲地朝着丹大海家里走。重生1982年，当我得知妹妹在学校受辱，心中燃起了一股怒火，是要为妹妹讨回公道。看到赵二强去了丹大海家，丹春只是笑了笑，便直接回家了。大壮，我先去接二妹放学了。好嘞，大春哥。小夏，你这是怎么了？大哥，我没事。招娣，银夏在学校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大春哥，银夏被体育老师欺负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今天银夏来月事，体育老师不但不相信，还逼着银夏跑800米，结果跑到一半的时候，银夏就晕倒了。体育老师居然还说他是在装的。招娣，告诉我你们班体育老师是谁？是许老师。听到老师姓许，还是教体育的，丹春的火更是烧到了天灵盖。清水中学也就一个老师姓许，许茂山。许茂山，看来之前的教训还不够是吧？居然敢欺负我妹，今天我废了你！许茂山，你个混蛋！丹春，你个混蛋，居然敢在学校动手打人！丹春，你干什么？就算因为燕西的事，你跟茂山不对付，可是你也不应该在学校打人啊！就是这里是学校，不是你要唬严威的地方。对，赶紧给许老师赔不是，要不然我们去找公安了。丹春也不管，继续胖揍着许茂山。几个老师便急冲冲的出去找警察和吴彦西。大春，这是咋回事？燕西，我看这小子就是因为你，所以才来打茂山的。肯定是这样的，可是这段日子我连你面都没见着，都是待在学校里兢兢业业给学生们上课，可是他却无缘无故上来便动手打我。我告诉你，丹春这是没完。许茂山，你敢做不敢认。燕西，今天二妹来例假肚子疼，找他请假，这个混蛋不但不批假，还让他跑800米。听到丹春的话，刚刚帮许茂山说话的老师都愣住了，他们原本还以为是因为吴彦西呢，没想到居然是他二妹的事。茂山，你怎么能让一个来例假的女生去做那么剧烈的运动呢？这可是会出事的。我哪知道他妹妹来了月事，我还以为他是装的呢。恰在这时，2名公安从外面走了进来，正巧看到了丹春打人的一幕。住手！
小子，你公然殴打老师，现在立即跟我们走一趟。听到警察要抓丹春，吴彦希连忙走到2名公安的面前，解释起了丹春打人的缘由。听完之后，2名公安对于许茂山的做法也很是不耻，居然让来例假的女学生去跑800米，简直是枉为人师！你现在也得跟我们走一趟。原本听到丹春要被带走，还在幸灾乐祸的许茂山立马傻了眼，没想到这次居然连他自己也要被带走。你们2个跟我走吧。燕西，没事的，我不过是跟警察同志们聊聊天，晚上就回来了。呵呵，还想着今天晚上就能被放回来。清水派出所的所长可是我旧的同学，丹春，这次你有苦头吃了，这次不让你蹲几天，我跟你姓。警察同志，你们的徐所长今天在所里吗？听到这话，丹春顿时感觉不妙，看样子许茂山跟这所长认识啊，准不好要在暗地里给我扣帽子。同志，能不能麻烦你一下，借用你们所里的电话，我想打个电话。你打电话干什么？是这样的，我每天都要给国营饭店送田螺，谁知道今天出了这档子事，眼瞅着天就黑了，我这田螺明天够呛能准时送去了，所以我给国营饭店的刘主任打个电话，提前说一声，要不然的话，人家明天还傻乎乎的等着我的田螺下锅，这不耽误生意了不是？那行吧，抓紧时间。你好，这里是国营饭店，你是哪位？刘主任，是我，清水公社的小丹。是这样的，今天我跟别人发生了点冲突，被带进公社派出所了，明天的田螺可能无法按时给你们送到了，实在抱歉哈。还有，这是你等帮我转告一下咱们一起吃饭的老王。一起吃饭的老王，那不就是王志刚吗？不好，小丹看样子是遇到麻烦了，所以才会让我找王志刚。不行，我得赶紧找老王。过了一会，许茂山终于找到了徐维山，最终他还把许茂山喊进自己办公室了解了一下情况，毕竟是老同学的大侄子，能照顾的还是要照顾一下的。徐叔，你一定要为我做主啊！那小子抱了我几百下千年杀，我的菊花都盛开了。那一回你就说感觉自己的肋骨断了，让这小子赔个20-30块的医药费出来，算是给他个教训。行，徐叔，我听你的，最好再让他进去关几天就更好了。等下按照我刚刚说的做就行了，剩下的交给我，你先出去吧。就在许茂山离开办公室后，这时桌子上的电话铃声响了起来。你好，这里是清水派出所。许维山是吧？我是王志刚。啊，王局长，这么晚了，有什么指示？你们派出所是不是抓来清水公社一个叫丹春的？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王局长居然认识那个叫丹春的小子，还好提前接到了王局长的这个电话，要不然这要是动了那小子，那我可就吃不了兜着走了。事情到底是怎么样的？说。王局长，是这样的。徐维山也不敢隐瞒，一五一十的将事情给王志刚说了一遍。徐所长，这许茂山作为人民教师，能做出欺负学生的事情，我看其他方面肯定也好不到哪里去，你一定要好好查查。至于单纯动手的事情，就不劳烦你们清水公社派出所了，我会亲自处理。好的，我明白了。挂了电话，徐维山深吸几口气之后，便就去了丹春和许茂山所在的房间。赵叔，你来了。闭嘴，不要乱扯关系，谁是你赵叔？重生1982年，因为我为了给妹妹报仇，送了男老师几个千年杀，而被公安带走，村长就趁机在村里抹黑我。徐叔，你来了。闭嘴，不要乱扯关系，谁是你徐叔？看见徐维山的态度，许茂山仔细一想，恍然大悟，以为他是故意装作不认识自己，好避嫌。警察同志，是这个家伙无缘无故跑进学校打我，你看把我肋骨都打断了。你肋骨压根一点事都没有，请不要夸大事实，要不然的话，你就构成恶意敲诈了，明白吗？这一下，许茂山是彻底迷糊了。先前不是都在办公室说好了吗？到时候他就这么演，然后让丹春掏钱，咋又变卦了呢？徐叔，不是你跟我讲要这样说的吗？闭嘴，我跟你不认识，不要乱扯关系。还有你的问题我已经了解清楚了，居然敢让一名来例假的女学生去跑800米，身为人民教师，你还有没有师德？徐叔，你刚刚不是这样说的。你给我闭嘴！针对你的行为，我已经让人去学校好好调查一下了，看看你在学校里还干过什么缺德事。这时，许茂山彻底慌了，他看得出这徐维山压根就不是在演戏，他这是要整自己啊！许茂山，我可提醒你，要是你主动交代的话，还算你坦白从宽，争取宽大处理。但倘若被我们查出来的话，那什么后果，你自己好好想想。许所长，我能不能打个电话？打什么电话？我们所的电话早就坏了，打不出去，是不是小丹同志？看来是王志刚找过他了。徐所长说的不错，我刚准备找我那姓王的朋友，
都打不通电话呢。许茂山，我再给你10秒钟的考虑时间，过了点，就算你想主动交代，我们也不听了。终于，许茂山坚持不住了，他将自己先前的所作所为全都说了出来，不止霍霍吴彦希的事情，还有占乡下女老师的豆腐，还有强迫女学生等等，可谓恶贯满盈。给我将这小子铐起来，等候处置。丹春同志，今天的事情让你受累了哈。现在许茂山已经被我们抓起来了，这家伙犯了这么多事，揍他都是轻的，你这是为民除害呀！徐维山害怕被丹春穿小鞋，努力地讨好着他，还亲自将他送出派出所。然而，丹春不知道的是，他被公安带走的消息已经在整个丹家屯炸开了锅。你们看到没有？投机倒把是没有好事的，这不还是被抓了？到时候还要怎么判？所以你们不要学他，老老实实听从我的安排，赚工分，知道没有？此时，丹春刚回到家门口，就看到了丹铁柱居然在家里走出来。大春，你怎么回来了？村长不是说你卖田螺，涉嫌投机倒把，被抓去公安局了吗？看来村长是想着借机抹黑我呀。铁柱哥，我没事，只是打了一个人渣一顿，配合公安同志回去聊聊天而已。现在那个人渣已经被抓了。没事，那就好。对了，大春，你之前让我查的事已经有结果了。按照这3年生产队粮食的收成记录，每年全村分配后，在抛区上交公社的，仍旧存在2万多斤小麦的缺口。这3年起码有7万斤的粮食不知去向。这单家川干的是人事吗？铁柱哥，不用恼火，等明天下午咱们一起去公社举报单家川，到时候他村长的位置必定是干不成了，而且说不定还要加2台缝纫机呢。大春，还是你脑子好使，这事就听你的。翌日清晨，丹春跟往常一样去江源县城送货，到了下午便和铁柱在公社集合。黄书记，我是丹家屯的生产大队长丹铁柱，有个情况我想要跟你反映一下。哦，我知道你要反映的是什么情况。黄书记，这是我们大队3年来粮食的收成情况，但我发现这收成跟我们村实际发的口粮数量有较大出入。铁柱啊，你反映的问题我已经知道了，这样吧，等我调查完了弄清楚真实情况再给你答复。依我看未必是这样的，或许有些真实情况你们不了解，你们先回去吧。看起来传闻不假，丹家川跟眼前这个清水公社的一把手的确关系匪浅啊。黄书记，难道处理我们村口粮被倒卖的问题，你就准备这样不了了事了？小伙子，事情没有调查清楚之前，话可不要乱说。我知道你们年轻人做事着急，但公社有公社的处理流程和规章制度。我不是要回去派人去调查一下这件事情吗？万一真的是你们算错了，岂不是冤枉了家川同志了？丹铁柱，你小子带着丹春在公社闹什么？快点滚回村里去！丹村长，你来的正好，这2位是你们村里的吧？他们怀疑你倒卖生产队的口粮。来，你过来解释一下。铁柱，你小子竟然还敢怀疑村里的口粮被倒卖了！我告诉你，村里的口粮除去年底分给社员，剩下的都给了公社进行统一分配的。铁柱同志，家川村长说的不错嘛，你们丹家屯这2年是丰收了不假，像汪家沟很多村子都遭害，所以我们清水公社才会将丰收村多余的口粮统一调配的。黄书记，既然你说我们村的粮食被公社统一调配给去年欠收的村子了，那好，我们让这几个村的大队长也统计下他们的粮食生产和年底口粮发放情况，到时候真相究竟是什么，不就一清二楚了？对，正好跟汪家沟的大队长汪刚熟识，我现在就去他们村找他。2人看丹春他们现在就要去调查，顿时吓了一跳。丹铁柱，你是要反了天吗？粮食是公社统一调配的，你难道是不相信我这个公社书记，还有不相信公社吗？让我看一看是谁质疑公社。田书记，您来了啊，快先进屋子喝杯茶。这2个人就是来公社闹事的，我一会就让人给轰走。看到来的是田爱军，丹春心中却是乐了起来。本来还想着黄海林不处理丹家川倒卖粮食的事情，就去县委，呵呵，现在看来是省了。黄书记，我们是来跟公社反映情况的，怎么就变成闹事了？难道领导们不让我们这样的乡民说话了？要是这样的话，我看这领导当的也不称职啊。你们是来反映情况的吗？我都清清楚楚的解释过了，你们还要胡搅蛮缠，你们还继续闹事，我真给派出所打电话将你们抓起来了。田爱军看见说话的丹春，就是那位在县人民医院救过他一命的人，顿时也来了兴趣。重生1982年，因为村长想要陷害我，我凭借前世记忆，提前收集证据举报他。不，这是怎么一回事？田书记，我们只是怀疑这几年村里大队剩余的粮食被村长给倒卖了。你要是不信的话，这是我们统计好的数据。田书记，你千万不要相信他们的话，这纸上的统计有问题。对，田书记，我们村里的粮食那可是严格按照上级规定处理的，绝对没有问题。他们2个就是故意找茬罢了。
照查，老黄，你作为公社一把手，社员们提出自己的质疑，你就应该好好核实一下。行，既然你不想核实，那我来给你核实。小张，你现在立马给我查查上面统计的数据对不对？是的，田书记。10分钟后，张秘书急冲冲地跑了回来。田书记，根据这上面统计的数目，丹家屯近3年来的确每年都存在2万多斤的亏空。老黄，你现在来给我好好解释解释。田书记，这个也许是。黄书记，你先前不是说村里剩余的粮食上交给公社，然后公社统一调配给那些收成不好的村子吗？既然如此，咱们一起去那几个村子问一下不就好了？黄海林，我记得去年问你调拨粮食的事情，你可是信誓旦旦地告诉我，你们公社是一点办法都没有。现在这又是怎么一回事？田书记，我错了，这粮食被我一时鬼迷心窍给倒卖了。哼，黄海林，我看你的胆子真是肥了，连老百姓的口粮都敢倒卖。小张，立即给纪委打电话，好好的查一查他们。听到纪委的人要来，黄海林和丹家川再也坚持不住，一屁股瘫倒在地上。小丹同志，我们又见面了，上次多亏了你，要不然的话……田书记，客气了，我那天也是凑巧，举手之劳而已。你这么说可就太谦虚了，我可是听岐山说过，你的本事可牛得很呐。对了，车里我还带了一些礼品给你，本来还想着去北面几个村子考察完之后，去你家亲自拜访呢。既然在这看到了你，那现在你就带回去。田书记，你的心意我心领了，不过这礼品我是绝对不会要的，你还是带回去吧。对了，田书记，倒卖粮食的事情你还是要查查粮管所那边。扔下最后一句话，丹春这才拉着铁柱大步走出了公社。大春，你咋还认识这田书记呢？没啥，就是凑巧救了田书记一命，就认识了呀。铁柱哥，先不要管田书记的事情了，我问你想不想当村长？铁柱顿时被丹春的话弄得满脸惊讶。我不是。大春，你这是跟我在开玩笑吗？铁柱哥，你放心，我说你能行就肯定可以。另外，铁柱哥，接下来出山时，你抓紧将咱们村的土地、农具和牲口给统计清楚。统计这些玩意干嘛？我估摸着秋收之后，大集体生产的形式便会彻底取消了，到时候咱们江源县也会跟凤阳小岗村一样，实行农村土地承包责任制了。难道咱们也会实行包产到户？大集体生产的形式很快便要被抛弃了，现在你就按照我说的，全都统计清楚，到时候一旦上面下来政策之后，立马组织村民抓阄，咱们村率先实行包产到户，便会成为江源县的典型。而你作为村长，后面的就不用我说了吧。想到这里，丹铁柱便不想走路，他立即拉着丹春回村。回到村里，丹春又将丹家川倒卖口粮的事情说了出来，然后便交代大壮和铁牛去村里和山上转悠一圈。他喵咪的，丹家川当的是什么狗屁村长，居然还将咱们的口粮倒卖！去年我们家最后都没粮食了，顿顿吃土豆充饥，现在我看到水煮土豆就两眼发黑。丹家川，你个丧尽天良的畜生！大伙辛辛苦苦的收成，居然被你私自卖了！怪不得你家春生定亲能拿出3转1响32条腿的天价彩礼，感情是靠倒卖大队的口粮赚的黑心钱。别他娘的做缩头乌龟，给我们滚出来！铁柱哥，是你站出来安抚村民的时候了。当即，丹铁柱恍然大悟，合着丹春故意整这么一出，就是要给他一个抛头露面的机会，便对丹春点了点头，就走了进去。望着丹铁柱走进院子之后，丹春便和大壮他们离开了。你两个臭小子老偷瞄我干啥？哥的脸上有花吗？大春哥，丹家川这事你早就已经谋划好了吧？前2天你还说让他干不成村长呢。不错，我说了，他不让我好过，那他这村长就一定当不成。大春哥你真厉害！对了，大春哥，听刘家屯的人说刘倩倩自从之前那件事之后就不见了，这是自寻短见了吗？哦，听了大壮的话，丹春有点惊讶。难道他是要去找前世那个男人了吗？前世没看清那男人的样貌，这一世我一定会让你们整整齐齐。没事，不用管他。第2天周末，丹春约好吴彦希一起去县城送货，顺便去供销社采购。然而等丹春进来之后，二话不说就开启了疯狂采购的模式，彻底让这些女售货员们惊呆了，连吴彦希都有点呆住了。彦希，不然你先去服装那边看看，我这边还要一会。好的。在不远处，有一个人一直盯着他们2人。丹春之前要彩礼的时候那么小气，现在带着别的女人居然这么大方。只是看到吴彦希走向了服装区，刘倩倩一脸的愤怒很快变成了一脸坏笑。只见吴彦希被刘倩倩故意绊倒，把刚刚挑选的裙子和衣服给扯破了。丹春听到吴彦希的叫声也跑了过来，只是丹春看到刘倩倩和她穿着供销社的衣服，顿时吃惊。看来是刘倩倩背后的男人不简单啊，要不然的话，就凭刘倩倩一个乡下来的丫头，怎么能在县供销社这样的单位干上售货员呢？哎呦，你怎么就这么不小心呢？无故损坏了我们供销社的东西，
那可是要按价赔偿的。没有，明明就是你刚刚故意把我绊倒的。呵呵，谁看见了？反正我告诉你们，现在2件衣服都被撕破了，我们供销社已经不能售卖的，你们就必须按价赔偿。燕西，你别理会他们，就当他们说的话统统是在放屁，这事情我来处理。别废话了，赶紧赔钱，拿着这2件衣服滚蛋！行，要想让我们赔钱，那你拿出证据来。谁说是燕西扯破的？明明就是你们供销社挂了2条破裙子，在这准备讹人罢了。单春，你重生1982年，我在供销社采购，却被供销社员工联合主任故意刁难，还让公安把我抓走。单春，你怎么回事？大白天时在我这吵吵闹闹的。韩主任，你可是要为我做主啊！那个女人扯破了咱们2件连衣裙，我让她赔偿，可那个男的非但不赔，还动手打我。听到这话，男子立即抬头朝着丹春和吴彦西看了过去。小子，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弄坏了我们的衣服还敢动手打人，胆子不小啊！你是县供销社的主任韩为民？不错，我就是县供销社的主任韩为民。既然知道我是谁，那就赶紧掏钱。另外，你动手打了我们的倩倩同志，立马给他赔礼道歉，还要赔20块的医药费。韩主任是吧？你这不闻不问就叫我们赔钱，这事本来就他有错在先，所以今天我还真不赔。那你会把我怎么样呢？小子，你今天要是不赔钱，我就只能叫公安了。叫公安？好，我倒要看看公安来了，是谁有理。见状，韩为民便走去办公室拨打了江源县公安局的电话。大约10分钟后，供销社外响起了一道急促的刹车声，2名身穿公安制服的男子走了进来，为首的正是王志刚。发生了什么事？王局长，这么点小事您咋还亲自来了？对了，我们供销社刚到了款红山茶香烟，您可要好好尝尝。烟的事情一会再说，先说说今天是咋回事吧。韩为民便添油加醋地将刚才的事情给讲述了一遍，当然了，还不忘把丹春说的嚣张跋扈，而且还不将他们公安放在眼里。哦，那他们人在哪里？他们说的人就是我，这本来就是供销社的问题，他们的售货员故意办了我朋友才扯坏的衣服，要赔也是他赔。王局长，你瞧瞧，这小子太嚣张了吧！自己损坏了我们供销社的连衣裙，居然还想着将屎盆子扣在售货员的头上。你们公安一定要好好教训一下他，让这小子长长记性。韩主任，你是在叫我们县公安局做什么？小丹，你跟我好好说说今天究竟是怎么一回事。王叔，你想不想再立一功？小丹啊，你又算出什么了？你快说说我要怎么立这功。王局长，你可别被这家伙给拐偏了，他就是故意转移话题。王叔，将这家伙抓起来，你这次功劳便没跑了。难道那件事情真的被人给发现了？绝对没有这个可能。那天晚上周围也没有人，他怎么可能知道？臭小子，你少血口喷人！我为供销社兢兢业业，一向都遵纪守法，岂是那种作奸犯科之辈？小丹，你让我们抓韩主任，为什么？为什么？在我说之前，我想要问韩主任一个问题：当年你跟孙中华的关系不错吧？小子，孙中华我当然认识了，我们一起在供销社共事多年，我岂会不认识？你今天提一个过世的人干嘛？韩主任，你真的不知道我为什么要提过世的孙中华吗？2年前，要不是你趁着他喝醉之际将孙中华从护城河堤推下去，想必现在还轮不到你做县供销社主任的位子吧？这小子怎么知道的？没事，就算这小子知道了又如何？他肯定没有证据。小子，饭可以乱吃，话不可以乱讲。你说我将孙中华推下了河堤，有证据吗？要是没有证据的话，王局长，你可要为我做主啊！证据我当然有。韩为民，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当天你将孙中华从河堤上推下去时，我恰好看到了。当然了，现场除了我之外，还有一个家伙，他叫高世林，应该是住在县东城那块，是个无业游民。听到丹春说还有一个人看见，旁边的公安一下子就窜了出去，而韩为民也没了先前的嚣张，他额头的冷汗都大把大把的掉落在地上。这时，刘倩倩还没有眼力劲的走到他身边。主任啊，现在不应该处理损坏连衣裙的事情吗？怎么扯到你杀人了？我看肯定是丹春故意栽赃陷害，你可是身正不怕影子。我到呀！韩主任，你……韩为民不是傻子，今天这事情他现在算是看明白了，应该就是刘倩倩和丹春有旧怨，所以他才故意来这么一出。你给老子过，你被解雇了。韩主任，麻烦你跟我们走一趟吧。王叔，我还有事要问一下这家伙。韩主任，
有个问题我想要请教一下你，是谁让你帮忙将刘倩倩给弄进供销社的？虽然韩为民此刻心中对丹春愤恨，但是更恨刘倩倩和她背后的男人。要不是他们，他也不会落得如此下场。是县酒厂的厂长许世杰，是他找我给刘倩倩安排个工作。许世杰，难道刘倩倩背后的野男人就是他？小丹，这次你可是又送了我一记大功啊！别的我就不说了，我先把人带回去了。明天我们去老刘那里好好吃一顿。大春，刚刚的事，其实今天就是巧合罢了。有一次我来县城，恰好在大街上撞见了喝醉酒的高诗林，这家伙一直在说胡话，其中便提到了韩为民推人落河的事情。当时我还以为这小子就是信口开河罢了，没想到今天在供销社遇到了韩为民，情急之下我便想着唬一唬这家伙，结果你也看到了，居然是真的。丹春把吴彦希送回学校后，又去找了王伟。大伟，帮我去盯一个人。盯人？谁？你也认识县酒厂的厂长许世杰？就是那个在国营饭店嚣张不得了的家伙吗？对，就是他。你先从厂子里请几天假，就盯着这家伙，只要他领着那个秘书出厂私会，你就立马去通知他老婆。我明白了，你是想要他老婆去捉奸吧？到时候将那家伙堵在床上，哈哈，那就有精彩好戏看了。理解完全正确，本来这是应该我来干，但我不在现场，有些不好使。当然了，你请假这几天，我给你双倍工资。大春哥，是兄弟的话，就别跟我提钱，这事就包在我身上。许世杰，你放心，现在先收点利息，等那件事发生后，再好好跟你算总账。你不是县酒厂的厂长吗？那我就先让你当不成这个厂长。重生1982年，我意外发现前世的仇人，知道他带小蜜去招待所，我通知他老婆，这不过分吧？杰哥，你重新再给我安排个工作嘛，要不然我去酒厂上班吧。那样的话，你要是想我了，随时都能找我。挖草，嫌我死得不够快啊！酒厂本来就安排了一个秘书，这要是把他再弄进去，被家里那肥婆知道，我还不是要绝户了？不，酒厂还是算了吧。杰哥，怎么不行呢？刚刚你可是还喊人家小甜甜呢，让我进去上班，还就一句话的事，你还是不是县酒厂的厂长啊？我他娘的是酒厂的厂长不假，但酒厂也不是我家开的。还有，老子好不容易将你弄进县供销社去，那工作多好啊！可你呢，干了半个月不到就被人给撵了，不光自己被扫地出门，还把老韩给害了，你活脱脱就是个扫把星。那能怪我吗？都怪丹春，他就是我的克星。韩主任的事情关我什么事？是丹春举报他杀人的。丹春是不是丹家屯的？对，就是丹家屯的。这是跟老子有仇啊！之前在国营饭店借着王志刚在，让我难看，又把我侄子茂山给弄进去了，现在又搞老子女人。好，老子不好好收拾你一顿，你他娘的不知道马王爷有3只眼。沉思了半天，许世杰想到了一个计划，他立即伏在刘倩倩的耳边低语了几句。谁知道刘倩倩听了之后，却是惊恐地瞪大了眼睛。杰哥，你说什么？让我去国营饭店的田螺里投毒？万一要是吃死人咋办？我可是要吃花生米的。怕什么？我到时候给你的是拉肚子的巴豆粉，又不是毒药。可是……没什么可是，你要是办成了这事，让丹春那小子好好得到教训，我就答应你，肯定将你弄到酒厂上班，到时候你天天守在我身边，这不正是你想要的吗？听到许世杰的这个承诺，刘倩倩终于放下了心中的那份担忧，郑重地点了点头。呵呵，巴豆粉我才没那么傻，不下猛药怎么能出这口气？等下就去买2包耗子药，让刘倩倩找机会将耗子药投进炒好的田螺里，到时候出了事，那丹春和刘正才都难辞其咎。刘倩倩也要吃花生米，简直是一箭双雕啊！第二天，丹春送完田螺，就和王志刚他们去了国营饭店。小丹，你这卦还真厉害啊！昨天把高士林带过去一问，韩卫民就全都交代了，这刚上位就破了大案，上面的领导可是给我一顿夸。碰巧罢了，而且这功劳不照顾自己人，还能给别人吗？小丹啊，你不厚道啊！老王是自己人，我就不是自己人了。你帮了老王那么多次了，怎么也要赠我2句吧？好，等下再给你弄份新菜，保你大卖。那就谢谢丹老弟了。还有，是不是也赠我2句？丹春便点了点头，然后伸出右手装模作样的掐算起来。2分钟后停止了掐算，然后一脸凝重地望着刘正才。从卦象上来看，你这一卦属于剥卦，卦象是坤地下艮山上，往往预示着近期你会有血光之灾。小丹，我这血光之灾是什么？难道是有人要害我？对，你这血光之灾更加倾向于无妄之灾，而且这场无妄之灾还是跟国营饭店有关。顿时刘正才的脸色煞白，
甚至额头都渗出了冷汗。就这2天的事，刘主任务必看好后厨的每一个人，尤其是那种近期有异常举动的员工，尤其是小米粥。小丹，今天我就先以茶代酒，提前谢谢你了。等这次老哥我真的能顺利渡过难关，到时候好好安排一顿。丹春刚出大门，便看到王伟急匆匆地跑了过来。大伟，怎么有情况了？大春哥，许世杰那家伙带着秘书去了县招待所。丹春听后顿时眉头一喜。大伟，你将许世杰家的地址告诉我，我去通知他的婆娘。你去通知那个刘倩倩，就编个谎话，说许世杰在县招待所给他重新安排了一个工作，让他赶紧过去。王伟应了一声，告知了许世杰家的地址，骑上自行车便朝着刘倩倩住的地方赶了过去。眼见王伟走远了，丹春也朝着许世杰家赶去。来到许世杰家门口，丹春看到院子里一个女人正在洗衣服，便朝着里面扔了块石头。哪个瘪犊子乱扔石头？你家男人正在县招待所搞破鞋。果不其然，听到丹春的话，许世杰的婆娘的骂声戛然而止。很快，丹春便看到他匆匆忙忙锁好了大门，拎着18米的大刀朝着县招待所的方向跑去。说，许世杰那狗东西在哪个房间？不好意思，我们不能随便透露。你个小丫头片子，不要跟我说什么规定，赶紧告诉我，要不然的话，老娘抽烂你的脸。姓许的同志在招待所2楼最西头的屋子。听到这话，许世杰的婆娘狠狠地瞪了小姑娘一眼，便拎着棍子朝着招待所2楼大步走了上去。谁他娘的！许世杰愣了一下。阿兰，听我解释。只见许世杰的婆娘朝着他们轮了过去，而许世杰趁自己的婆娘收拾女秘书的空档，便从房间冲了出去。这时刘倩倩正准备问服务员许世杰在哪，只是这时许世杰也刚好在楼上跑了下来，看见刘倩倩在前台，顿时便火了。怪不得今天跟女秘书来县招待所开房会被家中的母老虎发现，原来是刘倩倩这个贱人搞的鬼。许世杰还二话不说，就给了他一个大补刀，看见母老虎下来了，转身就跑。原来你也是许世杰在外面嘎胡的狐狸精，看我今天不抽死你！而胡同里的丹春和王伟却是笑弯了腰，尤其是看到许世杰那狼狈的样子，笑得肚子都有点疼。大春哥，你这法子高，实在是高，有18层楼那么高啊！行了，别吹了，好戏也看完了，走吧。重生1982年，我凭借前世记忆，提前预知有人要在国营饭店下药，谁知居然让我躲过了一劫。第2天，在县城刘倩倩的出租屋里，杰哥，你为啥又打我？抽你是因为你蠢，你也不好好想想，就算是我给你安排工作，能让别人通知你，我不要脸的吗？我问你，来通知你的家伙长得是什么样子？那人看起来也就20来岁，模样挺好看的，背了个绿色机械厂的包。想了一下，许世杰的脑海中便浮现出一道身影，他想起来了，前不久在国营饭店时跟丹春在一起的2个年轻人好像就是机械厂的。你们几个小崽子居然跟我作对，老子绝对饶不了你们！说着他就拿出了早上准备的药交给了刘倩倩。刘主任，这个就是新菜品的配方，你们可以试试，不过客户能不能接受我可不敢保证。小丹，只要是你的菜，肯定没问题。就在丹春教他们凉拌凉皮的时候，刘倩倩偷偷来到了后厨。丹春，这次看你怎么嘎。谁知道就在他准备往装田螺的大盆里撒着巴豆粉时，却被回来的吴三秋给撞上了。你是谁？你想在田螺里面加什么东西？大哥，我错了，求求你不要告发我，只要你不告发我，我怎么都可以。真的什么都可以吗？说完他就拉着刘倩倩去了出租屋。既然吴三秋在国营饭店的后厨干活，为何不让他去帮忙下药呢？他本来就是国营饭店后厨的工作人员，天天泡在厨房里，要是他偷摸往田螺里下点药的话，肯定没人会发现。吴大哥，你就好心帮妹妹这一次吧，那个送田螺的丹春就是个负心汉，他都要跟我成亲了，没想到却看上了公社中学的支教老师，我心里有恨啊。小倩倩，你放心，这个忙我一定会帮你，你把药给我。刘倩倩大喜，立即从自己的裤兜里将许世杰给自己的药包拿了出来。吴三秋闻了闻，吴大哥，你别怕，这就是巴豆粉，不是什么害人的药，我就是让丹春那个负心汉好好尝尝教训，搅黄他的田螺生意而已。这不是耗子药，为什么他说是巴豆粉？算了，反正老婆都跟别人跑了，我也不想活了。翌日清晨，丹春去县城送田螺了，很快便到了国营饭店。丹老弟，你来啦！很快丹春就看到了桌子上的小米粥。刘主任，今天厨房熬了小米粥。
天天都是白米粥和玉米糊糊，客人早就吃腻了，所以今天我让厨房整点小米粥。怎么了，老弟？难道你也想喝小米粥？那一会你送碗货来这吃饭，老哥我给你留2碗。我不是这个意思，今天你一定要好好盯着这锅小米粥，凡是经手过小米粥的家伙，一定看好了。放心吧，我今天就是不拉不尿，也会寸步不离看好这锅小米粥。刘主任，你可不能盯得太过明显，要是你一直守着这锅小米粥，那家伙还怎么做手脚？万一他再打别的菜品咋办？你只有一双眼睛，总不能将国营饭店的菜品都能盯住吧？刘正才听后恍然大悟，丹春又交代了几句，这才离开了国营饭店。丹春送完2个厂子的货，便往国营饭店赶去。方师傅，你休息下，我来捞田螺就好了。行，我这一上午都没捞着出去撒泡尿，麻辣田螺就交给你了。吴三秋看了一下没人，便把药包拿了出来。就在他将药包打开一半时，没想到突然一只手从身后伸了过来，紧紧抓住了他的手腕。干什么？我问你，这药包里装的是什么？药包里就是赤脚医生给我开的普通药粉，我这几天尿有些发黄，所以就让赤脚医生给我开了点药。你们去打电话报警。还有老方，你看下药包究竟是不是他说的一样？这是耗子药。一听到方师傅口中说出这句话，而吴三秋此刻眼见事情败露，顿时跟那泄了气的皮球一样，瘫倒在地上。丹春刚回到国营饭店，就看到一辆警车停在了他面前。只见王志刚几人在车上下来。小丹啊，你的话还真的应验了。王叔，我们还是先进去看看究竟是怎么一回事。看到丹春他们进来，刘正才便将整个经过详细说了一遍。前世吴三秋这家伙投毒就是投在小米粥里，怎么这一世他还特意投进了麻辣田螺里？王志刚便走到吴三秋面前审问了起来。此刻吴三秋已经是心如死灰，面对王志刚的询问，立马便招了，甚至就连他跟刘倩倩之间的事情都交代得一清二楚。这女人居然这么恶毒，想着往麻辣田螺里下药来陷害我。不过这女人应该想不出这么恶毒的法子，幕后应该是许世杰搞的鬼。刚出国营饭店门口，王志刚便安排2名手下去刘倩倩的出租房进行抓捕。谁知道单春一出门时，便看到不远处的刘倩倩。王叔，不用麻烦了，她就在前面。快去将那女的抓过来。不一会，2名公安便带着刘倩倩走了过来。刘倩倩是吧？现在怀疑你涉嫌教唆他人往国营饭店的食物中投耗子药，请你跟我们走一趟。顿时刘倩倩有些蒙圈了。公安同志，你们是不是搞错了？我给他的只是巴豆粉啊，压根不是什么耗子药，你们可不能冤枉好人啊！果然你们这些个女人都是一个样，全都是谎话连篇。这药粉就是你给我的，本来就是耗子药。刘倩倩，你再仔细看看，这包药粉是不是你给吴三秋的？这药粉是我给他的不假，可杰哥说里面是巴豆粉啊，不是什么耗子药。我们已经确实是耗子药了。还有杰哥，这耗子药是哪个杰哥给你的？你要知道，故意教唆嘎人可是要吃花生米的。被这么一说，刘倩倩这时哪里还敢隐瞒，当即一五一十的将许世杰的计划给说了出来。公安同志，我真的不知道这药包里面是耗子药啊，我就以为是巴豆粉呢。人吃了之后，顶多就是拉肚子，我真的没有想过要毒嘎人。你到底有没有害人之心？我们会查清楚的。就算你是被许世杰给蒙骗了，你也是帮凶之一。现在你们2个将吴三秋先押回局里，我们去县酒厂抓捕许世杰。重生1982年，我带着叔叔去仇人的厂子报复，谁知道他正在和小红红大战300回合。很快，王志刚一行人便到达了县国营酒厂。刚到许世杰的办公室门口，里面便传来了一个女人的声音：许世杰，你还是不是个男人？你婆娘打我时，你居然跑了，我不管。现在你要么回去跟黄脸婆离婚娶我，要不就赔我3万块钱，要不然的话，这事没完。离婚？我要是敢离婚，能被那母老虎活活打死。我告诉你，离婚我是不可能离婚的。至于3万块钱，你想都不用想。许世杰，老娘跟你拼了！突然，许世杰发出一声惨叫，于是王志刚等人立即冲了进来。只见女秘书跟疯子一样，正咧着嘴笑，而许世杰则是痛苦地坐在地上，并且还少了一根手指头。快，先送他去医院。到了医院，许世杰的右手已经被包扎了起来。王局长，我都跟你说过了，我压根就没有给那女人什么药包。我看8成那女人是勒索我不成，故意栽赃陷害。听到这话，刘倩倩顿时惊得瞪大了眼睛。许世杰，你还是不是个男人？我都怀了你的孩子，你居然这么对我！这药包明明就是你给我的，还骗我说只是巴豆粉，现在你就翻脸不认账了。刘倩倩，你怀了我的孩子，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清水公社干的好事。王局长，他就是见了我不成，
所以现在想要嫁祸给我。再说了，我可是县国营酒厂的厂长，怎么可能指使他去给县国营饭店下药呢？说着，他又看了一眼丹春，反而这女人跟他的相好是有仇，依我看肯定是刘倩倩被甩了之后，因爱成恨，所以才会故意下耗子要进行报复。话落，刘倩倩直接就扑了上去。她知道许世杰只要不承认，她就只能成为替罪羊了。真是够狠的，这家伙居然想一箭双雕，还好没出事。不过你也蹦跶不了多久，再过几天县酒厂就会出事，到时候再和你算总账。许世杰到底是不是跟你说的情况一致？我们公安会仔细侦查的，现在跟我们走一趟吧。丹春回国营饭店取了牛车，就去学校接丹营下了。燕西，怎么了？是不是有事要跟我说？没事，只要我能做到的，绝无二话。大春，昨天收到我妈的来信，她现在生病了，我想回去看看她，可能要住在省城待上几天。你要是不介意的话，我想跟你一起去趟省城。好，那明天早上你来接我吧。回到家里，丹春又和大壮他们说了自己要跟吴彦西一起去省城，便开始安排他们每天送货的事情。第二天，丹春和吴彦西两人便早早地赶回省城，只是两人刚走到门口，便听到院子里传来一道尖酸刻薄的怒骂声：“你个扫把星，被男人抛弃了，还有脸回娘家住？我告诉你，家里可是没有钱给你治病的，要嘎的话嘎远点，省得嘎在家里晦气。”听到这一连串的骂声，吴彦西不顾一切地推开门口的大门，走了进去。娘，我回来了。西西，是你回来了，娘还以为这辈子再也看不到你了，这下就算是娘走了，也会安心的。娘，你别说傻话，你会没事的，肯定会没事的。我这就带你去求爹，咱们去龙城找最好的大夫，肯定能治好你的病。原来是西西回来了，正好你娘病得不轻，赶快带她离开这里。二舅妈，我娘当初从龙城回来的时候，可是将身上的积蓄全都给了你们。当初我娘可是有能力在这省城购置一套房产的，是你们非要让她住进家里，用我娘的钱给你儿子买了房子结婚。嘿，你个丫头片子，现在胆子大了，竟然敢叫血气长辈来了！我告诉你，一码归一码。那时候你娘身体没病，还健康着呢，可现在呢，病恹恹的，就是个药罐子，谁会有闲钱去养一个累赘？二舅妈，我娘可是没让你们养，我每个月可是都寄回来20块钱，钱虽然不多，但足够我娘一个人吃喝抓药的了。再说了，这房子是我姥姥的，现在我姥姥还活着，你有什么资格赶我娘走？吴彦西的一番话，瞬间将院子里的女人给惹毛了。好你个丫头片子，住在乡下学成刁妇了，敢这样跟长辈说话，看我不教训你！还未等女人出手，丹春一个大嘴巴子就便扑了上去。好你个吴彦西，敢带着乡巴佬回来打我，今天饶不了你！就在这时，屋里走出2道身影来。玉芬，这是咋回事？你们可算是回来了，要是再晚一点，我就要被这臭小子给活活打嘎了！好你个小崽子，居然敢打我娘！活腻歪了是不？看我今天弄不弄你就完了！好司机！看到儿子受伤，男子也是怒了，转身准备冲上去。建平，你给我住手！丹春抬头望去，只见大门口走进来一个顶着满头白发的老人。姥姥，是西西回来了啊！你个孩子可算是回来了。西西，这小伙子是谁？跟你一块回来的？姥姥好，我是燕西的男朋友丹春，这次特意跟他一起来省城看望阿姨和您。好你个死丫头，故意领着乡下的穷小子来家里闹事，今天你们娘俩都给我滚出去！老二媳妇，你这是做什么？再怎么说，燕西是你的外甥女，你就这么对她？我就这么对她怎么了？你要是看不惯的话，跟着你那个病秧子女儿一起从这个家滚出去！老人听后身体似是站不稳，前后摇晃起来，要不是吴彦西急忙搀扶住，恐怕都要摔倒了。你们凭什么让姥姥出去？这房子本来就是姥姥的。凭什么老大家他给置办了房子，我跟建平结婚就没有房子？这房子理应就是我跟建平的。老二，你凭良心说，我偏心你大哥了吗？当年你爹临终时，是不是给你们兄弟俩一人1000块，让你拿着出去置办一处房子？现在你当着自己婆娘的面，说那1000块钱去哪了？一时间，吴建平被问的是哑口无言。重生1982年，我和女友一起带岳母去医院看病，谁知居然有人要我给她来个大逼斗。怎么样，打我啊，笨蛋！好，你个败家玩意不张口是吧？那我来说，那1000块钱被你拿出去赌了，输了个精光，你娘我没冤枉你吧？你别胡说，你跟爹哪里还给过我1000块钱了？再说了，我年轻那会是喜欢出去玩牌，但已经戒了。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东西？
做了事都不敢承担。当初给你和老大分钱的时候，除了我跟你爹，还有老大和他媳妇也在，要不就将老大两口子也喊回来，当面对质。听到老娘说要对质，吴建平马上傻了眼。好你个吴建平，今天你不把那1000块钱交出来，我跟你没完！你们两口子愿去哪闹腾就去哪里，这老宅是我的家，都给我滚出去！刹那间，院子里的所有人都愣住了。娘，你不让我们在这老宅子里住，那我跟玉芬住呢？你们愿住哪住呢？没地方就睡大街上，我老婆子没你这样的儿子。眼见吴彦希就要扶着老人回屋子，而韩玉芬一看这架势，却立马撒起了泼。老太婆，这房子是你的又怎么了？等你嘎了之后，还不是2个儿子继承？我娘说的对，这房子就有我爹的一半，那也相当于有我的一半。我们一家凭什么走？我看要走也是他们母女2个。谁说这老宅我要留给2个不孝子？你们都给我死了这条心，以后我嘎了，这房子就留给我女儿。老东西，我看你是老糊涂了，女儿就是泼出去的水，你还要将老宅留给她，想得到没？你还傻愣着干嘛？回屋睡觉，我看老东西怎么将我们赶出去。小丹，劳烦你费点力气，将这些狼心狗肺的东西给我撵出去。老婆子，我还想要过今天舒坦的日子。此刻，丹春早就按捺不住自己心中的怒火，听到老人的话，当即也不客气了。你个臭小子，给老子等着！我妈妈咪的让你走不出省城！丹春顿时向前迈了一步，3人吓得立即扭头就跑了。姥姥，我二舅他们……放心吧，他们离开老宅，还有拿你妈带回来那4000块钱，给少刚买的新房子苦不着他们，只是秋萍。姥姥，别担心了，我们明天就带着娘去省城最好的医院，要是省城治不好的话，就去龙城，肯定能治好娘的。西西，刚才姥姥就是去了医院，你娘这个病要是想彻底治好，要做大手术。本来回来就是想跟你二舅商量一下，将这老宅子卖了，给你娘先治病。听到姥姥的话，吴彦希的眼泪再次流了下来。原先他还奇怪姥姥为何今天如此狠心，一定要将他二舅一家赶出去，原来是想要卖了老宅。姥姥，这老宅子你一定不能卖，秋萍阿姨的手术费我来出。听到丹春的话，吴彦希他们全都愣住了。小伙子，恐怕你不清楚，你秋萍阿姨这个手术至少要3000多块钱呢。然而丹春直接掏出一沓大团结出来。此刻彦希姥姥看到那一沓的大团结，眼睛都有些直了。大春，我娘看病咋能花你的钱？实在不行，我去龙城求我爸，3000块钱他应该还是能拿出来的。彦希，这个时候就不用在乎是谁的钱了，还是尽快给阿姨做手术要紧。再说了，3000块钱对于我来说也就是1个星期的事，1个星期就能赚3000多块。西西，小丹究竟是干啥工作的？该不会是拦路抢劫的土匪吧？姥姥，大春他做的营生可不少，又是给江源县城送田螺，又是给国营饭店研发菜式的。姥姥，阿姨，钱的事情就这么说定了。彦希你就留在这好好照顾阿姨，我一会先去外面找个招待所，等明天先去省城医院看看，要是不行咱们就去龙城。小丹啊，家里有空闲房子，你还出去花那冤枉钱干嘛？今天晚上你就住老二他们那间屋子，西西跟他娘住一屋就成。再者说了，你跟楠楠以后可是要成亲的，不怕别人说闲话。丹春抬头望向吴彦希，这丫头也害羞的点了点头。第二天，丹春就和吴彦希一起陪着黄秋萍来到了省医院。彦希，你和阿姨去那边坐一下，我先去排队。30分钟后，马上就要轮到丹春了。就在这时，一个男子直接走到了最前面。老头，我还有急事，让我先挂。小伙子，我老伴肚子疼了1晚上了，一大清早我们就赶来挂号，你怎么能这样？老东西，你老婆子肚子疼了1晚上，不是还没死吧？再等几分钟又怎么了？我挂完你就挂，再啰嗦了，老子让你们谁也挂不成。就在这时，丹春走了上去。谁家不是有急事？不然谁会来医院？所以我劝你最好给我去后面排队，不要逼我动手。怎么样呢？我又跳出来了，站回去了。哎，怎么样？打我笨蛋！怎么样呢？我又跳出来了，站回去了。哎，怎么样？打我笨蛋！小子，你真敢打我！今天老子就跟你杠上了！我告诉你，我老舅可就在这省医院工作，你想来看病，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这时，几个穿着白大褂的人正朝着这边走来。丹春抬头一看，
发现黄岐山和一个人走在了最前面。臭小子，我老舅来了，一会你就等着滚蛋吧。说完，男子立马跑了过去。二舅，我被个乡下小子给打了，你可是要为我做主哈。刘京城并没有搭理他，而是和黄岐山一起朝丹春这边走过来。老黄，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提到的小丹。小丹呐，老黄已经跟我说了，之前的药方盒发现那个缓解心梗的药物，确实是了不得啊。刘院长，这都只是巧合罢了。小丹，这可真巧啊！今天我过来才和刘院长说起你，这就碰上了。这时，刚刚插队的男子又跑了过来。二舅，就是那个臭小子，呼了我一个大嘴巴子。今天你可要为我做主，让挂号的护士别给他挂号。混账！你自己跑来医院插队还有理了，连排队的道理都不懂。小丹，你这是……刘院长，我这次来是给我阿姨看病的，看到她硬要插队，所以我就给了她一下。没事，她该打。小丹啊，一会检查结果出来，你再去2楼办公室找我。刘京城也没有再多说什么，转头又踹了男子一脚。你麻溜去后面排队，等晚上回去我再收拾你。1个小时之后，丹春来到刘京城的办公室。小丹，你的意思是想请郭教授来做这台心脏搭桥手术？对，刘院长，麻烦你了。郭教授要是能亲自做这台手术的话，我才能放心。那我这边帮你试着联系一下。没多久，刘京城就走了回来。小丹，好消息啊！这一次咱们不仅能联系上郭教授，而且郭教授对你上次提出治疗心梗的法子非常感兴趣。估计明天中午他们就能坐火车赶到海东。真的吗？那太好了，刘院长，这次多谢你了。小丹，不用这么客气。对了，正好这混小子也在，介绍你们认识一下，这是我外甥程斌。刘院长，另外甥是从南方那边过来的。对，这小子整天不务正业，天天嚷着要出去看看外面的世界。这不，去年便辞了化工厂的工作，偷摸上火车去了南方，前2天才舍得回来。刘院长，你可不能这么说，我倒是觉得另外甥能有勇气从国营厂辞职去南方闯荡，很有魄力啊。听到丹春的话，程斌顿时眼神一亮。二舅，瞧瞧人家小丹兄弟多有见识。不知道程先生在南方现在做什么营生？我不瞒你说，我现在跟着港岛那边的老板做事。听到这话，丹春眼前一亮。本来还想着考上龙城的大学后，再抽时间去一趟港岛，这不是瞌睡就来枕头吗？现在距离股灾还有5年的时间，正好可以利用港岛的股市和期货市场快速积累资本。不知道程先生跟的是港岛哪位老板？小丹同志，我的老板那可是相当厉害的了，就算是在港岛那也是数得上富豪，华彬集团老总王长林。我去，这不就是那个倒霉蛋吗？他被人绑架了2次，最后一次人更是直接没了。要是没记错的话，王长林第1次被绑架就是在1983年初，也就是距离现在几个月之后。略有耳闻，我还想着有机会认识一番。听了丹春的话，程斌顿时发现可以让他在二舅面前出糗的机会了。怎么，小丹同志听过我老板的名字？不过我们老板可不是谁都可以认识的。呵呵，看来程先生是看不起我们内陆啊。其实我不光知道你老板王长林，更是知道他的太太席女士。另外，华彬集团原本是做西药起家的，只是70年代他们夫妇自立门户之后，转身投向房地产，这才使得王长林跻身港岛香港最大的私营地产商之一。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此时的程斌早就惊得目瞪口呆了。丹先生，你认识我们老板？你之前去过港岛吗？呵呵，我从未去过，甚至我这辈子是第1次来省城，连海东省都没有出去过。不过虽然不认识王老板，不过我很有兴趣和他合作。啥？你要跟我们老板合作？你开什么玩笑？程斌用着看傻瓜一样的眼神看着丹春。跟你们老板合作有什么了不起的？或许他会很快求着来跟我合作呢。丹兄弟，你开什么玩笑？我们老板怎么可能来找你合作？你这次回南方之后，要是有机会见到王长林，就转告他一句话，让他立即出售港岛的地产。哈哈哈，丹兄弟，你开什么玩笑？现在港岛的地产发展的很好，我们华彬集团主业就是地产，你让老板出售地产，这不是找骂吗？至于原因，你不要问那么多，你只负责传达我所说的话就行了。我敢保证，只要王长林按照你说的做了，将来你在华彬集团肯定会受到重用。另外，你要是因为转达了我的话，被王长林开除了，我个人赔偿你1万块。我去，什么？你赔我1万块？卧槽，10万块啊！就算我这个院长都要不吃不喝干个小10年呢。在2人惊诧的目光中，丹春迈步走出了刘京城的办公室。二舅是不是脑子有病啊？我脑子没病，你脑子才有病。重生1982年，我带岳母去医院看病，谁知恶毒亲戚找来街溜子，要把我们赶出家门。离开医院后，丹春突然想起了中秋节发生的一件轰动全国的大案。根据前世的记忆，今天晚上会发生一起震惊国内外的劫机事件。不行，
我一定要阻止这件事。王叔，有人要劫机，你抓紧时间联系省里的，不然就要出大事了。丹春很快就把劫匪的信息和调查方向说了一遍。小丹啊，你说的是真的吗？要知道这可是非同小可。王叔，这也是我偶然发现的，今晚就要登机了，你快点联系上面。你是信不过我吗？行，我这就向省里汇报。第二天，郭教授就来到了医院，亲自给黄秋平做手术，手术很成功。丹春和吴彦西交代2句，便回老宅去给姥姥报平安了。你还是不是人？秋平还在住院，你就扔他的东西。再说了，这房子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你们3个给我滚出去！今天我们还就不走了，你能拿我们怎么样？丹春在门口顿时脸色一沉，看来上次给他们一家3口的教训还不够，这次要不能好好给他们一点颜色瞧瞧，那等我离开省城之后，姥姥和阿姨能被欺负死。小子，那天打我还没找你算账呢，还敢在这耍威风！我告诉你，老子今天已经喊人来了，你他娘的就等着！搁谁面前就敢自称老子？要是再敢说一次，信不信我将你舌头割下来？有本事一会你还能这么嚣张？话落，老宅门口便响起一阵阵哗啦啦的铃声。小子，我哥们都到了，我看你还敢怎么嚣张？少刚，这家伙就是你说的那个乡下来的小子，就这样的货色，至于让兄弟们兴师动众吗？就是有这功夫，哥们玩几把牌多好。吴少刚，你连这么个小子都对付不了，先给哥们渡人。哥几个，别大意哈，这小子下手重着呢，一会好好教训他一顿，让他敢动手打老子。看这情况，燕西姥姥却是有些担心了起来。你个兔崽子，大不了这房子让你爹娘回来住就行了，赶紧将你这些狐朋狗友带走。就算我爹娘回来住，这小子我也不会轻饶他，让他敢动手打老子，我他娘的！我说了，别动不动就在我面前自称老子。哥几个愣着干啥？给我揍他！兄弟们，一起上！你们干什么的？公安同志，你们来的正好，这小子打人，赶紧将他抓起来。对，公安同志，这小子下手太狠了，你看他把我们打的，哎呦喂，可疼死我了。这小子实在是太无法无天了，简直不将你们公安同志放在眼里。你就是丹春同志吧？我是省城公安局的齐义国，昨天的事情多亏了你啊。听到来人是省公安局的，而且还认识丹春，几人顿时怂了。齐局长你好，这起事件上面非常重视，要我们省政府好好感谢一下你。对了，丹春同志，这是怎么一回事？他们非法闯入老宅，还想要殴打我。齐义国听后顿时脸色沉了下来，将他们全都押回局里，好好查查这些家伙，看看他们身上有没有犯过事。一时间吴少刚彻底慌了，他平时可没少跟这几个人做些偷鸡摸狗的事。爹娘，救救我啊！我不想进去踩缝纫机啊！顿时吴建平2口子也慌了神。娘啊，你赶紧帮着求求情，少刚绝对不能被抓进去啊！要是有了前科，他这辈子就毁了。姥姥，别说了，这次他是静定了。给我带走！眼见吴少刚被带走，韩玉芬一屁股坐在地上，开始撒泼。你们2个赶紧离开这里，要不然的话，我就让齐局长也将你们2口子一起带走。海他娘，咱们赶紧走吧。他前几天还跟人合伙从厂子里偷了几块铁板出来卖，现在看到公安，心里都有些慌了。走啥走？儿子都要被抓走了，我活着还有什么劲啊？你个臭娘们还磨蹭什么？赶紧跟我走！看到自己男人暴怒的样子，韩玉芬真的有些怕了，急忙起来跟着吴建平跑了。齐局长，那些家伙教训一下就行了，至于前科什么的就别留了。放心吧，我知道应该怎么做，我保证这小子从里面出来的时候不会再来找麻烦。小丹同志，有没有时间跟我出来聊一下？说完，丹春跟齐义国2人便走到老宅门口。小丹同志，你是怎么知道郑学武要劫机的？齐局长说出来你或许不信，劫机这件事情是挂树得知的，你要是不相信的话，可以打电话问一下江海市公安局的副局长王志刚。听到丹春如此信誓旦旦地说，齐义国愣怔了一下，然后连忙点头。对了，上面领导下了通知，要对你进行表彰，这也是我今天过来的主要原因。当然了，你要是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出来。请齐局长转告领导，我只是做了应该做的，至于奖励和荣誉什么的，我没有任何要求。此话一说完，齐义国愣住了。小丹同志，你真的考虑清楚了吗？对，齐局长，我考虑得很清楚。我之所以会那么做，是因为我知道这家伙是想着利用劫机的事情，让上面放弃收复弯弯的计划。我作为国人，怎么可能袖手旁观？小丹同志，今天你说的话，我肯定会转告给上面的。将来在省城要是遇到什么事情，可以直接来找我，职责范围内，我定然不会推辞。既然齐义国都这么说，丹春自然也要投桃报李一番。齐局长，我知道你这个人很注重感情，
这自然是好事。但有一点，我要提醒你多注意一点，你的小舅子很可能会因为他而影响了你的仕途。奇异国这个小舅子也是够坑的，他背地里仗着自己姐夫是公安局长的关系，做了很多违法犯罪的事情。后来奇异国也因此被连累，连降2级。奇异国听了这话后，瞬间愣住了。小丹同志，难道这也是你的卦数算出来的？当然了，要是齐局长不相信我的话，就当我没说。说完这句话后，丹春便转身朝着老宅走去。重生1982年，我从省城回来，第一件事就是让好友辞掉铁饭碗，并且扬言要带他1年赚一个小目标。丹春把姥姥送到了医院后，因为吴彦西还想多留几天照顾他娘，丹春便自己先回江源了。从火车站出来后，丹春直接去了国营饭店。小丹啊，你可算回来了，想死哥哥了。对啊，知道你今天回来，大家早早都在这等着了。小丹这次去省城可是牛大发了，竟然连省城公安的齐局长都亲自给我打电话夸赞你。也没啥大事，就是帮了一个小忙，破了一起案子而已。你就不要谦虚了，齐局长可是说了，上面的那位大人物都对你赞不绝口，这叫帮了个小忙，你逗我吗？听到这话，众人都大吃一惊。就是一件普通的小事罢了，不过齐局长交代过，这事情暂时保密，所以我就不说了。行，那我们懂。对了，小丹，今天借着老刘的这顿接风宴，以茶代酒敬你一杯哦。王叔，好端端的敬我干啥？小丹，这杯酒还就该老王敬你。你是不知道，他过2天马上就要提拔成正局长。哈哈哈，我这不是托了小丹的光吗？这段时间连续破了几个案子，市级那边的领导对我的表现很满意，再加上原先老局长退休了，所以我便顺理成章的接了班。王志刚笑着说完，便将杯里的茶水一饮而尽。小丹，我也得敬你一杯酒。不是吧？难不成刘主任你也？对，组织上已经找我谈话了，这2个月国营饭店效益非常好，所以上面对我的工作非常认可，下个月便要将我调到市里的国营饭店任副主任了。是国营饭店副主任，那可恭喜刘主任了。不过是国营饭店的经营状况并不是很好，去了之后对我来说也是一个挑战，到时候难免还要麻烦小丹你了。刘主任客气了，都是自己人，小弟肯定会做的。有你这句话，老哥我便可以放心去市里任职了。不过小丹你也放心，县国营饭店这边我会跟新上任的主任打招呼的。丹春微微点了点头，这一点他倒是没有担心，毕竟刘正才去市里还是要他帮忙的。与此同时，高阳也举起了酒杯。不会吧？你可别说，你小子在机械厂也升职了？升职也算不上，暗示厂里领导跟我谈话了，让我好好干，将来培养我进厂里的领导班子。看到王志刚几人的不是升职就是快升职，唯独剩下王伟一个人神情有些落寞。大春哥，你看他们一个个都高升了，那我……你可别这么说，在我眼中，你跟他们可不一样。算算时间，江源县酒厂的这件事应该过不了多久就要发生了，这次让许世杰一辈子都翻不了身。王伟，接下来我这边有事安排你去做，现在你机械厂的工作可以辞了。什么？辞了工作？听到丹春这句话，在场的所有人都愣住。要知道，县机械厂虽然挣的工资不是很多，但最起码还是个铁饭碗啊。对，很快我要做件大事，你跟我一起。当然了，这件事情成功之后，年底少说分你1万。大春哥，你说多少？1万？不就1万块？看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你没有听错，就是1万块。行，那我现在就回去厂里打辞职报告。看着王伟急冲冲地窜了出去，大家都笑了。这时丹春又叫住了王志刚。王叔，过几天我再让你立个功。王志刚一听这话，顿时一喜。好，那我就等你好消息了。翌日清晨，丹春在机械厂门口看到了王伟。大春哥，按照你昨天说的，我已经从机械厂离职了，接下来该干什么？从今天下午开始，你就先去国营酒厂盯着，一旦有那种外地来的大货车，你就及时通知我。盯着国营酒厂？大春哥，你这是又要对付许世杰那孙子了？对，不过对付许世杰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我们下一步的目标是要进入国营酒厂。啥？进入国营酒厂？看见王伟满脸失落的表情，丹春忍不住笑了。放心，不是让你去国营酒厂上班当工人，咱们是要跟国营酒厂合作。王伟有些懵了，但也没有多问，又闲聊了几句，丹春便离开了。第二天，丹春刚到国营饭店门口，便看到王伟这家伙骑着自行车风风火火地驶了过来。大春哥，今天上午真的有3辆外地车牌的大卡车进入到了国营酒厂。那卡车上面装的是什么？你看到了吗？上面好像一个个大白皮筒子，至于里面是什么，我就不清楚了。很好。听了王伟的这个回答，丹春的脸上浮现出一丝淡淡的笑意。看来许世杰这家伙终于开始行动了。大春哥，那大卡车拉的白皮筒子里究竟装的是什么？甲醇。王伟听着却是一头雾水，
啥？甲醇？这是什么玩意？这是一种工业用的酒精，只要将这玩意兑水，就可以冒充灰天 Plus。灰天 Plus 不是要用粮食发酵的吗？不错，正常的灰天 Plus 的确是要用纯粮进行酿造，不过粮食的价格可不便宜，而且周期也很长。但甲醇兑水却简单的很，成本也低。哦，那你让我盯着国营酒厂，就是也想用这法子酿造灰天 Plus 售卖吗？谁要干这种生孩子没屁眼的勾当？利用甲醇这玩意酿造灰天 Plus， 那可是要断子绝孙的。甲醇是有毒的，一旦用量多了，人喝了之后很快便会中毒身亡。前世酒厂连年亏损，许世杰为了能保住自己厂长的位子，所以才铤而走险，从外地购买了一批甲醇，然后兑水进行售卖，结果造成了3人嘎掉、40多人重伤的重大案件。大春哥，既然我们不是为了用那假啥玩意酿灰天 Plus， 那我们这是要干什么？当年胡庆之就是因为欠了一屁股赌债，然后偷了厂里2万多块钱，远走高飞，最后事发了。许世杰直接把所有事情都推到了他身上，只要抓到他，那这是许世杰就别想跑了。接下来你帮我盯一个人，国营酒厂的副厂长胡庆之，只要你发现他去车站，便将这货给绑起来，然后就立即通知我。胡庆之，王伟重复了一句，虽然他有些想不明白，但还是点了点头。重生1982年，仇人要用甲醇假冒灰天 Plus， 我凭借前世记忆将其抓获，避免了一场悲剧发生。第3天后，丹春就看到王伟急冲冲地跑到了家里来。怎么抓到人了？对，我这些天一直盯着胡庆之，昨天晚上我就觉得不大对劲，这家伙9点多才从酒厂鬼鬼祟祟出来，而且还拎着一个袋子。今天早上4点来钟，这家伙直接就去了车站，被我在门口给逮住了。现在这货被我绑在家里呢。走，你先回去看着点胡庆之，我先去将田螺和药草送了，然后跟你会合。送完田螺，丹春便立即赶往王伟家里。胡庆之，你不用害怕，我们2个压根就不想谋财害命。虽然我知道你是准备携款潜逃到港岛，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能让你少受点惩罚的机会。你究竟要让我干什么？胡庆之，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拿了酒厂的钱之后，是不是想着要通过水路去港岛？不过幸好你没有成功，因为在船上你会被人给扔进大海里。胡庆之顿时吃惊，走水路去港岛，这事他没有跟任何人说起。你是怎么知道的？难道你会未卜先知吗？那是当然，我大春哥的卦术可是举世无双。国营饭店有人下毒的事情听说过没？就是我哥算出来的。之前那个算出国营饭店有人下毒的活神仙，居然就是眼前这位年轻人。兄弟，我知道今天我是栽到你手里了，你就说让我怎么做吧，我一切都听你的。好，既然你这么识趣，这次潜逃的事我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那你需要我为你做什么？好，那我就开门见山，我这次的目标是许世杰。现在你们酒厂在用甲醇来做假酒没错吧？兄弟，你连假酒的事情都算出来了。所以我找到你，就是想要你去举报许世杰。当然了，就算你不举报，我也会提前通知公安局王志刚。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吧？胡庆之不是傻子，知道这是丹春给他的一个机会，就算事情曝光了，他也不会有事。明白。看见胡庆之服软了，也明白是时候给点甜头了。当然了，我知道你还欠着赌债，不过你放心，只要许世杰从国营酒厂滚蛋，我便会保你坐上国营酒厂的位子，而且还会让你在年底之前至少拿到1万块钱的分红。多少？1万块的分红？你不是唬我吧？我当然没有唬你，你要是不相信的话，现在走还来得及。沉默片刻，胡庆之还是咬牙喊道：我相信。好，那一会你就将酒厂的钱送回去，然后尽可能的查清楚许世杰在酒厂任职期间贪污腐败的情况，然后明天早上就去公安局举报。行，我平日里就盯着许世杰，这家伙利用设备采购和酒厂改建的过程中贪污了好几千块，我都记得清清楚楚。那再好不过了，你今天下午将钱还回去之后，明天一早就去县公安局举报，我答应你的条件也会兑现。解开绳子后，胡庆之便拎起地上的袋子走了。大春哥，真就这样让他走了？对，胡庆之这个家伙对我们来说还有用，不过你还是要悄悄盯着他，省得这家伙跟我们耍花招。说完，王伟点了点头，便跟在胡庆之后面出了门。在床上，丹春整晚都在想着可以用国营酒厂来赚取他重生后的第1桶金，完全睡不着。第2天早上，他就早早来到了公安局。大春哥，你放心吧，胡庆之这家伙昨天从我家出来之后，便回到了国营酒厂，一直到晚上8点多才空着手离开的。很好。话音刚落，他们就看到王志刚走了过来。大春、王伟，你们2个大清早就在公安局门口堵我吗？不会是出了什么事情吧？王叔，不是什么大事。先前我不是跟你说，
再让你立次大功吗？这不是来了吗？王志刚听完后却是神情一动。小丹，你不会是说这公党马上就要来了吧？只见丹春指了指往公安局走来的胡庆之说道：不错，这不是在走过来了吗？王局长，我要举报现任国营酒厂厂长许世杰为了谋取私利，用甲醇兑水冒充辉天 Plus， 这种假酒被人饮用之后，轻者中毒，严重者会导致死亡。什么？许世杰这王八蛋疯了吧？居然敢这么做！另外，我这还记录了许世杰担任厂长的这些年，从国营酒厂内贪污的钱财。王志刚接过本子之后看了一眼，顿时便惊得瞪大了眼睛。好家伙，许世杰这些年来从国营酒厂前后捞了8000多块。话落，王志刚便急匆匆地去召集公安局的人员赶往国营酒厂。然而此时，许世杰还不知道自己已经东窗事发了，还在为自己的聪明才智沾沾自喜中。正当许世杰得意之时，王志刚等人走了进来。王局长，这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快，同志们办案辛苦了，来我办公室喝杯茶。许世杰，我们接到举报，说你们国营酒厂用甲醇造假辉天 Plus， 到底有没有这回事？听到这话，许世杰的脸色顿时有些苍白。王局长，你别听人瞎说，我们国营酒厂一直都是纯酿酒，压根就不会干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走，先来我办公室喝杯茶。少废话，许世杰，你不承认是吧？老黄，带人去车间查查。就在许世杰忐忑之际，他便看到胡庆之和丹春一起走了进来。胡庆之，你个仙人板板，戳我金手指！呵呵，许世杰，你也有今天。除了这次的假酒事件，另外还有你这些年贪污的事，我都跟组织上面交代了，你就等着踩缝纫机吧。就在许世杰还在满口芬芳的时候，刚刚去调查的公安也回来了。王局，经过我们查证，这车间里的成品辉天 Plus 的确就是用甲醇勾兑的。给我铐起来，带走！顿时，许世杰跟泄了气的皮球一样，立即瘫倒在了地上。前世这个王八蛋害了我一辈子，最后还堂而皇之的得到了我辛苦打拼出来的事业，这一世终于没有让悲剧重演了。重生1982年，我和国营酒厂合作，第一件事居然是给员工放假，还给他们发80%的工资，大家都说我是大傻缺。等到公安的同志将许世杰押向警车时，这家伙的目光盯在丹春的身上，满眼的愤恨之色。小丹，田书记听到这个事情非常震怒，说要亲自过来一趟。丹春听完点了点头。胡厂长，你放心，等田书记到了，你担任厂长的事情便会有眉目了。丹春好像早就知道了一样，没有一丝波澜。胡庆之看了一惊，感觉丹春越来越神秘了。大约半个小时之后，田书记赶了过来。小王一定要联合工商的同志，将甲醇勾兑的假酒彻底处理好，千万不能流通出去害人。放心吧，田书记，我们一定做到万无一失。另外，你们公安一定要彻查到底，凡是参与此事者，一定要严肃处理，保证完成任务。对了，田书记，这次之所以能提前得知国营酒厂造假的消息，全是靠胡副厂长举报的消息，不然还不知道会造成多么严重的后果。田爱军这才打量着胡庆之，看来你还没有忘记作为一名国家干部身上肩负的职责。田书记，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有田书记的这番话，胡庆之知道他算是躲过去了，对丹春更是感激。小丹，你也在这里啊？我正想着当面谢你呢，居然在这里遇到了你。田书记，我也正好有事要找你呢。你觉得国营酒厂目前的形势怎样？国营酒厂啊，要是按照现在的发展态势来看，估计用不上1年就要倒了吧。田书记，我说，要是我能让国营酒厂3个月内营销额翻10倍，上缴利润达到200多万，你觉得如何？多少？营业额翻10倍，上缴利润200多万元？你说的这话不会是开玩笑吧？田爱军瞪大眼睛，满眼不可置信地望向丹春。要知道，江源县最好的国营单位就是江源煤矿，而江源煤矿每年的利润也就300多万元。田书记，你觉得我像是开玩笑的吗？我其实今天的目的就是想跟国营酒厂谈一笔合作。田爱军听后更加有些蒙圈了。合作？对，就是合作。我想跟国营酒厂签订一个为期3个月的协议，我会将国营酒厂的营业额提升10倍。要是成功的话，我希望酒厂能将利润的10%返给我。要是我没有完成这个目标，我个人会赔偿国营酒厂3万元。小丹，你真的要这么做？对，田书记，说实话，我对这次跟酒厂的合作信心十足，我肯定会兑现我的承诺，只是怕在合作的过程中会有人提出质疑。这个问题你不要担心，要是你真的有把握将国营酒厂3个月内营销额提高10倍，这个协议县委跟你签了。好，那事不宜迟，我们今天就将国营酒厂的协议搞定。另外，我希望田书记任命胡庆之为厂长，我跟王伟2人是国营酒厂的顾问，只有这样，
我才能保证接下来3个月国营酒厂上下会按照我的法子来执行下去。行，那一切就按照你说的做。在这3个月内，我们县委不会干预你们酒厂的具体操作。那谢谢田书记了。1个小时后，田爱军等人已经离开国营酒厂，而丹春手里拿着已经签订好的协议。丹兄弟，真是太感谢你了。只是现在国营酒厂就是个烂摊子，3个月的时间营业额提升10倍，这实在有些太困难了。放心吧，老胡，今天你就协助公安和工商处理一下假酒的事情，明天早上你就将酒厂全体员工都召集起来，开个动员大会。明白。胡庆之说完便转身忙去。大春哥，那我呢？接下来干什么？大伟，你这几天先跟着我，等新产品生产出来之后，你就负责去外面跑市场。什么新产品？难道大春哥你还懂酿酒？放心，哥既然说了带你做大买卖，肯定是做好准备的。另外，市场这块今后我交给你负责。当然了，你也别担心，我会从酒厂挑选一批人组建一个销售团队。大春哥你放心，我一定将这活干好。第2天一大早，丹春来到了酒厂，便看到院子里站满了人。大家安静一下，这位就是咱们国营酒厂的顾问丹春同志。来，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只见员工们只是应付似的拍了2下，胡庆之刚要准备发火，却被丹春给阻止了。我知道大家压根不相信我能带领酒厂在3个月里将营业额提高10倍。这样吧，要是相信我的话，到时候完成目标后，你们每个人都会领到一笔奖金。不相信的，从今天起可以不用来上班，工厂会发放你们原先的80%工资。丹春的话一说完，员工队伍中便立马炸开了锅。我去，3个月不用来上班，还会领到原先的80%工资，这不是美滋滋？就是啊，在家好好耍上3个月多好，还能领工资。此刻，员工队伍中已经有人开始嚷嚷着要选择放假回家了。老胡，你立马安排人将选择放假回家的员工名单登记一下，等他们离开了，我们再接着召开大会。半个小时之后，恭喜你们做出了正确的选择，接下来你们只要听从胡厂长的安排，我保证3个月后每个人能收到不低于200元的奖金。多少？200元？我每年的工资也就300多块，一下就奖励200块的，都顶上大半年的工资了。下面酒厂员工议论不停，热情顿时被点燃了起来。酒厂管理的事情我不会过多插手，但是有一条，这3个月的时间不准迟到早退。另外，我身边这位是王伟先生，他是我的助手，将来会全权负责酒厂的销售工作。我希望打造一支销售团队，要是有想要做销售酒水工作的，可以找胡厂长报名。今天的会议到此结束。散会之后，丹春便又给胡庆之和几个酒厂领导开个小会，决定酿造保健酒。其实，在丹春准备进入国营酒厂的时候，就已经决定了要走保健酒的路线。小丹，要是你说的这款保健酒做出来之后，还是用江源古酿这个名字吗？当然不会，名字我也已经想好了，就叫中华利酒。重生1982年，我面试员工第一件事就是要他和男朋友分手，众人都怀疑我要对他潜规则。大家好，我叫韩雪飞，今年21岁，江源县城人。我虽然刚进酒厂，对于销售不是很熟悉，但我可以努力学。听到介绍，丹春神情一正，没想到居然在这遇到他。当年我的发家之路，他可是功不可没呀。可惜我前世听了刘倩倩的鬼话，把他给辞退了。哎，前世欠他的这辈子必须还给他了。你可以加入销售团队，不过我有个要求，你家里给你说的那一门亲事必须给我推了。前世雪飞就是被他这个男人逼得没了希望才在医院楼顶跳下去的，这次我得提前断了这段孽缘。丹春这话一说完，韩雪飞顿时有些恼怒。丹顾问，这个是我的私事，你是不是管得过分了？而且我觉得他人还不错，看起来也挺有礼貌的。实不相瞒，我会算卦，这一次酒厂造假的事情就是我算出来的，还有中秋节前国营饭店下毒的事情也是我提前算出来的，不信你可以问他。说完，丹春朝着王伟一指，没错，大春哥真的没有撒谎，他的确算卦很厉害，而且不仅仅是他刚才说的那2件事，甚至前些日子有个逃亡的杀人犯藏身在娘娘山也是他算出来的。听了王伟的话，韩雪飞立即瞪大了双眸。你真的会这么厉害？不错，从你进来那一刻我就偷偷给你算了一卦，你命中注定要有男人劫，而这劫难就是你刚相亲不久的对象。你要是不相信，这2天你提前下班，然后去味精厂门口盯几天，这家伙就知道了。他在哪里上班，你居然也算出来了？这个对我来说并非难事，你就按照我说的去盯他2天，记住千万不要被一个男人的表象所迷惑。说着，丹春便让韩雪飞出去。等到快中午的时候，丹春便将20人的销售团队人员给选了出来。对了，大伟，你现在也应该找个对象了呀。哎，我父母死得早，家里就剩我自己，找个媳妇不容易啊。你小子又不是不能赚钱，我给你偷偷算了一卦，你跟韩雪飞或许有这个缘分。
听完丹春的话，王伟的脸居然有些红了。说实话，他今天看到韩雪飞第一眼就觉得有些心动。行了，该说的我都说了，今后就看你的了。与此同时，韩雪飞也已经出了场，偷偷提前来到了县味精厂的门口。只见3个人把李军围在中间。好你个小子，欠了老子的钱还想躲！我告诉你，今天要不将钱还上，今天哥几个就废了你！强哥，你就行好，再宽限我几日，我一时半会上哪凑1000块钱还你？这样吧，这辆自行车虽说我都买了快1年了，也能转手卖个100块，就先抵给你。滚蛋！欠老子1000，就想用一辆自行车抵债？你当老子是好糊弄的？强哥，你就行好，再宽限我几日，我现在身上真的没啥钱了。不过你放心，家里前几日刚给我找了个对象，就在国营酒厂上班，等我找个理由从他那先搞点钱来，铁定还你。这才像话吗？既然你能搞到钱，那就再来赌场试试运气，说不定翻本了呢。到时候不仅能将欠我的1000块钱给还了，你还能赚点不是？对，强哥，我也是这么想的。只要我从那女人身上搞到钱，就先上你那再试试手气。我觉得这2天我手气好了很多，今天我还捡了2毛钱呢。说完，3个人便推着李军的自行车从巷子的另外一头走。看见李军如此行为，韩雪飞此刻已经是愤怒不已。王大娘还说这李军一向老老实实、本本分分，没想到背地里是个嗜赌成性的家伙。幸好听了丹顾问的话，过来看了一下，不然我后半生的幸福可就全给毁了。不过韩雪飞实在是气不过，没有直接离开，而是直接走了过去。李军看见韩雪飞走了过来，有些愣住了。雪飞，你咋今天从这里走了？酒厂不是在西面吗？碰巧路过而已。你下班怎么不回家？坐在这巷子里做什么？我这不正准备回家吗？没想到这地有点不大平，刚才一不小心摔了一跤。呵呵，你上次相亲的时候不是有辆自行车吗？怎么没骑自行车？我自行车今天刚被人给偷了，我还想着去公安那里报案去。对了，雪飞，能不能借我几百块钱用用？我先去买一辆自行车，要不然上下班实在是太不方便了。你放心，这钱我很快就还你了，我家里有钱。听着李军这说的一套一套，韩雪飞顿时笑。李军看得一脸疑惑，呵呵，怎么不是当面抢走吗？怎么成偷的啦？听了韩雪飞的话，李军顿时感觉不妙。不是，雪飞，你听我说。不用说了，不好意思，我今天来的目的其实是想要告诉你，我们2个不合适，你还是去找过一个冤大头搞钱吧。说完，韩雪飞便不想跟李军这样的家伙再废话，推着自行车转头就走。第2天，丹春刚到酒厂门口就看到了韩雪飞。丹顾问，昨天的事对不起。怎么，我猜的没有错吧？是不是已经看清那家伙的真面目了？韩雪飞也没有隐瞒，直接点了点头。昨天我按照你说的去了味精厂，恰好他半路上被3个男人给截住了，还抢了他的自行车。更可气的是，这家伙看到我之后，还撒谎说自行车被人给偷了，居然有脸跟我借钱，要去赌场翻本。真是混蛋！正所谓旧的不去，新的不来。我给你算过一卦，你命中注定的男人现在已经出现了，你可要好好把握住机会哦。说完，丹春便朝着办公楼走去。韩雪飞脸色一红，突然目光跟王伟对视到了一起，韩雪飞的心居然猛地跳了一下。不是吧？难道丹顾问给我算出来的那个男人就是眼前的这个家伙？王伟被韩雪飞看着，他额头的汗都流了下来。啊，那个什么，我早上也没吃饭，我去吃点。说完这话，王伟当即撒腿便朝着丹春追了上去。好像这个呆子也是挺不错的。重生1982年，我带着第1款辉天 Plus 药酒去省城合作，谁知被人暗中使坏，惨遭拒绝。按照丹春的计划，销售团队半个月的时间就要跑遍海东省所有的供销社和国营饭店，之后就开始辐射周边邻省的市场。3天后，第1批的利酒终于酿造了出来。不错，接下来就轮到你们发挥了。只要完成任务，你们额外可以得到500元的奖金。听到有额外的奖金，顿时让销售人员全都眼冒金星。你们按照先前的计划，带着样品和传单去海东省所有的供销社和国营饭店。至于王伟和韩雪飞，你们2个跟着我去省城。第2天，丹春带着王伟2人便开着酒厂的小车赶往海东电视台。大春哥，我们就这么贸然前去电视台，能行吗？怎么不行？大伟，你要记住，我们来海东电视台可是送给他们钱的，在他们眼中，咱们就是财神爷。听了丹春的话，王伟这才点了点头。台长您好，我们是江源县国营酒厂的，这次来海东电视台就是想要打个广告。不知各位同志怎么称呼？还有你们想在我们海东电视台打什么样的广告？我叫丹春，这2位是王伟和韩雪飞。我们希望柜台能重新给我们酒厂拍摄一款属于我们的广告。谭正强微微愣了一下，还要专门拍摄？你们要做的不是文字广告吗？谭台长，
至于其他的事情，你不需要考虑，只要按照我说的，将我们利酒的广告拍出来就好。至于广告费，我们愿意每月出1000块，让这条广告在饭点时候滚动播放。每月1000块？没错。另外，海东电视台的节目比较单一，我会帮你策划几个节目，绝对会让海东电视台的收视率成为龙都台以外最高的电视台。谭正强听到丹春说的这句话，眼神直接亮了起来。丹同志，你真的有办法？当然有办法，谭台长。要想让老百姓都看咱们海东电视台，必须要有好的内容，只有海东台播放的内容让大家喜欢，这样你们海东台才能有好的收视率。丹同志，你说的对，可是我实在是没有好内容啊。我建议谭台长立即动用整个海东台的资源拍一部电视连续剧，内容就是咱们的4大名著，无论单拎出哪一个，绝对都是很好的题材。毫不客气地说，海东台无论拍哪一部，老百姓都会非常感兴趣。拍4大名著的确是个好主意，只是拍哪一个比较好呢？而且要拍连续剧，这可得花不少钱啊。其实拍水浒是成本最低的，而且我想省委会赞同拍摄水浒这个电视剧，到时候肯定会拨一部分资金，到时候谭台长再找海东省的那些大企业，让他们多捐点钱，答应他们在每一集的片尾给他们打个广告，说不定电视台还能赚上个几万块呢。听了丹春的话，谭正强眼前一亮。行，丹同志，那就按照你说的法子办，我现在就写一个具体方案向上面汇报一下。另外，至于你们利酒广告的事情，放心就是了。今天我就吩咐下去，让人抓紧拍摄，开始在海东电视台播放。丹春点了点头，便将广告文案交给了谭正强。在海东台拍摄完广告后，他们便回到了招待所。王伟、雪飞，省供销社那面就交给你们了，尽量今天就将他们搞定。我去一趟报社，下午我们在国营饭店集合。说完，他们就分开行动了。丹春搞定报社后，便到了国营饭店等王伟他们。不久便看到王伟和韩雪飞有些垂头丧气的走了过来。大春哥，对不起，供销总社我们没有谈妥。不应该啊，给供销总社的进价也是非常优惠的，售卖价5元，进货价定到了3块5，每瓶1块5的利润，超过了市面上其他的汇天 Plus。这种条件下，居然还拒绝，怎么回事？供销总社那边是怎么说的？一开始供销总社负责接待我们的一个工作人员说的还挺好，可以售卖咱们的利酒。可后来他接了一个电话之后，便对我和王伟说，刚收到通知，供销总社不打算进新酒品了，就这样便将我们给拒绝了。供销总社竟然会下通知，不打算进新酒品了，这事还真是有些奇怪了，估计是某个环节出了问题。好了，供销总社不进新酒品，这事也怨不得你们，等明天我们再去一次，直接找他们供销总社的主任不就得了？大春哥，听说这供销总社的主任很难见到的，我们今天去的时候就说要见他们主任，但人家根本就不见我们。放心吧，明天咱们肯定能看到他，你们先回去，我找国营饭店这边谈一下。同志，麻烦你帮我通知一下你们主任，就说我是来拯救你们国营饭店的。你说什么？就我们国营饭店？这位同志，你莫非是脑子有点问题吧？同志，不管你信不信我，帮我通知你们主任一声，就说北方熊国的贵宾接待，我能帮他搞定。原本还有些不耐烦的服务员，在听到丹春说出熊国贵宾这4个字时，立马一惊。这位同志，那你稍等片刻。说完，他便立马朝着楼上跑去。不一会，小同志，我是这的主任修玉东，听说你说有法子帮我招待好熊国考察团。没错，我想修主任还在为不知道用什么菜品来接待熊国考察团而烦恼吧。没错，先前熊国考察团在辽河省考察时，便因为接待的菜品问题非常不满意。现在他们来海东省考察，我们要是接待不好，那主任的位置我是别想干了。小同志，难道你去过熊国？没有去过。听到丹春这么说，修玉东的脸上露出一种失望之色。小同志，既然你没有去过，那算了。说完，修玉东便转身走了。修主任，这就走了呀？我只是说没去过熊国而已，但熊国的几道美食我还是挺拿手的。真的，小同志，你真的会做熊国的菜品。重生1982年，面对供销总社对利酒的小瞧，殊不知我已经准备让利酒成为熊国考察团招待的专用酒了。小同志，你真的会做熊国的菜品，你没诓我吧？这点小事我骗你干嘛？熊国人喜欢吃的大列巴，还有他们最爱喝的罗宋汤，我都非常拿手。熊国考察团是后天来海东省吧？到时候我来国营饭店亲自招待他们。小同志，这次你要是真的能帮我们国营饭店招待好熊国考察团，我一定好好答谢你。修主任客气了，实不相瞒，我来自江源国营酒厂，这款中华利酒就是我们酒厂近期最新推出的产品。小同志，我明白了，你是想着让我们国营饭店售卖你们这款新酒吧？不错，
我们这款利酒虽然只是新品，但它是少有的保健酒，很快供销总社那边也会售卖我们的产品。行，小同志，要是你真的能帮我接待好考察团，到时候不单是我们国营饭店会帮你推荐利酒，省城其他16家国营饭店我都帮你搞定。那就多谢修主任了。紧接着，丹春便将自己需要的食材写了出来。写完食材之后，跟修玉东道别后就回到了招待所。大春哥，国营饭店那里怎么样了？他们肯售卖我们的利酒吗？你哥出手，还有办不成的事吗？说完，丹春便把国营饭店的事跟他们说了一遍。听到丹春帮国营饭店解决熊国考察团的招待问题，王伟两人连连惊讶，汇聚成2个字：我操，牛逼！行了，今晚回去好好休息，明天一早就去供销总社，顺利让我们中华利酒进入省城。不过大春哥，我总觉得供销总社那边可能比国营饭店要困难得多。是啊，国营饭店这边恰好有熊国考察团招待，可供销社那边咋整？放心吧，供销总社我是志在必得，明天你们2个瞧好就是了。说完，丹春便去了吴彦西家，看见黄秋平身体已经基本恢复，便也放心了。1个小时后，丹春因为明天还要去供销总社，便赶回招待所了。第2天早上，丹春便带着王伟他们赶往供销总社，不过王伟他们还是有点担心。大春哥，我们就这么去的话，不会被人给轰出来吧？放心吧，到了之后你们不要说话，跟着我就好了。又是你们，不是昨天说了吗？我们供销总社这边不会售卖你们的酒，怎么还来？同志，供销总社会不会售卖我们的酒？恐怕你说了还不算吧？我们是来找你们供销总社马主任的，还请带我们过去。你小子又是哪里冒出来的？我昨天跟那小子说得很清楚，我们供销总社是不会售卖你们酒的，赶紧走，要不然的话，我让保卫处以寻衅闹事将你们抓起来。好啊，你最好让保卫科将我抓起来，要不然这样不用你们保卫科的人动手了，直接给奇异国打个电话，你就问他敢不敢来抓我。听到丹春报出奇异国的名字，顿时吓坏了。要知道，奇异国可是省城公安一把手，从他的语气听，似乎关系还很熟，这让工作人员额头的冷汗冒了出来。怎么不敢打？要不然带我去你们供销社电话旁，我亲自给奇异国打一个。同志，误会，都是误会，就这么点小事，哪里还需要惊动齐局长？不是找我们马主任吗？我带你们去就是了。说着，这家伙便主动带着丹春等人朝着办公室走去。马主任，这几位是从江原县过来的，他们想要跟我们供销总社合作。江原县来的，就是昨天你说的那个卖保健酒的吧？我不是说了吗？暂时咱们供销社不会售卖他们的产品吗？你怎么还将他们领上来了？马主任，我昨天就跟那2位同志说清楚了，可今天这位同志不依不饶，非要来见你，而且什么？你是干什么吃的？让保卫科撵走就是了。马主任，这位同志似乎跟省城齐局长认识。听到这句话，马国良顿时一惊。马主任好，自我介绍一下，我叫丹春，来自江原县国营酒厂。丹同志，虽说你跟齐局长认识，但你们的辉天 Plus 那我能问问，为何咱们供销社不能销售我们的辉天 Plus？ 丹同志，其实现在我们供销社已经有一款保健酒深桂荣酒，想必你也听说过这酒的牌子，销量还不错。而你们江原酒厂的利酒还是新酒，没有任何知名度，所以是吗？不知道马主任看了今天的海东日报吗？不光海东日报，海东电视台从今天开始也会返点循环播放我们利酒的广告。另外，我们中华利酒已经被上面指定为这次熊国考察团的招待专用酒。真的？马国良瞬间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是不是真的？你可以现在给国营饭店的修玉山打电话。这个年轻人既然还知道熊国考察团，上面还指定利酒是这次考察团的专用酒，看来这小子的背景不简单啊。马主任，该说的我都说了，要是在熊国考察团接待宴会后，万一有领导想要喝我们的中华利酒，被告知在你们省城供销社压根就买不到时，可能要辛苦你提前想好要如何解释了。说完，丹春转身就走，吓得马国良额头的冷汗都冒了出来。丹同志，别走啊，有话好说。马主任，那你现在是什么意思啊？难道现在改变主意了？丹同志，虽然深桂辉天 Plus 的确在知名度上更胜一筹，但毕竟是魔都的企业，而利酒可是海东本地的企业，咱们省城供销总社没理由只售卖外地的酒，而不帮助咱们海东当地的企业，是吧？马国良彻底把脸给丢一边去了，完全不记得刚刚那副瞧不起人的模样。丹春也没有和他置气。好，既然马主任这么诚心要售卖我们中华利酒，那我们便好好谈谈。1个小时后，丹春等人拿着合同离开了供销总社。重新1982年，轻松拿捏熊国考察团，成功打开销路。丹同志，你可算来了，你可不知道我这2天是怎么过来的。修主任，
你就放心好了，这一次我绝对会让你们国营饭店在上面好好露一次脸。好，等下你需要什么尽管开口，我会全力协助你。另外，上面的领导昨天又给我打电话了，说报社和电视台那边都会来进行现场报道，所以这次哥哥我可是把身价性命都压你身上了。修主任，你就放心吧，这点小事拿捏。说完，丹春便开始准备中午招待熊国考察团的菜品了。这次他准备的都是熊国的美食，像罗宋汤、大列巴、蔬菜沙拉，还有烤肉。修主任，这家伙整的是什么玩意？熊国人喜欢吃这个？我看压根不如咱们做一桌红烧排骨、辣炒鸡来的好。就是他做的是菜吗？怎么看起来都像是熬了一锅虾？我家旺财看了都不吃。丹同志，就这玩意，熊国的老外真的喜欢吃吗？修主任，你放心就行了，他们肯定喜欢吃。等闻到烤肉的香味，修玉东那颗悬着的心稍稍放下来，便出去安排招待工作了。中午12点，熊国考察团准时到达国营饭店，修玉东便急匆匆地跑到后厨。丹同志，考察团到了，可以上菜了吗？可以。说着，修玉东就安排人把菜品给送了出去。阿龙国的这个位置没吃饱过，我都收了，回去又要被玛利亚嫌弃了。对呀，真是想念熊国的大列巴和罗桑塔纳，可是在狼国都吃不到。很快菜便被端了出来，原本几个兴致不高的熊国人，很快就被桌面上大列巴、罗宋汤、蔬菜沙拉还有土豆炖牛腩给吸引住，肚子马上就开始狂叫，顿时全都开启了疯抢模式。好老少。看到抢食的场景，修玉东是目瞪口呆。熊国这次派来的是考察团吗？怎么看起来一个个跟饿死鬼一样？刘先生，这次的宴会我非常满意，我们实在没有想到，能在你们龙国吃到这么正宗的家乡美食，不知能否将这次宴会的主席喊上来？我要当面对他表达一下我的谢意。修主任，快点将这次宴会菜品的大厨喊上来。好的。修玉东应了一声之后，便立即屁颠屁颠地跑向了后厨。丹同志，熊国考察团对你做的菜品非常满意，不住地竖起大拇指，嘴里念叨着哈拉少，哈拉少。听到修玉东的话，后厨所有人全都咧开嘴笑了起来。走，熊国考察团的那位托洛夫斯基非要见一下你，想要当面敬你一杯酒。说着，修玉东就拉着丹春走了出去。这位就是我们今天的主厨丹春同志。斯德拉斯特维杰。没想到丹春这句熊国语言一出，整个大厅众人全都愣住了。好，怪不得能将我们家现在做的这么正宗。来，我请你一杯。先生，很感谢你对我做的菜认可。另外，我们龙国人很注重礼尚往来，这次换你尝尝我们华夏独有的保健酒。保健酒？对，这是我们海东省自己酿制的酒品，喝了这种保健酒，可是有强身健体的功效。强身健体，那倒是很不错。说着，托洛夫斯基已经拉着丹春谈起了生意上的事情。没想到这个托洛夫斯基是做石油生意的，83年国际石油可是暴跌300%，那他估计会因为石油暴跌而倾家荡产。或许今后自己要是跟熊国做贸易，能用得着他，那就帮他一把吧。托洛夫斯基，你这次回国之后，最好听我一句话，接下来你们熊国会经历一次很大的震荡。接着丹春便把接下来熊国即将发生的几件大事全都说了出来，顿时把在场的人吓得不轻。丹同志，这可不能瞎说哈，人家熊国现在可是老大哥，是世界上唯一有资格跟漂亮国抗衡的存在，怎么可能会出现你说的那种情况呢？丹先生，你这也是基于自己的判断吗？对，相信托洛夫先生对于熊国内部的发展及矛盾情况更为了解吧。这个我是忘了解，丹先生，你刚才的话不是开玩笑吧？我为什么要开玩笑呢？你们熊国下个月是不是安德罗波夫当选？很快便知晓了。托洛夫斯基倒吸一口凉气，觉得丹春居然敢这么说，那看起来肯定不像是胡说八道了。丹先生，希望今后我们能成为朋友，以后你能来我们熊国做客。好。在接下来的2天，丹春借助考察团的事情，也是成功让利九在省城的名声彻底打响。大春兄弟，这次招待还好有你啊，而且这烤肉的菜品更是让我们国营饭店生意多了1倍。修主任，客气了。就在丹春准备离开的时候，便看到奇异果走了过来。小丹同志，来省城居然也不跟我说一声，要不是我看报纸上熊国考察团的照片，还不知道你来省城了。齐局长，我这不是来推销汇天 Plus 吗？所以便亲自来跑一趟。你小子可以啊，回去才多久就整出一款保健酒出来。对了，小丹有没有时间？有些话想要跟你谈谈。丹春点了点头，便和他走到了一边。齐局长这次找我是因为你小舅子的事吧？看来你是查过你小舅子了吧？看来什么都瞒不了你啊。
上次你说了这事之后，我就亲自去查了一下我那小舅子，想不到这混蛋干了那么多的坏事。这次我将赌场查封了，也把他抓进公安局了。这次我非要好好让他长长记性不可。这家伙果然还是跟前世一样，绝对不会徇私枉法。小丹，真的是多谢你提醒。你不知道，现在上面正在考察我呢。要是顺利的话，我年后便会调往龙城了。可倘若我小舅子这是被人举报的话，那我估计这辈子就完了。齐局长客气了，还是你自己有这个魄力，不徇私不包庇。放心吧，过着这一劫，你将来前途不可限量。齐一国听到这话，眉眼一动，再次对丹春表达了感谢。两人又闲聊了一会，齐国便离开了。重生1982年月黑风高夜，这个女人为了反成名额，竟然让人放火嘎人。第二天一早，丹春给王伟两人交代了接下来的工作，便去老宅接吴彦西一起回江源了。等到下午2点钟左右，他们回到了江源酒厂。小丹同志，你可算回来了。现在酒厂每天的销售情况怎么样？截止到昨天晚上8点，咱们中华丽酒一共出货6200瓶，营收为31000多块。要是后面稳定这个出货量的话，国营酒厂1个月的营收就要在100多万，到年底的时候应该能达到300多万元。这个出货量还是少了。我跟国营酒厂签订的协议可是营收要是去年的10倍以上，光是利润就要达到200万元。吴彦西听闻顿时吓了一跳。大春，你跟酒厂签订的究竟是什么样的协议？还要200万的利润，这怎么可能完成的？对啊，小丹同志，要不然我看你签订的那个合同作废吧。反正你能帮助国营酒厂扭亏为盈，对于我们酒厂来说已经是很了不起了。放心吧，我既然敢跟国营酒厂签订这样的协议，那肯定是有把握的。等再过半个月，我们拿下周边几个省和龙城，到时候销量会是现在的10倍甚至100倍。所以我们还要继续加大中华丽酒的生产。胡庆之看到丹春如此坚定的态度，最终还是点了点头。行，那我这就安排人去办。安排好国营酒厂接下来的工作之后，丹春便准备离开。由于丹春现在要每天来江源县，所以胡庆之便把厂子里的轿车给他使用了。很快，丹春便把吴彦西送回了清水中学，正好看到了李雷和何晴。许茂山才被抓没多久，这何晴就跟李雷好上了。哎，彦西你回来了，阿姨现在怎么样了？大春帮忙找了郭教授帮我妈做了手术，现在已经没事了。丹春，居然小轿车都开上了，这车是你买的吗？不是，这是县国营酒厂的汽车，现在和酒厂那边合作，所以我就开着用用而已。国营酒厂厉害啊，现在酒厂的待遇可是全县最好的，比江源煤矿的工人都拿得多。你们这是刚在省城回来吗？对，这正准备送彦西回宿舍。说着，他们便一起往宿舍走去。直接嘎了不行吗？什么好事都是在他吴彦西身上，连返程名额都给了他，为什么？我不甘心，这一次返程的名额一定要拿到。先前因为我把许茂山送进去踩缝纫机，何晴可是非常痛恨我的，怎么这次见面他竟然会主动给我打招呼？不对劲，事出反常必有妖。离开清水中学后，丹春便找到了大壮和铁牛，让他们轮流盯着何晴。就在第二天晚上，周云峰，只要你明天晚上去我宿舍放一把火，我就给你50块。点一把火没有什么问题，可要是把你室友被烧嘎了怎么办？我可就成下人犯了。峰哥哥，你就答应我嘛，人家给你加到100块，今晚再好好伺候你，好不好嘛？在他们离开后，铁牛才在草丛里面出来。大春哥果然是料事如神啊，不过这女人真够毒的，居然想烧嘎嫂子。不行，我要赶紧回去通知大春哥。铁牛急冲冲的找到了丹春。铁牛是不是发现了什么？大春哥，今天晚上那个何晴找了那个街溜子周云峰，还说明天晚上要放火烧嘎大嫂。我想起来了，周云峰这个烂赌鬼，当年就是因为故意纵火进去踩缝纫机了，似乎是差点烧嘎一个城里来的女人。那个女人看来就是燕西了。何晴果然是不安好心，看来当年她拿到返程名额就是瞎了燕西才拿到的。辛苦你了，接下来你和大壮2个人分别盯着何晴和周云峰2个人。好的，大春哥。第二天，丹春便找到了清水派出所的徐维山。徐所长，今天晚上咱们清水公社会有人纵火，而且有可能烧嘎人。什么纵火？谁胆子这么大？哦，徐所长，你就这么相信我说的话？当然了，整个江源公安系统谁不知道你丹春同志，那就是活神仙啊！丹春听完微微一笑，既然徐所长相信我的话，那就麻烦你安排1名同志盯着周云峰。不过为了以防万一，我已经让村里一个兄弟暗中盯着他了。好，今天我亲自带人盯着他，一定要抓这混蛋个人赃并获。那就麻烦徐所长了。丹春看这边已经安排妥当，还是不放心，又急冲冲去了清水中学。燕西，今天晚上在家注意着点，
尤其是那个何晴不在的时候。大春，你是不是又算出了什么？算是吧，我偷偷算了一卦，何晴她今天晚上可能会对你不利，不过你也不用担心，我算过了，你福大命大，肯定会没事的。我相信你，我会对何晴防备一些的。又闲聊了一会，丹春就带着二妹先回家了。真的来了，丹同志，我们现在要开始行动了吗？重生1982年，陪着嫂子回娘家，谁知无良父母为了让儿子进国营酒厂，就要他改嫁给88岁的糟老头。真的来了，丹同志，我们现在要开始行动了吗？再等等，我们现在上去也没有任何证据。在听到狗叫声，床上的何晴瞬间起来，这就是他和周云峰约定好的暗号。我还是先去找李雷吧，万一火烧起来的话，跑不了就糟了。于是他就悄悄地跑了进去。这让大春给说对了，何晴她居然半夜跑出去。突然屋外传来一股汽油味，吴彦希顿时脸色大变。这是汽油。周云峰在听到前面门响的声音后，便开始将桶里的没有倒在屋后他搬来的几捆麦秸赶上。就在他准备点火时，没想到不远处突然传来一声烈火。周云峰，你小子干什么？冷不丁这一声，吓得周云峰魂都飞了。这家伙本能的想要撒腿。周云峰那家伙不是应该已经偷摸点火了吗？怎么大晚上还发出凄惨的猪叫声？难道他点火的时候被烧着了？这位同志，你还是先跟我们回去吧。燕西，你没事吧？没事，听了你的话，今晚我听到何晴开门的声音，我就跟着跑了出来。没事就好，后面的事就交给我。丹同志，你还真是铁口直断啊！算出周云峰这混蛋要纵火，要不是我们提前派人盯着他，一旦这火真的烧起来，那可就麻烦了。徐所长，过奖了。其实我还算到，周云峰这家伙虽然好赌，但没有纵火行凶这个心思。其实他是被人幕后指使的。然而，一旁的周云峰听到他们的谈话，却是被吓坏了。就在这时，刚刚跑出去的何晴也被带了回来。对，徐所长，我真的是受人指使的，让我纵火的就是他，是他说只要我去他住的地方点一把火，事成之后就给我100块钱。我一时鬼迷心窍，就答应了他。你们要抓就抓他，我是冤枉的。听到周云峰供出了自己，何晴心中一阵慌乱，连忙否认。公安同志，你别听他胡说八道，这家伙就是想要嫁祸给我。我可是清水公社的一名老师。再说了，我跟燕西可是舍友，好姐妹，怎么能干出这样的事情来呢？臭三八，怎么想要过河拆桥啊？不就是你指使我放火的吗？现在就想不认账了？这时看着在那扯皮的两人，徐维山也有些犯了难，因为办案要人证和物证，现在人证有了，可也还没有物证。没想到这何晴的嘴这么硬，完全无视周云峰的指控。要是他不承认，光周云峰的指控还真是不好治他的罪呀。丹同志，你看这怎么办？我想这个女人既然找你帮她放火，肯定不会给你个空头支票吧？她就没送过你什么东西？周云峰想了一下，就连连点头。有，当然有。何晴曾经送给我好几张粮票，那粮票上好像还签着他的名字，就在我家草席下面放着。何晴，你还有什么能狡辩的？我想你去了这么多次，肯定会有1、2根头发掉落在他家中。正好周云峰是个成年都不打扫屋子的主，只要找，肯定能找到你掉落的头发。听到这句话，何晴彻底绝望了。此时他再也坚持不住，双腿只觉得一软，顿时瘫倒在地上。燕西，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我就是一时鬼迷心窍，所以才会干出这样的事来。你跟公安同志求情，放过我好不好？看到何晴啼泪痛哭的样子，吴彦希却是脸色一沉。何晴，要是你好好跟我谈谈的话，说不定这个返程名额我真的不要了。可是你现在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说完，吴彦希便再也没有搭理何晴，转身就离开了。大春，你说人和人之间为何会有这么多的勾心斗角、尔虞我诈呢？燕西，你记住一句话，这个世界永远不会是你想象中的那么美好。等新房子盖起来之后，你就别在宿舍住了，去我那边住吧。吴彦希脸色一红，但最终还是点了点头。翌日清晨，方英要回娘家一趟，丹春怕她带着小米不方便，便亲自开车送他们娘俩去县城。三人刚到筒子楼下，就遇到一男一女。哟，我记得3年前是谁说的，以后再也不会登家里的门了，现在咋又上杆子回来了？说话当放屁吗？
小倩，是爸让我回来给他过个生日，过完了我就走，请你现在让开。而此时，方倩看了一眼旁边的丹春，方英，你还真是不要脸啊！在乡下死了男人，是不是不甘寂寞？这又从哪勾搭上个小白脸？方英听后，顿时气得浑身乱颤。方倩，你别胡说八道，他是我同村的小叔子，今天是来送我们回城的。哟，原来是小叔子啊！俗话说，好吃不如饺子，好看不如嫂子，这不就跟水浒里面那个啥潘金莲一样吗？方倩的话还没说完，丹春便直接一个大逼斗扑了上去。臭小子，你敢打我，今天我非要找人打断你的狗腿！你个乡巴佬，居然敢动手打人，信不信我？只是方刚的话还未说完，他便看到丹春那冷冽的眼神瞪了过来，后面的话便不敢再说出口。就在这时候，从楼上走下来一男一女。小倩，咋回事？哪个还牵刀的动手打的你？就是他方英从乡下带来的野男人。一听是丹春动手打的，张桂平立马火冒三丈。方英，你个死丫头，这个臭小子是你带回来的吧？你什么意思？今天准备上门拆家来了？你被大春打，那都是咎由自取。你问问方倩说什么了？他要是不说那些侮辱人的话，能被大春打吗？方英，我说错了吗？这个家伙不是你从乡下带来的野男人。英子，你一个女人家带个孩子，却跟其他不三不四的男人搞在一起。方倩说你也是为你好，要不然你以后还怎么嫁人？听到这话，方英顿时愣了一下，他的心也像被人用针扎了一样，有些疼。嫁人？我这辈子就没想过再嫁人。一听方英说不嫁人，一旁的方刚顿时急了。不行，你不嫁人怎么行？不嫁给王长贵，我还怎么去国营酒厂上班？哈哈。重生1982年，男人为了国营酒厂名额，想要卖女儿，殊不知我是国营酒厂的太上皇。你不嫁人怎么行？不嫁给王长贵，我还怎么去国营酒厂上班？方英顿时如遭雷击一般愣在了原地。王长贵，爸，你跟我说句实话，方刚说的是真的吗？你这次让我回来，压根就不是想着让我回家，只是想让我回来嫁给那个老官夫。那是当然，要不然大老远把你从乡下喊出来干什么？白吃我们家的饭吗？方倩的话音刚落，方英双目中的泪水便忍不住滑落下来。他实在没想到家里的人仍旧只是将他当成了跟别人交换的工具。哭什么哭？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好。你说你一个女人带着孩子，生活在乡下，日子过得多艰辛。那王长贵虽然年纪比你大10来岁，但是国营酒厂的车间小领导呢，说不定以后也能将你弄进国营酒厂。这次正好赶上国营酒厂大规模招工，我跟你说，这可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呢。对，爸说的对，国营酒厂的工人现在每月工资都翻了，听说干好了，月底还有一笔不小的奖金呢。可可，既然王掌柜这么好，怎么不让方倩嫁给他？哎，你这孩子怎么说话呢？你爸不是还向着你，将来让你跟着王长贵去享福吗？再说了，方倩这孩子现在还小呢，嫁人的事情还不着急。不就是去个国营酒厂吗？至于还要卖自己的女儿？你一个乡下小子，知道个屁！什么叫不就是去个国营酒厂吗？你知不知道国营酒厂是多难进？现在整个江源县多少人都盯着国营酒厂的这次招工呢？或许对于别人来说，国营酒厂的确很难进得去，但对我来说，一句话的事，要是英子姐想进的话，今天我就能让她入职。小子，你说这话也不怕闪着舌头？你以为自己是谁？国营酒厂的厂长吗？还一句话的事，我呸！方英，你还真是找了个奇葩野男人啊，什么话都敢说。大春说的肯定就没问题，我相信他。顿时，方世杰有些怒了。行了，现在就跟我上楼，省得在外面丢人现眼。还有一会王主任可就来了。就在这时，后面的铃声传来，只见一个50来岁的男人正推着自行车朝着筒子楼这边走来。不过丹春站在方英另外一侧，恰好被他给挡住了。哎呀，王主任来了。英子，你回来了，这是你儿子吧？来，叔叔给你买了钙奶饼干。英子，你看人家王主任多有诚意啊，特意给小米买的饼干呢，赶紧拿着，一起上楼吃饭。不用，这种钙奶饼干我们在供销社买了好几包。王长贵顿时有些尴尬。方英在乡下的男人嘎了，就靠着在生产大队赚工分果，一个月能赚个5、6块钱就不错了。钙奶饼干可是要3块一包啊！方英啥时候变得这么有钱了？那个，今天来的实在太过匆忙，没来得及买啥东西。等改天我带你们去县供销社，想买什么就买什么。谢谢，不必了，我们马上就回去了。一听方英说要回去，王长贵愣住了，当即扭头看向方世杰。而这时候，方世杰气得浑身有些颤抖。
你个死丫头，说什么混账话？人家王主任都来了，你就要走？赶紧给我上楼！他来了，关我什么事？你们一家人陪着他吃饭就好了。说完，方英便拉着小米便准备转身就走。一时间，方刚有些急了，他立即伸开双臂，挡在了方英面前。你不能走，你要是走了，谁嫁给王主任，我的工作咋办？你的工作要靠你自己，关我什么事？这时，方倩突然想起了刚刚丹春的话。对了，王主任，你来的正好。刚才这里有个家伙口吐狂言呐，他说去国营酒厂就是一句话的事。谁这么牛逼？去国营酒厂一句话的事，他知不知道现在国营酒厂有多难进？就我家这几天门槛都被踏破了。王主任，就这个乡下小子，我跟你说，他是方英在乡下嘎糊的小白脸。不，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大的口气。说着，王长贵才走上前一步，朝着方英身旁望了过去，终于看清楚了方英身旁的丹春。突然，他浑身一个机灵，我操！这不是国营酒厂的太上皇吗？现在整个国营酒厂谁不知礼？胡庆之是国营酒厂的厂长，那也要听丹春的。丹同志，你怎么在这？王长贵，你刚才说谁好大的口气？来，我问你，我一句话，能不能让人进国营酒厂？能，绝对能。丹同志发话的话，那绝对可以。别说一个了，就算10个人进国营酒厂都没问题。王主任，你是不是搞错了？就这乡下小子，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本事呢？你可是堂堂国营酒厂的车间副主任，怎么要跟这样的家伙客气呢？方倩的话还未说完，王长贵抬手一巴掌便甩过来。你个臭丫头，给我闭嘴！丹同志可是我们国营酒厂的顾问，你说他有没有这个本事安排人进入国营酒厂工作？都是这个方倩，不是他我怎么会惹到这个国营啊？进驻工厂第一天，那些走了的工人，听说发完3个月的工资就会跟他们解除合同，还有前厂长可都是被他给弄进去。想到这里，王长贵直接跪下来了。丹同志，我今天就是猪油蒙了心啊，根本无意冒犯您，求你大人有大量，不要跟我一般计较啊！看到眼前这一幕，方家众人再次是目瞪口呆，只是一想到丹春的厉害，顿时变脸。哎呦，英子啊，来家了就赶紧上楼。至于你家人这事，就是你爹担心一个人过活不容易，想着给你寻思找个能帮你一把的。要是看不上王主任，那就算了，你将来喜欢嫁给谁就嫁给谁，我们绝对不干预。英子，先前都是爹不好，没有顾及你的感受。既然你不愿意，那就算了。来，你跟那位丹同志赶紧上楼，家里菜都快凉了。对啊，姐，你快赶紧跟姐夫回家吧。我跟你说，今天我妈可是做的红烧肉。看着方家人的变脸，方英却是凄苦一笑。方刚，我要是记得不错的话，这好像是你第2次喊我姐吧？第1次是上学那会你被同学欺负，喊我帮你打架。方刚微微一怔，脸上一脸的尴尬。行了，你们也不必假惺惺的了。原本我以为终究是血浓于水，现在看来不过是一厢情愿罢了。以后你们就当我死了，从今往后我们老死不相往来。眼看方英走了，丹春让王长贵明天去找他，便追上了方英离开了。王主任，你看咱们要不上楼吃点？滚！我今天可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要不是你们一家人，我能得罪火阎王？骂完之后，王长贵又狠狠地瞪了方世杰一眼，便推着自行车离去。方刚更是一脸绝望的样子，转身走到方倩面前，抬手一个大耳光便呼了上去。方刚，你神经病啊，打我干嘛？还不都是你个惹祸精！要不是你上来就嘲笑方英的话，他能不回家吗？我进国营酒厂的工作能黄了吗？说完，方刚便气呼呼地走了。重生1982年，我凭借利酒成功完成酒厂协议，出发港岛，开始新征程。小丹同志，你来了。本来我还担心你跟国营酒厂签订的那个协议完不成呢，但按照现在的出货量，肯定能完成。老胡，通知一下销售科，让他们在春节前再搞一波福利。还要搞一波福利，那岂不是咱们酒厂赚的利润又要少了？没事，这次促销不仅咱们亏不了钱，还有可能赚钱。啥？还能赚钱？怎么可能？对，让销售科的找一下市场上有没有刚上市的新酒品，这些没销量的新品，我们可以利用咱们酒厂的知名度，稍稍带他们一把。小丹同志，他们跟咱非亲非故的，干嘛要带他们一把？其实就是变相的给他们打个广告罢了。譬如只要15块钱购买咱们的利酒，然后再加2块钱，便可以赠送1瓶其他牌子的酒。这样一来，顾客觉得自己两头都占了便宜。胡庆之听完恍然大悟，小丹同志，这也就帮了他们，可咱们酒厂也没有赚到钱啊。这很好办，到时候让销售科的人放出话去，哪家酒厂想要跟我们合作，必须要答应，将来销售额的5%要归我们酒厂。这他们能答应吗？肯定行，
老胡，现在你就按照我说的，跟销售科去谈吧。胡庆志点了点头，便走了出去。历久的促销活动非常成功，销量爆发式的增长，市场上面一直供不应求。时间飞逝，在忙碌中2个月过去了。春节将至，丹春把吴彦西送上了回省城的火车，便赶回了酒厂。这3个月国营酒厂的总营收算出来了没有？出来了，丹同志，这3个月咱们国营酒厂总的营收是2162万，纯利润大约为238万。听到胡庆之喊众人再也抑制不住内心的喜悦。短短3个月，从亏损的状态干到了营收额2000多万，简直是创造了一个奇迹。老胡，还等什么？今天我们就召开全体员工大会，发奖金，分福利。好，我现在就去通知。全员大会后，丹春就让胡庆之把属于他的那部分奖励，一共是23万，全都先存到银行。转眼间春节很快便过去了。正月初8，丹春带上了王伟便出发去港城了。不过他又想起了一件事，又转到去了温州。大春哥，我们不是要去港城吗？怎么又转去温州了？现在国营酒厂的合作也完成了，我这准备了一个新的营商，不过我要先去找个人。招水，难道你在温州还有认识的人？不认识，但是我知道他能行。这人是谁？温州8大王之一的罗斯大王刘大元。然而，王伟在听到丹春说出这个名字的时候，却是直接惊呆了。不是，大春哥，温州8大王不是已经全都被抓入狱了吗？难不成咱们要去大牢里面寻他？谁说刘大元被抓进大牢了？温州8大王除了他之外，所有人都进过大牢，唯独他给逃脱了。前世自己对刘大元的印象很深，这家伙可是温州8大王中唯一没有进过大牢的家伙。去年抓捕他们时，刘大元的警觉性非常高。在一次出门办事时，他发现有人跟走，于是刘大元立即钻进小巷子里，甩掉了跟踪他的那个家伙。然后他跑回家里，拿了7万块的现金，逃了出去。一直到1985年，温州8大王被平反，他才重新露面。现在要创办超级市场，他倒是一个合适的人选。大春哥，我看刘大元那家伙不好找啊，他这通缉犯的身份，既然已经躲藏起来，肯定是不想被人轻易发现的。不急，走，我们去刘大元家里一趟。刘大元那王八羔子跑了半年了，先前他可是欠了我3万块钱，赶紧还钱。赵树亮，我家男人什么时候欠你钱了？你别以为他跑了就可以随便往他头上泼脏水，想要讹我们家钱。这时，只见5、6个男子正围着一个女人。刘大元就是临跑的时候跟我借了3万块钱，当时我身旁的这些兄弟们可都看见了，你们还想赖账？对，我们都看得清清楚楚，刘大元的确欠了亮哥的钱。就是他当时可是死死哀求亮哥一定要借他点钱，也就是亮哥菩萨心肠，拿了3万块钱给他。放屁！我家男人临跑的时候就从家里拿了钱，怎么可能还会去找你借？臭婆娘，你还想不认账？我告诉你，今天这3万块钱你不还也得还？你不是说家里没钱吗？这不还有4间房子吗？虽然这4间房子不值3万块钱，那我就吃点亏好了。说完，几个男子就一脸坏笑的走了上去。好不要脸的东西，趁着人家男人不在就来抢夺房产，这么多男人欺负人家一个孤儿寡母，你这也算男人吗？哪里来的毛头小子，还敢管本大爷的闲事？我警告你，识相的赶快滚，要不然的话，别怪本大爷对你不客气了。小同志，你还是快走吧，他姐夫是柳市镇派出所的所长呢。没事，我和大元是兄弟，交给我就行了。我再问你一遍，确定不带着你的人赶快滚？你他娘的算什么东西？信不信大爷我？然而赵树亮的话还没说完，丹春便突然伸手一把抓住了他伸出的那根指头。疼疼疼！你个臭小子，放开我！你们他娘的还在那愣着干鸡毛啊？快点上去弄死这小王八蛋！Round 1， 好生气！不想挨揍的话，就赶紧滚！小王八犊子，你给我等着！老子的姐夫可是柳市镇派出所的所长，你他娘的敢打我，看我不让我姐夫将你抓起来！话还没说完，眼看丹春又准备冲过去揍他，赵树亮吓得一个机灵，踉跄一步，撒腿就朝着门外大步跑去。重生1982年，我为了开超级市场，决定去温州找罗斯大王，恰巧碰到他老婆被人欺负。大兄弟，刚才多谢你出手。赵树亮刚才可是没有说谎，他姐夫真的就是柳市镇派出所的所长。趁着公安还没来，你们2个还是赶紧跑吧，等有机会，我们娘俩一定好好报答你们。嫂子，你就放心吧，我丹春不是傻子，既然敢出手教训他，自然有我的道理。可赵树亮的姐夫真的就是我们柳市镇派出所的所长啊，你打了他小舅子，他能轻饶你吗？
放宽心，我都说了，甭管赵树亮的姐夫是谁，我都不怕。突然，赵树亮带着3名公安走进了院子。姐夫，就是这小子动手打的人，赶紧将他们2个抓起来，关大牢了。小子，就是你动手打的人，知不知道打人是犯法的？你们既然打了人，那就老老实实跟我们走一趟吧。说完，柳大志身后2名公安便拿起铐子朝着他们走过去。等等，小子，刚才的威风拿去了，现在看到我姐夫来了，吓破胆了吧？带我们去派出所。我想问问你，柳大所长，凭什么？凭什么？就凭你打人？你看看将人打成了什么样了？打成什么了？柳大所长，那你就不问问我为什么打他？还好意思说刘大元欠我3万块钱，我来问他老炮要钱有问题吗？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欠你钱，你还真敢说？我问你，刘大元欠你的钱有字据吗？有凭证吗？突然间，赵树亮被丹春的眼神给吓到了，但是想着有靠山在，又硬气起来。字据什么的，的确是没有，但我这些个兄弟们却是当日都在场，他们全都可以作证。站在最后面的4个大汉听完赵树亮的话后，纷纷点头附和。赵树亮，你还要不要脸？要是你这样说的话，那我还说你还欠我3万块钱呢。我他娘的今天第一次才见你，怎么可能跟你借钱？赵树亮，你说没见过我就没见过，我兄弟看到了呀，他可以作证，你跟我借过3万块钱。对，我亲眼看到了，就是这家伙跟大春哥借了3万块钱，怎么现在就想不认账了？你胡说八道！你说看到了就是看到了，你们这是诬陷。姐夫，我跟你说，他们就是诬陷，我怎么可能借他的钱？顿时，赵树亮感觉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气得肺都炸了。柳大所长，现在你应该看出来了吧？这个家伙就是在故意诬陷罢了。他不过是看上了这4间大瓦房，便想借着这个由头来强取豪夺。既然他冲到院子里，我们还手不为过吧？柳大志被丹春对的没法反驳，这让柳大志怎么能忍得了？当即发火：够了，小子！我不管先前的过节是怎么样，你今天打了人就是错了，赶紧老老实实跟我去派出所走一趟，要不然的话……然而，柳大志的话还未说完，丹春便径直冷笑一声：柳大所长，要不然怎么了？你还能让我吃不了兜着走？怎么，就因为赵树亮是你小舅子，你就可以这么袒护他？你要记住，身上这件衣服不是你耀武扬威的依仗，这么多双眼睛看着你，柳大所长，你还敢包庇赵树亮？干公安这么多年，还从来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一个外乡毛头小子，在我的地盘打了我小舅子不说，还敢这么嚣张？再说了，这年头正值严打期间，我就算包庇小舅子又怎样？想到这里，柳大志当即冷笑一声：小子，别给我整这些乱七八糟的！你说的那些霸占房子什么的，我全都没有看到，我只看到你打了我小舅子，而且还把他给打伤了。今天你要是敢不跟我回派出所，你就是拒捕！说着，柳大志居然亲自掏出自己身上的手铐，便朝着丹春走了过去。小子，我都跟你说了，敢打我，老子绝对饶不了你。行，柳大所长，今天我就跟你去一趟派出所。但我丑话说在前面，我要是进了你们柳市镇派出所，再想送我出来，可就难了。柳大志听到丹春这句话，明显恍惚了一下，一旁的赵树亮等人立马哼笑了起来。小子，你进去之后还想着送你出来，怎么送你出来？八抬大轿嘛！我告诉你，进去了我就让你出不来。柳大所长，你们温州公安破获了那个9段分尸案，白局长很高兴吧？这小子怎么会突然提起9段分尸案呢？更重要的是，他还认识白局长，没那么巧吧？就在柳大志惊讶的时候，丹春准备继续吓一吓他。不知道柳大所长知不知道，这个案子之所以能破，好像是我们海东省的1名公安来协助专案组的吧？听完这话，柳大志后背一阵发凉，看着他额头上冒出的恨水，丹春知道刚才的话起作用了。嫂子，帮我给温州市公安局的白局长打个电话。哦，对了，嫂子，这位柳大所长要将我铐到派出所里，你顺便告诉他我是怎么被柳大所长给抓回去的。来吧，柳大所长，现在就将我铐走吧。柳大志额头的汗水已经滑落下来，他心中变得有些后悔起来。眼见柳大志站着不动，赵树亮却是有些着急了。姐夫，别听这小子胡说八道，就他这熊样能认识白局长，怎么可能？赶紧将他抓回派出所，好好收拾他一顿。说着，赵树亮居然胆子大的还准备上前亲自拿过柳大志手中的铐子。柳大志直接一脚踹在了赵树亮的屁股上。姐夫，你干什么？踹我干嘛？还愣着干什么？将这混蛋带回所里！今天这是没看出来吗？就是赵树亮这混账不对，还敢明目张胆霸占别人的房子，简直无法无天了。很快，柳大志等人便将赵树亮拉上警车，一溜烟跑了。大兄弟，今天真是谢谢你。嫂子，不客气，估计这次之后也没几个人敢欺负你们了。好好好，大兄弟，你们2个快进屋，晚上在家里吃饭。嫂子，我这次来温州的时间比较赶，这就要离开了。说着，丹春便拉着王伟走了。其实他这么急着离开，
是因为在赵树亮他们走的时候，他发现了刘大元。重生1982年，我在文州用神预言成功拿下刘大元，带着王伟刚到彭城，差点混死。两位同志，不知道你们在这里堵我，想干什么？我就一个穷鬼，身上可没钱啊。刘大元，不用装了，刚刚你妻儿被欺负的时候，估计你就已经想冲出去了吧？刘大元的神情明显愣了一下，丹春能看出来，他有点警觉起来了。你们是来抓我的，虽然刚刚的事我很感谢你们，不过我不会跟你们走的。你放心吧，我不是公安，要是公安的话，我肯定不会自己来这里了。我只是有一个营生想找你一起合作而已。感谢两位兄弟，我不过是一个被公安通缉的逃犯，找我干嘛？你想不想光明正大的陪在妻儿身边？虽然现在你是逃犯，但放心吧，用不了2年，你便会没事的。这话一出，刘大元不禁愣了一下。兄弟，别哄我开心了，怎么可能2年会没事呢？上面可是将我们打成了典型，最少不关个10年8年的。你听我的话就是了，2年之后，上面不仅会放了其他那几个被抓的家伙，还会给你们平反。什么平反？刘大元听到这话，明显变得有些激动起来。说实话，他现在非常怀念以前的生活。这半年来，刘大元东躲西藏，好不容易才返回了柳市镇，然而他却只能跟老鼠一般，苟且偷生的活着。可刚才丹春说的那一番话，却是让他那颗原本死了的心重新又活了过来。兄弟，你不会是故意让我开心才这么说的吧？还未等丹春回答，一旁的王伟却忍不住开口道：“刘大哥，我告诉你，大春哥他可是半仙，算卦算的可准了。既然他说你2年后肯定平反，那就一定是。”王伟这话一说完，刘大元愣住了。半仙，真的假的？王伟看到刘大元一副怀疑的神情，立马道：“怎么，以为我是胡乱瞎说的？知道那个9段分尸案子吗？就是我大春哥算出凶手有可能是在奶牛场分的尸，还有你躲在这里，也是他算出来的。要不然的话，我们2个今天才刚来柳市镇，怎么可能知道你藏身这里呢？现在知道我可不是胡乱说的。我既然说你2年后会平反，那就一定可以。这2天你就好好躲在你兄弟的作坊里便是，非常安全。谢谢你。对了，大春兄弟，你大老远从海东来这里找我，该不会就是单纯跟我说这事吧？当然不是，实不相瞒，我准备在我们那开一家超级市场，还有一家综合批发市场。看着刘大元和王伟2人满脸的丹春只能把超级市场和批发市场的情况和他们说了一遍。不过我这超级市场需要的货品种类繁多，所以想着能在一个地方统一进行采购，所以我便希望将采购的事情交给你来做。大春兄弟，要是换做之前，这事肯定没问题。可现在我面都不敢露，怎么为你的超级市场采购商品呢？你不便出面，但是你那在作坊里的那位兄弟可以啊，我可以将这个营生交给你们2人。当然了，报酬你们2个自己商量。听到丹春这么说，一旁的刘大元还真是有些心动了。既然大春兄弟你看得起我这个落水狗，那以后就承蒙关照了。沟通完细节问题后，丹春他们便在柳市镇住了1晚，第2天就动身准备前往。刘大哥，这批发商城的事情却也不着急，你们可以先选一下合适的位置。我这次去大湾区就是为了搞一笔钱，然后便会以港商的名义来投资这个批发商城。到时候这个批发商城建成之后，你们可以帮我管理。好，大春兄弟，我们一定帮你将这批发商城搞得红红火火。大春哥，现在我们走了，那个柳大志咋整？到时候不会再找咱们麻烦吧？收拾这家伙不急，温州公安局还欠着我人情，等下次来温州建造批发商城时，我自有法子好好收拾他一顿。下午3点多，丹春他们到达了彭城。出了彭城火车站，王伟不禁发出一声欢呼：天哪，彭城的女人咋长得这么好看？望着大街上那些风情万种的女人，王伟不由得深深咽下一口唾液。瞧你那个没出息的样，这些女人无非就是打扮的好看点罢了。等这次从彭城回去时，你也给雪飞捎几套实心的衣服，我保证她打扮起来比大街上的女人都好看。走吧，我们先去找人。你们2个土包子，眼睛瞎了！要是撞上老子的车，给老子碰掉1块车漆，你们都赔不起。不就是一辆进口的破桑塔纳，满打满算不过20万而已，有什么了不起的？乡巴佬，你他娘的是真敢说，20万有什么了不起的？就你这穷酸样，这一辈子都不可能赚上20万。切，不好意思啊，我刚刚3个月便赚了20万。什么？就凭你3个月能赚上20万？你他娘的跟我这说笑呢？我开不开玩笑也不关你的事，不过你刚刚差点撞到我跟我兄弟了，所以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和我兄弟道歉，要不然的话，今天这事咱们没完。乡巴佬，
你想让老子给你们道歉，给你脸了是吗？小子，我兄弟来了，老子让你看看马王爷有几只眼。重生1982年，港岛楼市崩盘，黎家想用黄金期货给王长林下套，我凭借前世记忆洞悉了他们的阴谋。大兵，你看就因为避开这个乡巴佬，把我的车撞成这样了，现在这小子还说要我给他道歉，不给他上点强度，哥们以后还怎么在鹏城混？话落，几个人便抬起手朝着丹春打去。看到这情景，丹春只是轻蔑一笑，就出手。知道我是谁吗？靠，敢跟老子动手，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男子还想上去打回来，可看到丹春一副还要揍自己的样子，顿时便有些怂了。乡巴佬，你给我等着，今天这事咱们没完。丹春听后，假意便要上前，谁知道吓得立马一溜烟的跑了。不久，丹春和王伟已经按照纸上的地址找到了成斌公司的大门口。哪来的乡巴佬，给我滚远点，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也想进去？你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你又知道我们不是来谈生意的，说不定我还认识你们老板哦。你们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两个乡巴佬也配认识我们老板？赶紧给我滚蛋，要不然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大春哥，你是不是真的认识这里的人啊？要不我们还是走吧。没事，我刚路上已经通知程斌了，他马上就到。果然，不一会他就看到程斌急匆匆的跑过来。老板好。丹先生，你可算来了，知道你要来鹏城，我可是兴奋了2天都没睡着觉。你瞧瞧我这黑眼圈。看到自己老板对眼前的男人一副讨好的样子，顿时背脊发凉。呵呵，程斌，看样子的确在鹏城混得不错哦，我连你们公司的门都没资格进啊。说完，程斌一惊，顿时就知道是保安狗眼看人低了。老板，我真不知道他认识你啊，我以为他是来捣乱的，才赶他走的。是吗？你刚刚不是还说让我们吃不了兜着走吗？狗眼看人低的家伙，你去找财务把工资结了，现在你被开除了。丹先生，十分抱歉，我程斌在鹏城之所以能有今天，全都仰仗您，要不是你先前让我给老板带个话，我哪里有今天啊？晚上我带你们去这边的舞厅，给你们接风洗尘。行了，程斌，舞厅的事情以后再说，我这次来鹏城是想见一见王长林。见老板吗？行，先前老板还有心要去一趟海东省呢，正好等下老板在鹏城湾大酒店跟人签个合同，那我们现在就过去吧。半个小时后，程斌将车停在一座豪华的酒店门口。丹先生，看样子我老板已经到了，那我们现在也进去吧。恰在这时，突然一道尖锐的刹车声响了起来。哈，大纯哥，这不是刚才在车站的那家伙，难道还不服气，追我们追到这里来了？原来又是你们这2个乡巴佬。好，本来老子还正愁不知上哪去找你们呢，没想到居然主动送上门来了，看一会老子怎么收拾。然而话还未说完，丹春一耳光便呼了上去。你个乡巴佬还敢打我！保安，保安，都是哪里去了？李先生，咋了？谁招惹你了？就这乡巴佬，敢扇老子耳光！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你们给我一起上，狠狠的教训一下这个乡巴佬！我一人给你们100块钱。住手！李少，他们2位是我的朋友，不知道能否看在我的面子上，放他们一马。你他喵的算什么东西？不过就是王长林下面养的一条狗，也配让我给你面子？滚！要不然的话，我让保安连你也一起收拾了。还愣着干什么？给我打！你小子想干什么？我告诉你，我爹就在里面，你给我等着。丹先生，这家伙可是港岛黎家的少爷，打不得啊。港岛黎家，呵呵。对于港岛黎家，丹春前世自然听说过，这个家族可谓是丧尽天良，坏事干尽，所以丹春便更加不会对他客气。住手！爸，你要为我做主啊！不知道哪里冒出的乡巴佬，居然敢动手打我，瞧把我的脸打的都已经肿了。老板，他就是我先前说的丹春先生。原本我想着带丹先生来这里找你，没想到黎少爷不知怎么回事，上来就指着丹先生骂，所以他们2人刚才便起了冲突。丹先生，久闻大名了，来到鹏城，怎么不提前让程斌通知我一声？王某好为你接风洗尘。王老板，不知这位是？黎老板，误会啊，这一位是我大陆来的朋友，丹先生。至于跟黎公子之间的冲突，希望黎老板能给王某一个包面，大不了一会吃饭的时候，我亲自给黎老板和黎公子陪上一杯。爸，不能就这样放过他。行了，黎刚，既然是王老板的朋友，这个面子还是要给的，这事就此结果。那就多谢黎老板了，我们就先上去了。你个混账东西，不知道这次全港只有他王长林没有任何损失吗？所以今天绝对不能和王长林撕破脸，要是坏了家族的大计，直接把你逐出家族，明白了没有？黎刚听到要逐出家族，顿时也怕了。王老板、郑小姐，今天让你们来，
其实是有笔生意要跟你们谈谈。自从去年年底开始，黄金的价格那可是水涨船高。就在上周，期货市场上黄金价格已经达到了历史最高点，每盎司509美元。根据这个行情，很快黄金的价格便能突破每盎司600美元。现在港督府那边要出一批黄金期货，数量在1万盎司左右，港府那边允许我优先接盘。现在房地产降价，黎家现在估计吞不下这1万盎司的黄金，所以我便想到了王老板和郑小姐。黎老板，大意啊，这么赚钱的生意还想着王某，那王某肯定是乐意之极。那就多谢黎叔叔了。行，那既然王老板和郑小姐都没有意见的话，就签了这个协议。看来这黎元英不安好心啊，没记错的话，上周的509美元黄金期货价格绝对是历史最高点了。现在王长林要是签订了这份合作协议的话，那至少2亿港币便会被套牢了，不能让王长林往火坑里跳啊！他可是接下来的计划里最重要一环。就在他们准备签名的时候，慢着，王老板，我看这合作的协议还是不要签的好。重生1982年，我断言港岛富商即将有血光之灾，还要他抛售黄金入手大豆期货。慢着，王老板，我看这合作的协议还是不要签的好。这一举动顿时让王长林吓了一大跳，而黎元英却是脸色一沉。丹先生，这是……王老板，那位黎公子看他的样子不是很想跟你合作呢，既然这么赚钱，还是让他们黎家自己做就好了。我这次来彭城，还有更赚钱的买卖要跟你合作。虽然王长林很疑惑丹春为什么要阻止他们的合作，但想到之前楼市的神预测，便也没有反驳。黎老板，丹先生既然这么说了，那这次合作一起进军期货黄金市场的生意我就退出了。爸，听见了吗？你上杆子给人家赚钱的机会，人家根本就不稀罕呢。既然如此，这合作协议我们黎家跟郑家合作就行了。黎元英朝着黎刚瞪了一眼，心中却是对丹春恨得咬牙切齿。这次本想做局坑王长林一把，差一点就成功了，没想到竟被这个乡下来的小子给搅糊了。黎老板，买卖不成仁义在，今后再有机会，我们再合作。王老板，既然看不上我们这次的期货黄金生意，那李某只能表示深深的遗憾了。不过我可以再等王老板2天，要是回心转意的话，那还可以找我。王长林道歉一笑，便带着丹春他们走出了包厢。不知郑小姐你意下如何？黎叔叔，我们郑家是很看好这次合作的。既然王长林不做了，那原本属于他的那份，我们郑家可以接受。听到郑家要接手王长林的那份，黎元英心中狂喜。本来还想怎么才能忽悠，让郑雪英多投一些钱，没想到这丫头竟然主动要求接过王长林的那份。其实我们黎家要是积极的话，也能再拿2亿港元出来，要不然你看看咱们的协议再重新签订一下，咱们2家1人1半。然而郑雪英压根就不等黎元英将话说完，立马拿起笔来，在面前2份合作协议上签上了自己的名字。黎叔叔，已经晚了。好吧，那只能如此了。来，祝我们合作愉快。另外一边，出了鹏城大酒店之后，丹春众人便来到了鹏城另外一家专门做粤菜的老字号餐馆。丹先生，上次多谢你提醒我尽快出手港岛的地产，这样我才全身而退。这点钱是我对丹先生的一点小小心意，希望你能笑纳。丹春听完摇了摇头。丹先生，你是不是觉得500万少了？没事，我可以再开一张500万的支票。王老板，钱就算了，你要是真心给的话，那就作为我们接下来合伙的资金吧。对了，王老板，你不会怪我搅黄了你跟黎元英的这次黄金期货合作吧？当然不会，我还是很相信丹先生你的眼光的，只是我有些不明白，毕竟现在黄金的价格上涨势头还很猛。呵呵，势头很猛，要是我告诉你这是黎元英给你和郑家挖的坑呢？给我挖坑？难不成上周已经是黄金期货的最高峰了？不错，黄金期货的价格已经到了最高峰，很快黄金价格便会一路下跌，要想再次达到年初的这波高峰，恐怕要3年之后了。所以你手头还有的黄金期货最好全部抛售，一点都不要留，等到黄金价格降到400以下，可以再考虑入手。好的，我这2天就让人将手里的黄金期货全给抛了。对了，丹先生，你先前说的生意指的是什么？大豆期货。大豆期货，丹先生，这大豆期货有什么好做的？依我看，不如去股市呢。股市我们当然是要做的，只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等到9月份的时候，才是我们进军香港股市的最佳时机。那就听丹先生的，不知道我们要扫多少大豆期货呢？如果你相信我的话，建议你把手头上可以动用的资金全部都投进去，用不了4个月，我保证你的资金可以翻倍。丹先生，我绝对相信你的判断，放心吧，明天我便开始做这件事情。只是我们家里那位，差点忘了，这王长林是个妻管严，全部资金投入大豆期货，还是要他老婆点头。王老板可以先跟夫人通的话，要是他不同意的话，我自有法子。你真的有把握说服我家那位？
放心吧，山人自有妙计，明天我跟你走一趟。丹先生，意思是你也要来港岛？你要是来港岛的话，那实在是太好了。与此同时，在鹏城大酒店的一间豪华套房内，爸，你怎么一副闷闷不乐的样子？王长林不跟咱们合作就算了，到时候后悔的可是他。然而，黎刚的话刚说完，你懂个屁！明天赶紧给我滚回港岛，省得在这碍手碍脚。翌日清晨，王长林便带着丹春他们回到了港岛的别墅。老公，这位就是你昨晚电话里说的丹先生吗？对，他便是那位大陆来的丹先生。听我先生说，你要让他动用所有的资金收购大豆期货，不知丹先生怎么就断定大豆期货一定能赚到钱呢？更何况黄金期货市场现在这么火爆，依我看要投也是应该投黄金期货吧。王夫人，黄金期货市场这么火爆，好像全港岛人都知道吧？那你觉得港岛人这一次都能赚到钱吗？而且你们不觉得现在的黄金期货市场跟1973年股市崩盘之前很像吗？听到丹春这句反问，龚新磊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了。丹先生，原来你是根据现在港岛人们对黄金期货的投资热情判断出黄金期货价格要下跌，那大豆期货上涨是怎么回事？你也是通过某种分析的出来的？不是，那我就不明白了，丹先生为何这么笃定大豆价格会上涨？这都是通过卜卦所致。没想到丹春说出这话，龚新磊和王长林都愣住了。你们不要不信，我大春哥卜卦可是厉害了。去年我们县国营饭店有人要投毒案，还有文州的9段碎尸案，全都是靠大春哥的卜卦才能破案的。接着王伟一口气将丹春过往的战绩全部说了一遍。王长林夫妇已经是目瞪口呆，这次把王伟带过来还真是带对了，回去必须给他加鸡腿。这样吧，丹先生，我们花滨集团这次先拿出5000万港元出来怎么样？王夫人，我知道你的担忧在哪里，你不了解我的本事，不信任我也很正常。这样吧，投资大豆期货的事情先放一放，我先解决了你们王家的一个麻烦再说。麻烦？丹先生，难道我们王家还能有什么劫难不成？王老板，其实我这次过来港岛投资大豆期货只是我其中一个目的，另外一个目的是为了你。丹先生，这玩笑可一点都不好笑啊。其实昨天见你第一面的时候，我就注意到了你印堂中有缕黑气，因为怕吓着你，我就没有跟你提这几天你会有血光之灾。重生1982年，我利用前世记忆阻止港岛富商入坑黄金期货，却被他老婆怀疑我别有用心。安先生，我这血光之灾究竟指的是什么？对了，你有没有法子帮我化解了？龚新磊显然也被丹春刚才的话给吓到了，拉着王长林就跑到了一边。血光之灾4个字，他自然明白意味着什么。现在听到老公有血光之灾，他也有些不淡定起来了，不过心中还是残存着一点疑惑，害怕丹春是在讹他们。王夫人，其实王老板这次的血光之灾是绑票，还有你们也不用怕我骗你们，也就这2天的事。什么绑票？那我该怎么办？难道我最近都不出门吗？王老板不用这么紧张，放心好了，我既然能算出来，自然有解决的办法，只要你出去的时候带着我和王伟跟在你身边就行了。那就多谢丹先生和王伟老弟了。只要这次的问题解决了，那这次的港岛之行就稳了。就在丹春还在高兴的时候，他的大本营海东省的中华利酒已经被那家山寨的中华药酒给取而代之。雪飞，怎么回事？供销总社一夜之间将中华利酒怎么几乎全撤价了，全部换成中华药酒？我也不知道，供销社那个老狐狸说什么消费者对于中华药酒的呼声很高，他们总社的领导讨论之后，决定先将中华利酒给撤换成中华药酒。你们会不会开车啊？只见2名男子从车上下来。哟，这不是中华利酒那位美女销售吗？怎么这么不小心？这急匆匆的是准备上哪啊？不会是看到中华利酒在供销总社都下架了，所以要赶着回江原县吧？你管我们去哪呢？怎么，中华利酒连个男人都没有吗？销售都是女的，人长得倒是很不错，虽然打扮的没有魔都的姑娘们洋气，但模样不错。燕子，你们2人在江原县那个小破酒厂每月开多钱的工资？我沈大鹏给你开双倍。谁稀罕你的臭钱？下次开车眼睛瞪大点，不会开别出来丢人现眼。燕西，我们走。沈经理，没想到这小丫头片子嘴还挺硬，等我们将中华利酒搞垮之后，看他们不哭着求我们。呵呵，不出3个月，我让整个海东省都没利酒，到时候让那2个丫头跪下来喊我一声沈经理。嘿嘿。丹先生，你不是说长林近期会被绑票吗？现在都过去快2天了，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你以前有没有算卦失手的时候？新磊，你说什么呢？这世上哪里有100%的事情呢？我倒是挺期待绑匪出现的，哈哈哈。不过现在王长林倒是希望事情是真的，毕竟他已经招了4名保镖，开车跟在他们后面。
王夫人，恐怕要让你失望了。我丹某人的卦术还从来没有失过手。就在这时，他们轿车前面大家小心，劫匪来了！这时，在货车上跳出了5个蒙着脸的大汉。想活命的话，就老老实实待在车里，要不然，大爷我手中的这把刀可是不长眼的。然而，就在他的话刚说完，丹春猛然用力推开了车门。将就你个巴拉，敢还手，兄弟们抱他菊花！王老板，你们躲在车里就行，一会阿 Sir 们就到了，他们一个都跑不了。果然，在听到丹春喊出这句话之后，那几个劫匪直接蒙圈了。有内鬼，我们先撤！就在这时，跟在后面的4个保镖也冲了上来。给我这一个都不能放过！居然敢打老子的主意，弄死这些混蛋！有了4个保镖的加入，5个绑匪很快就被抓住了。丹先生，刚刚看了他们的纹身，全都是新安社的人，这次可就麻烦了。你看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处理？呵呵，新安社嘛，到了1997之后，全都要玩完。先让人打一顿，然后直接交给警局处理吧。10多分钟后，5名绑匪已经被打得不成人形了。王老板，一听到你出事了，我是饭都不敢吃，立马就赶了过来呀。原来是钟警长啊，这么晚麻烦你，不好意思哈。王老板，客气了啊，一点都不麻烦，得亏你安全防卫意识做得好，要不然今天晚上被这几个王八蛋给得逞了，那就麻烦了。你是不知道啊，这次多亏了这位丹先生。哦，王老板这话是什么意思？王长林也没有隐瞒，立即将丹春提前预测到绑匪要来绑架自己的事情给讲述了一遍。王老板，俗话说知人知面不知心，那整不好这起绑架案就是这小子跟他们几个家伙合谋的。钟督察，丹先生跟这起绑架案绝对没有一点关系。王老板，这家伙是不是主谋？等我将这些绑匪带回局里再说。哼！说完这话，钟维山意味深长地朝着丹春看了一眼，便带着5名绑匪走了。丹先生，刚才这个钟警长的话，你可别往心里去，我是不会相信他的。王老板，这个钟维山留不得。话音落下，顿时王长林等人皆是神情一怔，有些诧异地望向丹春。丹先生，你不会因为这点小事就想嘎了钟维山吧？这可不行啊！王老板，我可没那么小气。不过要是我说几年之后这个钟维山会害死你，你相信吗？丹先生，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钟维山他一个警长，怎么会害我呢？实话跟你说了吧，以后这家伙会因为钱对你起了歹意，而且他会亲自策划一起绑架案，目标就是你王长林。而且这家伙就算是拿到赎金，也会将你撕票。绑架撕票？那丹先生，我该怎么办？我不想这么早被人打了。对呀，丹先生，你就在帮长林度过这个死劫吧。不用紧张，他就算出手也是几年之后。等我看看有没有合适的机会，好好整治一下钟维山这家伙，将他从警长的位置上弄下来，或者是赶出港岛，不就行了？好，丹先生，一切就仰仗你了。重生1982年，我利用前世记忆成功解救港岛富豪，却不知已经得罪港岛的黑手。王老板，要是我说几年之后这个钟维山会坑了你，你相信吗？丹先生，这话是什么意思？王老板，这家伙以后会为了钱对你起了歹意，别看他是警察，这个钟维山可不是个什么好人。丹先生，那我该怎么办？这个钟维山要害你也不是现在，从今往后你在港岛去哪都带着保镖，然后等我看看有没有合适的机会好好整治一下这家伙。好，丹先生，一切就仰仗你了。丹先生，谢谢你，投资大豆期货的事情我同意了。好，王夫人，那明天我们就去港岛的期货交易所。翌日清晨，众人便坐车去了港岛的期货交易中心。没想到黎刚和郑雪莹也来了。王老板，什么？你不会是真的听了这个大陆仔的话，投资大豆期货吧？王老板，依我看，大豆投资最近一路上涨，很快就要迎来一波下跌了。我觉得还不如投资原油期货呢。呵呵，原油期货，不知道现在有多少人跟着你买原油期货。港岛听了我的建议，投资石油的人多了去了。4大家族之一的郭家也在我的建议下投资了8000多万港元的石油期货。对了，还有郑小姐的郑家也投资了将近5000万的石油期货。按照我的预估，原油期货很快便会迎来一波大涨。那我只能对那些听从你的建议投资原油期货的人表示同情了。跟着你投资原油期货，你人还怪好嘞，等着亏吧。你个大陆仔，懂个屁！所以王老板，你要是相信我的话，就别听他的，跟着我投资原油期货，绝对能大赚一笔。混账！丹先生的本事岂是你能了解的？自从经过昨天的事后，王长林对丹春是200%的信任。眼见他被质疑，顿时就想要出手教训黎刚。行了，王老板，跟他废什么话？等他们亏了，自然有他们受的。听后，王长林点了点头，立即带着丹春走了。丹先生，
这位唐小姐是期货交易中心最年轻的投资经理，您看她行不？好，经验资历什么的不重要，我要的是绝对服从命令的投资经理。所以，唐经理，接下来的投资我需要你绝对的服从。绝对的服从吗？不错，我只需要你帮着王老板操作资金罢了。至于投资什么，买入卖出的时间节点，都不是你需要操心的。不知你听明白我的话了吗？丹先生，我明白接下来该怎么做了。好，唐小姐是个聪明人，那王老板这次3亿港元的大豆期货投资就交给你来操作。佣金方面你不用担心，王老板会给你翻倍。这次的大豆期货投资结束之后，还会给你一笔丰厚的奖金。王老板、林先生，你们放心好了，我一定按照你们说的做。好，不过我还有一点要求，关于大豆期货具体买卖的时间，只能你一个人知道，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到时候我也会通知你，但我希望你一定保密，如果传出去的话，什么后果相信你应该懂的。丹先生，我作为一名职业的投资经理，肯定会遵守自己的职业道德，你放心便是了。好，那希望我们合作愉快。眼见大豆期货的投资确定下来，丹春便准备返回海边。和王长林他们分开后，便带着王伟去商场买手信。哎呦，大陆仔，买这么多的东西是要回大陆了？好像我买什么也不关你黎少爷的事吧？给我起开！你爹没有教过你一句话，叫好狗不挡道吗？你个大陆仔，敢骂我，信不信老子让你嘎在港？王八蛋，居然敢在港岛动手打我！老子今天不弄嘎你，我就跟你姓！还愣着干什么？给我报警！就说我黎刚在裕华商场被大陆仔给打了，让他们派人赶紧过来。小子，今天你别想离开裕华，一会等警局的人到了，我非要将你送进去。几分钟后，一队警察走了过来，带队的正是昨天的钟威山。钟警长，没想到居然是您来了。我跟您说，大陆来的这2个小子实在太猖狂了，今天你一定要帮我出了这个口恶气，好好修理一下这2个王八蛋。居然是这个大陆仔，正好昨天那5个帮匪那里没挖出什么消息，现在就送上门来了，正好可以让黎家欠我一个人情。大陆仔，没想到居然是你，昨天你肯定是暗中跟那些帮匪给联系好了，要不然就凭你小子毛都没长齐，就敢策划这么一起毫无破绽的绑架案。听到钟威山说出这话，围观的众人全都有些惊讶地望着丹春，这小子居然还策划了一起绑架案。钟警长，你可不要满口喷粪，谁跟绑匪串通好了？先前不是都说了，王长林回到港岛会遇到绑匪袭击，都是大春哥算出来的。没想到传闻中的大师就是这大陆仔啊！听说昨天晚上有人要绑架王长林，就是他身边的那位大师给提前算出来的。对呀，还有我一拜把子兄弟在华彬集团上班，据他讲，年前王长林之所以能在地产跌潮中全身而退，也是受了这位大师的指点。这个想把老会是指点王长林的大师，不可能是他吧？这个大陆仔明明才那么年轻。就这大陆仔，狗屁大师，让王长林放着好好的黄金期货不做，去投资大豆期货，等着亏吧！小子，就你这样的还敢自称大师，我严重怀疑你就是个江湖骗子，你不过就是跟那几名劫匪提前串通好了而已，故意让他们去绑架王长林，然后你再以大师的身份解救他，博取他的信任罢了。钟警长，别跟这大陆仔啰嗦了，赶紧把他给抓起来！给我将这个大陆仔押回去！还真的以为港岛跟他们大陆一样，毫无法治可言了。你们敢动手抓人试试，信不信？没事，大伟，不就是去港岛警局走一趟吗？我听说港岛警局还管饭，正好我去尝尝。就在丹春被带走的时候，海东省电视台大门口，此刻正乱成了一锅粥。一个男子正举着一条白布，跪在大门口，白布上用墨汁写了几个歪歪扭扭的大字。乡亲们呐，这个江源酒厂生产的中华利酒有问题啊！我爹今天中午喝了2杯我带回家的中华利酒，便口吐白沫，昏迷不醒，还没到医院，我爹就过世了。乡亲们，中华利酒喝死人了，一定不能买啊！